就期待他来。那要表达那种就是有点孤单感觉，或者是那种气氛的有点冷的那种感觉，你通常就换另外一种写法，就我们叫反衬的写法。我写冷不写冷，我写热。然后我写，比方说夏天里头的好热的夏天，我今天出的题目，好热的夏天，你要怎么写？吃冰，这是一种，我用冷来写啊，吃冰好的。但是吃冰是因为每一个人第一个脑袋就会想到吃冰，所以它就是什么？且再加一个熟，很通俗这样子，人家都想到的，你写下去就表示你没有比人家高明一点。所以写作既浅白、浅直白熟这样子啊，不要写大家都想到的东西。比方说失恋怎么写？失恋的场景，失恋的人一定会到公园去，会到河边、海边去。在琼瑶的小说里头，他会到10大建设的工地去。对，小秋哥，大家看一下，这样。那到了那个地方，你一定会看到什么？没这么惨。失恋的人一定会看到什么？一定会在公园、海边、河边看到什么？对不对？对。谈恋爱的人眼中都没有其他人，这样只有你我这样，世界发生的事都不知道这样。失恋的人眼中一定都是那些情人，很神奇，不知道为什么情人全部都跑出来，准不准？准，熟不熟？熟，因为大家都这样写，懂我意思吗？好，浅直白熟这样子。那夏天的热，好热的夏天，吃冰是可以的，准不准？准，这样子。熟不熟？熟，不熟怎么办？再往下想下去，你要想到一个哦。我现在写的手法是反衬手法，我要用冷来写热。夏天的冷，你要写什么？不要写冰啊，因为这个冰比较熟嘛。什么冷气？冷气可以怎么表现？因为夏天很热，所以冷气会开得很强。那你怎么演出来？你现在是文字，我们要视觉化来回应这个问题。影视剧本，甚至其实小说。我们都常常要让他不要直接写出来那个感觉，而用一个意象、影像，让观众感受到那个感觉，这叫以物喻意啊，以物喻意这样子。就我不要直接写那女孩子内心什么想法，我用旁边，我去写旁边的景物，写那景物之后，观众说哦，大概猜测那女人的心里是什么。然后张爱玲最会写以物喻意的一个作家，不熟悉这个可以多读张爱玲的小说去学她怎么以物喻意。然后她写女主角的心境非常的苍凉这样子，她不写女主角的心境很苍凉，这样就熟了，这是这吗？很直接写，很白这样子。她写女主角望着窗外，然后远远的地方传来唢呐的声音，那唢呐声音一出来，大家就感觉到有一种苍凉感。就不用讲女主角苍凉，我们就似乎感受到那个苍凉的就出现了，这种以物喻意，它就有声音了啊，以物喻意这样子，那就是这样子。好，那你刚才说的东西，我们要具象化的表现出来，怎么办？吃西瓜也可以，冰箱，但是小孩子跑到门口那个冰箱门口啊，这样也可以的，不过就稍微卡通一点，适合头脑。你要浪漫情绪就不适合这样。那东西。风扇有那个，现在其实用风扇啊，很多风扇作为一种热的夏天是有。大家想一个冷，在夏天里的冷的经验，大家不大注意到，其实有意识无意识的去开那个冷气，把它调得更低嘛？那个说明性会不会有点强？是有啦，我知道你的意思，就是调整冷气这样，但是说明性有点强。我们不要说明的太明显。到树下也可以，一直给我开在那个树底下，就是也不错。冷意中的滴水管，冷意中的滴水管，这样吧。其实大家都有这个经验，你去等公车，比方在交通银行或什么，夏天好热的街上等公车，那你躲到7楼，突然被挤一冷，会不会有这种经验？会，因为你在7楼里头，你是往后退躲太阳嘛，往后正好百货公司的门口，哗，遇到冷气墙往下刷，有没有？然后那个地方你突然觉得好凉。这个凉有没有？大家都有这个经验，写的人多不多？不多。生活里头有没有这种东西？有。
好的创作者就是生活里面有很多很多大家都共有经验，却没有人写过的，他就不断的去记它，去想它，去敏感它，去累积它，然后把它存下来之后，等他有一天他要写冷的时候，他突然想，这个没人写过，写下来，所有观众读者都看到，写得准，写得好，我以前没有这样描写的，这就是好的肉，我们好的皮，懂我意思吗？就是细嫩的皮肤这样子，否则就是那种琼瑶的那种怂怂的。那所以这个地方考的手就是很简单的一个以物喻意，这个内心女主角的情绪状态很快就出来了这样子。还有一个地方在后面对比，有一个地方什么？最后一场戏，信来了，那个地方手指多摆了2下，意思就很快就出来了。那种眷恋的依恋，虽然你对我很爱，但是我还是对你依恋。但是这样靠着一个手稍微抚着那个信纸，似乎摸他的这个字迹就会感到什么，给点寓意，所有观众都读懂了。但大家都觉得别人都读懂只有我读懂，好棒这样子。我跟你我想高明这样子，我们2个，但是那笨观众大家都看不懂，其实大概这个大家都看不懂，懂我意思吗？OK。但是我是觉得刚稍微有点，其实有点太过了。太强了，就是跟前面那么薄含蓄的点法，这个地方其实稍微的写了一点太强了一些。那所以这3场戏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我们时间不大够，就没办法逐一个镜头来分析这样的。不过我们很快的来看一下，这样大家就有一点差别性。好，这是一个开场戏。转换从第一段落，然后这个地方几乎是3个主戏之前都各自有这样一场用走廊的这个空镜头来带出这个主戏。这是一种 preparation， 一种准备，所以空镜头带入气氛，同时切开段落，这是一个很常有的方法。然后这个故事里头呢，大部分使用这个摇镜头，好，这里头。这场戏导演用的是比较近的中景到特写的这个位置其实这中景这个位置，然后这里头呢让观众靠近一点他们2个人，虽然他们2个第一次出现，但是我们立刻进入到他们的那种情绪里头。这场戏里头呢，舒淇的眼睛几乎没有离开过这个男主角这样子，所以表现出来他一定是必然是久爱没那么饥渴，依然是这个久别重逢的那个好久没来的一种感觉。所以这场，然后呢，他会有一点到失神的程度，以至于他几乎无语这样子，盯着不知怎么样，最后才突然想到要赶快去给他入水。这是失神的状态。第2场戏就没有了，第3场更没有。虽然倒水，但是这场倒水的反应是不同的。进来之后，然后男主角的眼神也差不多都没有离开他只有在讲到梁启超的时候，眼神会来开。那这边就有一点的表演上的这个差别性了，就是男人似乎有一个更远的那个世界。是他理想世界，而那个女的似乎只有他在他的世界，只有在他身上这样，就女主角几乎是不离眼神的在他身上，但男主角有时候讲他自己的梦的时候，他的眼神会离开，这边的差异性，男女之间的差异性会出来。那另外一个就是这边当然还有很细的地方，就是试水温，试水温这个地方。好，2个人是很关切的，到后面也有试水温，但是其中的那个态度就没有那么强关键态度没有这么强。那很快的他再继续回来，然后再看着他这一场戏主要交代2个人的这个情绪然后接下来呢，我们看到接着就是2个人坐下来，然后这一个闲杂人等就开始进来了然后很有用处的这个闲杂人等就开始说明。那这边一开始说明2人之间彼此关系等等等等的。那当然这里会有一点点写作的技巧。他说先梁先生梁先生谁没说明，观众也不知道这是谁。后面那女主角再补充说明就是那个逃难的梁先生，大家说大概是梁启超。
所以介绍的时候不要一次介绍完，一点一点的丢给观众，让观众去猜谜。所以整个写作很重要的就是要观众对话，跟你未来的观众要产生对话，不要把它想得太笨，然后以至于这个什么东西要交代很清楚，交代很清楚，观众读了会觉得啊都在解释，都在解释。很多的他的剧本就是一直在解释，就说明我什么身份，说明怎么回事，故事的背景是什么，靠对白大量在解释，那观众就知道啊，反正这个公民就是在解释，观众没有机会去猜，就说，哎，你跟我讲了一件事情，但是我听不懂，那你这到底什么意思呢？后面的第五句里头，才知道说前面第一句讲的是什么东西。我们日常生活里头对话，比方说你们两个人打电话的时候，其实你就像我们偷听人家在那个讲话是一样的。你在路边在公车里头听人家对话，你根本搞不清楚他们两个是怎么回事，他们两个一定是断断续续的。你必须要在一句话里面慢慢摸出线索，大概怎么样，大概怎么样，这就是最好的对白，最好的，懂我意思吗？会吸引你兴趣去分析，大概怎么这句听下去，原来如此等等的，开始有想象，开始有猜测，观众就会投入，懂我意思吗？这是好的对白写作，就像是你在偷听那种，差的对白写作是一句话都交代，比方说一个很差对白，喂，我是妈妈，我是这个阿美啦这样子，然后妈妈就说，阿美啊这样子，那什么事情？妈妈，我要告诉你，我明天要去远足，你要给我准备钱哦这样子。然后妈说，准备钱了，可是我不是给你钱了吗？这样子，然后妈妈说，不行啊，我明天还要钱呢，等等之类的。第一个打电话的时候，你通常不会喂妈妈这样子，通常听到声音就说阿美啦，甚至连阿美都没有，就是喂，你明天要给我钱，甚至有没有？那所以不要解释得太清楚，让观众觉得这不像日常生活对白，这两个不会这样讲，懂我意思吗？写得越破碎，越支离破碎，然后越有一点讯息，让观众能够一直想听到怎么回事。那甚至很多答案必须要在下一场戏，甚至下场戏才听懂，这是好的对白写作。对白本身是张力的，懂我意思吗？像这里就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写作技巧，就是梁先生实际上是透过2次之后你才知道他们在讲什么。那这个是很老师，那这边的座位我显示出跟3场戏比起来，他们的座位的交换，这一场就显示出他们关系还很好的时候，他像回到家一样，以主人的姿态坐在主位。这个我没有演绎到那么多，这个我没有演绎到。因为后来好像都坐在客人的位置。因为后来的女的必须要贴近镜子，所以她必须要坐那个座位。那当然这一场的位置女孩子为了让她坐那个镜子也可以，也不用。但是后面2场很必然的女的靠近她的镜子。好，在这里这一场戏里头，跟下一场的对称戏有什么差别？一直看着这一次，那个男的会很深情的看着他；下一场戏，男的几乎不敢看他，同时，当然服装上有点差异性了。这场戏比较明亮，可能气氛比较快乐；下场戏大家都穿得黑不溜溜的那个衣服。下一场就是最 ending 的地方，就是快到结尾的地方了。好，这里那这边很多的都是用慢慢的摇的镜头，慢慢晃来晃去，然后把一种人跟人之间的关系，能够通过摇的关系，这个镜头把它带出来，这样。好，在这里呢，那个女的会问到，那个她家里的事情，但是问到一个程度之后，她就其实不问了，这样，其实一个很无奈或关心，她实在不是真正关心她的家里，这样。他也不追问下去。一个是他或许其实也关心不了，第二个是也有可能就是人情世故上他也不好再问下去。那这
这个故事的处理就是人情世故的关系拿捏的非常准确啊，在那种关系之下，两个人能够怎么样，能够讲什么，很多是这么亲密的关系，有的他是不能讲的，这样子这一类关系处理的很细腻的。好，那么接下来是这场戏其实是没有什么用处的戏了啊，就是说基本上第一个主戏已经结束了，两个人关系已经介绍完毕了，这边没什么功能，整个拿掉有没有关系？没有关系，留着干什么？留的就是 aftermath， 就是主戏结束之后，有时候要处理一下，收一下情绪，情感要收一下，收拢一下，这时候就用在这场戏里头来表现。那这里当然就是借着他送他以及脸那个火盆的这个东西。送他这里有两场戏，一场是送到这里就没了，因为他第二天还要再来，所以并不是一个很重要的分别。这样，所以小送一下 OK 了，这样回来了，这样，然后回到自己的这个那个火盆上头。有视觉的延伸。第二场就是1个月之后他才会回来，所以第一场送得很远，而且他要破场，就要破段落，就是接下来就是回到最后那个段落了，所以那边要有时间差的处理，所以那边的戏就追得很深，然后看到那个楼梯回旋下去，懂吗？所以这两个功能不同，所以这边并没有时间上面要破很远，这个整个事件还在同一个 sequence， 大家记不记得？因为这 sequence 还没有结束啊，还有同一个大事件。连着大概有一些大家都可以解释啦，就是说反正这个良人不在了，我也不需要照镜了，等等等等这些，大家都可以各自解释，就跟那个火盆是类似同样的一种关系这样。所以一般来讲，白天不用拉近，不用，通常是晚上，他半夜起来看到鬼这样，所以才能下帘。但是他提早下帘，当然就可以，很多人就可以有所想象这样子。好的创作者就是我写一点点东西在那里，让你去发挥这样子。要说，比如说这个3十分钟，他要多少场多少对白，让他去解释啊。对，所以这边你的空，比方说我有3大段，对不对？我3大段，那我可能在这里的处理是几乎是匀称的，几乎是匀称的。第3段因为它没有事件了，只是收情感，所以比较短一点这样。那所以它大概，比方说我30分钟的来看，我大概是6分钟，我大概这样抓。就是我开始写的时候，我开始那我这样大概要这样抓，或者我可能中间的事件比较多的话，就10，然后15，然后这个5这样子收。然后你可以决定，我可以10。有的戏是说，后面这个段落的情感的收尾很重要，前面情节其实不多，很淡的戏，那我就10也可以。比方像大家去看那个小津安二郎的《东京物语》，它就是10，几乎是1比2比1的这个收法。正好一般的戏剧一般戏剧片120分钟来算的话120分钟来算，其实没有像大陆的120分钟，我们来以这个90分钟来算一般的电影90分钟的电影它大概是。100分钟电影100分钟的电影来算，大部分的国片西片都演100分钟这样。那100分钟里头呢，我们大概演10个段落，10个段落，10个主要的事件，10个 sequence 这样。那10个 sequence 里头呢，每一个 sequence 大约10分钟10分钟。那第一幕就是因为我们这用的是段落，但是你用长篇里头，我们就要用幕用 act 来称呼。第一幕大概是2个段落，第3幕大概是2个段落。换句话说，故事的介绍就是介绍故事，介绍到故事嘣，真的有事情进来了，事情发生了，故事要开始了，那个刹那20分钟过去了，懂我意思吗？2个 sequence 来做 introduction， 听懂吗？2个故事来做 introduction。那2个故事结束之后呢，接下来你就发展多久的？这个故事 development 的这一个 act， 你会发展多久？6个 sequence， 用6个事件来让这个故事复杂化到最后，故事怎么办呢？不发展了，到故事高潮了 climax， 然后最后第3个 act， 第3 act 是什么？就是一个 resolution， 就怎么解决这个故事的那个 resolution 的第3个 act， 它是2个 sequence。2个 sequence 20分钟，
所以以100分钟的电影的结构来算，大约是2:6:2，总共100分钟的结构来抓，这样听懂吗？也就是1:3:1这样子。文艺片2:6:2 ，OK。戏剧片跟动作片大概1.5:7比这个多少？现在多少？1.5这样子，或者是2:7:1这样子。因为动作片比较不需要后面荡气回肠的收尾，后面啪一下就收掉了，故事念完了，中间的发展要多一点。情节多的戏，比方像侦探剧啊那一类的，什么那一类什么恐怖片这类，情节多的中间多一点。文艺戏多一点的，前后可以多一点；情感戏很浓的，主题很浓的，后面可以多一点。在这里做微调，但基本上是2:6:2这个比例，就1:3:1。老电影120分钟那种老电影，大概2:8:2这样。这是我们为什么看老电影觉得很慢很久的关系，因为它中间的肚子太大，大概这个样子。好，那。同学就开始问了，那老师我怎么知道我写到10分钟了？我怎么知道我第一个 sequence 写完了？这样子写到这里要写几张稿纸？好，怎么算知道吗？现在没有人用稿纸了吧？600字稿纸还有人在用吗？600字稿纸其实最准。我以前拍过了300集的电视剧，我只要看稿纸一来，我看页数就知道够不够这样子。通常600字的稿纸，一页600字的稿纸，按照标准剧本格式哦。很多同学不知道标准剧本怎么写，这样子写的像小说剧本格式。标准剧本格式就是有这个三角形，有这个角色，有冒号这个东西，叫标准格式。600字稿纸1分半钟，英文剧本按照标准英文剧本的那个格式，就是空几行、空几格、空几行。1页1分钟，那规定非常严啊！英文剧的规定非常严。那个中式的600字稿纸大概是1页1.5分钟，所以我们那时候拍30分钟的那个电视剧，30分钟电视剧你10演大概是24分钟嘛，扣掉这个什么小片头啊、广告啊什么的，24分钟，24分钟所以你大概要写几页？几页孔雀白稿纸，600字孔雀白稿纸。16页，16页一来，你只要写个12页，不用看，你丢回去，你扫，这样写个20页来，太多了，3戏这样子，懂我意思吗？那动作戏可以少一点，因为动作戏写的少，演的长，懂我意思吗？先写2行，但是演很久。对白戏写的长，演的短，那个页数占很多这样子，但是演起来讲话一下就讲掉了，懂我意思吗？好，所以动作戏可以比16页多。比12页少，对白剧可以比16页多一些，但不能多太多啊，大概加减1-2页差不多了这样子。你差太多，你看的时候你演起来就对。这样文艺的戏啊，文艺戏长一点。很多韩剧啊，当然一回忆就好几分钟。回忆也是一样，回忆也是也要写啊，也是一样要写出来，一样占页数。如果说你现在以中文稿，就是跟学生试半天这样子，中文的那种，大家都有电脑打字嘛，电脑 A4 一页印出来大概多少字，知道吗？1000字，所以1页大概2分钟，1页大概演2分钟，你就这样算。所以如果是30分钟，你实在切的话，我大概抓一下，我这个感觉这个气氛，我第一个是第二个是第三个是各10分钟，那我就知道什么，我第一个要写几页。写到5页你就知道差不多了，你就该收了这样子。前面赶快删一删，赶快弄一弄这样子，不够的赶快再灌点水进去这样子，我就知道大概抓10页，这样可以听懂了吗？好，有技巧了吗？好，在这里我们再来看这边啊，他用了一点点，就是补了一个。男主角看着镜头，所以呢，这个我们会因为他的视线，所以更关切注意到后面发生什么事情，懂我意思吗？好，那接下来我们再通过来看这个。好，视线大家可以注意啊，有时候那个他对着镜子讲话，有时候他对着他讲话。什么时候对着镜子讲话？什么时候对着他讲话？什么时候亲过身体讲话？什么时候拉开身体讲话？那这里出去就抓得非常的准，这样子。
那所以在这个整场戏的就一地方稍微失手了这样子，所以那地方稍微有点错，其他地方几乎是100%的完美，所以这个戏它会得女主角是完全理所当然。但是我们看了试片就说出了稳得女主角这样子，然后后来就去看了那个什么那个长恨歌，因为长恨歌就是大家就宣传的很厉害，就一看哇不用比了，就知道他非得女主角不可，非那一天是很稳的。他演的太准确了，所以大家可以再把这个片子再买过来，买来再仔细。这个片子可以看非常多遍，你一遍一遍看，你会看到很多的东西一直在出来，啊，你会学到很多的东西。你要学着看那个每一个身体的摆动的姿势、走位，然后跟一些细节的设计等等的，你就会看到说，哦，原来剧本可以写得这么细腻。因为时间关系，我们没有办法仔细给他分析。在这场戏，两个人他先是拉开距离跟他讲话，到后来情不自禁的姐妹情感来了，他开始请身在这个地方开始跟他说话，然后他整个情绪也开始出来。刚开始他有点用姐姐的那种教训，坦白是有一点嫉妒他的那个味道在演前面的半段。到后半段的时候，他的整个姐妹情感出来，他整个人的情绪就下去了。大家可以仔细再看一下这些。那这场戏我们看出来，整个距离就拉开来了，没有刚才那么深情浓厚，然后他的情绪也没有那么专注了，然后也没有像刚才那一场戏这么样盯着他在看。那这边稍微在走神的地方你舒淇几乎有点跳着坐下来了，这段有点不对，因为他其实是带有点心事的但是他也是想到他自己的终身怎么样了，但是这时候他走过来的时候是带着舒淇自己的走法在走，而不是这个女主角的走法在走这样。这里大家看有点像跳得像猫那样走过来。如果你看到舒淇本人，他平常就这样走路，他可能大家呢就这样走。这就是演员没有入戏，还是那个演员在演戏这样子。那他其他地方全部都是那个角色很清楚的，很对这样子。那如果说你们看他另外2个段落，你就发现舒淇的演技真的非常好，因为他3个段落的3个角色，他演的完全不一样，完全靠他眼睛，靠他的肢体，几乎没有对白可以给他这样子。但这么简单的这个表演，他把3个不同年龄的女孩、不同遭遇跟不同时代女孩演得非常准确，所以他这个演这个女主角是当之无愧这样子。好，那在这里。就大家就必须要自己去细看，这边有个小小的地方他在一直在讲他的那个什么治国大梦这样子，然后这个女主角不是很关心，她只注意到他脸上的这一点东西，就这一点很细腻的东西，就把男女之间的心情，他们的那个寄望所托，其实就把它表现出来。那没有办法给大家逐镜头的分析了，大家可以自己看。好。有时候你有些话想讲而不能讲，或者是你无法面对他讲话的时候，那当他有个下定决心的转过来，这边说一下为什么他们用字幕没有用对白，你知道吗？因为而且很有趣的是，背景是他们在现场的时候，在摄影棚里头的时候，2个人讲广东话，导演叫他们2个人讲广东话，因为2个人都会讲广东话。那为什么叫这2个演员讲广东话呢？其实我知道那个就是说让这2个演员拉开距离啊，因为演员彼此很熟，都是很现代的年轻人，2个一讲国语，整个氛围出不来。要是这样2个在陌生的广东话的语言去讲，但反而容易掉进去那个时代里头。所以我跟你演戏的时候，我不会觉得你是张震，然后你跟我演戏的，你不会想到我是舒淇，比较容易进入状况。所以他们现场是用广东话，那把这个声音全部抽掉，换成像默片一样的。第一个是1920年代，超出抽片时代，所以有这个氛围去。第2个要让他们的声音出来，那他们张震的声音、舒淇的声音就是不像那个时代。所以就像梁朝伟必须要在背前当哑巴是一样的，他们一个广东人只能讲台语，对他当哑巴，然后反而有一种默片的氛围，因为他那个默片的文字上的很文雅，就让你很气的出来。好，我们时间关系吧，希望今天多少回答了你们的答案。
相关的行业来讲，没有是这样，因为我有几次经验，就是说对象搞错，然后我讲的东西是比较没有兴趣或者是什么，所以我想要稍微了解一下好，那我先讲一下我自己的工作，那也是今天可能会讲的方向这样。我的工作我是从事这个电影的录音，我是专门做录音的这个工作，做了30几年这样。那么现在主要的那个重心呢是放在电影杜比5.1声道这个后置的这个环节里面。那在这个之前呢，我有10年的工作是专门帮电影事后配音，因为以前的电影都是事后配音我大概有10年以上的经验，就是专门做事后配音的工作。后来呢，我们就开发台湾电影的现场录音，就是同期录音这样。那我用跑现场录音去跑了10几年这样。那再过来以后，我会发现后置这个环境呢是最缺的，因为现场录音其实基本上比较容易训练成录音师，比较容易养成这样。那后置这一环是更复杂的等一下我会介绍一下为什么后置这个东西是这么复杂、这么麻烦这样。那今天我顺便也会带2个片子，一个呢就是可能有一些朋友有看过，叫《赛德克巴莱》。这是一个我为什么拿这个？因为这是一个很短片，它只有大概5分钟，所以很适合上课的时候拿来用如果带一部电影，可能看完就可以下课了所以这只有5分钟，所以蛮适合讲课。另外还有一个就是现在放在这里面的那是一个我刚做完的一个电影的预告片推了叫做《鬼师》，最近大概大家有在听说，那是一个预告片。这个呢并没有对外公开放映因为这个预告片它剪来是为了给片商买片的人用的，所以它并不是真正的预告。那真正的预告它会放很多电影的噱头在里面，但这个预告它并不是想要用噱头来告诉片商说我这个电影有多炫这样，它是要告诉片商说这电影是一个什么样的故事，所以是比较属于故事类的，当然里面也会有一些噱头这样，但不是它的主力这样。这是它区隔给片商跟给观众看，它剪出一个不同的预告的。那这个呢，会拿来讲是它很有趣，就是说这个导演他一直想要拍这部电影叫《魏德胜》，到现在还没有找到钱，他把他的房子拿去抵押贷款，然后抵押了200万，就拍了5分钟不然对，而且所有去帮他拍的人都是赞助的我做这个片子是没有拿钱的但是他就是一个理想，他就是一直冲想要做。那跟我们讲这个理想，我们就蛮感动，想说好，那就帮你，因为反正只有5分钟，就帮你做这个东西。那这个东西做完以后，发现它其实很好看而且很适合拿来做这个上课的时候拿来做教材因为它有很多在音响设计上面的一些机会我说我会这样用机会2个字，是因为不是每部电影每一个片段你都可以搞很多特效，做很多音响的设计，这样大部分的时间都是非常平衡，都非常平稳的看一部电影不是每一部电影都有很多机会，你可以做得很炫，你可以搞这个可以搞那个，并不是。那这个片子蛮特别的，它有蛮多机会可以做这件事情，在短短的5分钟里面所以这个蛮适合拿来做的。我先放一些照片给各位同学看因为这照片主要是我让各位看看我们在拍电影的时候是怎么拍的。USB 在哪里？在左后方。
这是一个拍车上的一个工作这样。啊，那这个人会在里面，主要是这两个人车上两个人讲话，我们想要把一些没有用的东西关掉的。那现在可以看到这个人手上的这是一个现在最新式的录音机，啊，这是我们公司拿到这个录音机的时候，是全世界那个时候只有4台录音机，然后呢，它是叫做测试机种，啊，那我们是亚洲唯一帮他试用的公司，这样。那另外有一台在美国，还有2台留在欧洲试用。但听说那3台呢，大家都没有真正拿来上战场，就是去拍片这样。那是我们公司拿这个录音机拍了侯孝贤导演的那个咖啡时光，整部电影在日本拍摄啊。那我们用了2个月以后都没有发现有 bug 有问题。然后这个公司呢，后来跟我们联络以后，跟我说，那这台录音机现在在哪里？我说这台录音机现在在2046拍王家卫的电影。那之前2个月怎么样？我说都没问题啊。他们开始量产，啊，他们就开始放心。那现在看到这个是正式量产的录音机，它的好处就是说它是用硬碟录音，已经不再有录音带了，啊，所以它的容量非常大。然后录到的所有的声音，就是我们在现场所有丢出去的麦克风，每一个麦克风都是独立的。换句话说，回来以后你要做后制的时候，都可以单独去清理每一个麦克风产生的杂音跟互相干扰的问题，然后它还可以防水。那重点是这么小一台，就等于我们以前很多设备结合在一起，所以这一个人躺在里面就可以做完这些事情。可以看到这个对，这个好像是在大陆，这在大陆好像，这个是在拍那个梦游夏威夷的时候，这个有一点点，这个封面自己想完了，一般应该不至于跑到我们有一些封面是很调皮的。但是他们是非常厉害，他们拿这个东西是非常准确的。好的封面我们曾经有一个封面就是吊麦，吊完了以后呢，那个摄影师就是导演喊咔以后，那个摄影师把摄影机放下来，跑去找他握手。为什么呢？因为他永远在他就是在最好的位置，然后摄影师都不会拍到他。当摄影师要往上的时候，那摄影师发现这麦已经上去了。当摄影师那个镜头要往下的时候，一到看，麦克又回来了。所以它是一个紧咬着它不放，但是又很安全的。这摄影师就很开心下来跑去找我们那个封面握手对，难得碰到一个高手对高手了那好的封面就是可以这样子。通常就是说像我们去国外拍片然后申请工作签证。那在每一个国家，他们都会要保护本国劳工，所以不会准太多的工作签，不会发太多工作签证给我们。他们有一些职务上的那个划分比方说灯光组只有灯光师可以由当地派来，那所有的灯光助理他们有规定要用当地的工作人员。摄影组好像一个摄影师跟那个跟焦的这个大助是可以发工作签证。那录音就是录音师跟封面都可以。可见这封面这个职务是有多重要，它需要非常好的默契跟录音师这样。这也是另外一个。这个车子这个小推车就是我们的工作品、工作台这样。那各位看到这些线都挂在这个车上，我们个人的衣物或者是什么东西都放在这个推车上。那它的好处就是说，因为拍摄现场我们常常都会躲在一个拍不到的地方。好，那你现在躲在这里，等一下拍完了，导演要反跳要拍对面的时候，你刚好又在那个地方。那如果说没有这个东西的话，因为我们的 equipment 很多，我们有很多无线麦，有很多线，然后有很多东西所以呢，如果说你不是这样子散落在一地，他到时候翻过来要拍的时候，你光收这些器材都来不及。第一个，第二个呢，因为零件都很小，可能东西会掉，所以我们的习惯都放在一个推车上面这样。那么这个推车的那个造型跟那个格式是好莱坞，就是经过这么几十年来这样慢慢改进、慢慢研发出来，就是后来就定案就是这个东西
啊，所以它是一个标准装备这样啊。那我们这整台车也是从好莱坞把它进口过来的啊，这一台车大概跟一台摩托车差不多这个费用，因为它是铝合金的，它非常轻，然后有两个插销一拔掉，整台车就躺平了，就可以很方便的运送这样子啊。然后它因为长时间的那个使用跟改进，所以有一些比较容易坏的地方都有在补强过，所以就是很耐用的。然后它很好玩的就是它的宽度，我们发现就是你看每一个门好像快过不去，哎，那就刚刚好可以过去啊，那这个很有意思。这个在东北啊是非常冷的，所以每个人都包的跟棉被一样。可以看到这封面的工作是非常辛苦的啊，上山下海啊。这一台录音机就是我说的那个硬碟录音机这样。它有8个 channel， 现场可以录8个 channel 啊，可以接6个麦克风进来。然后再 mix 成2个 channel， 再也录在这里面。因为如果说我们现场录了6个 channel 的话，剪接师会死掉。剪接师如果做 ADO 剪接的话，各位想想看，是6个做 dissolve， 他光剪这个声音他就已经昏了。所以呢，在这个录音机的设计上，你虽然是现场录了6个 channel， 但是你现场可以 mix 成2个 channel。只要给剪接师，他还是照以前的概念，就是只要处理那2个 channel 就可以了。那么回来以后，如果说我们觉得声音不好，我们可以把原始资料再调出来，重新再做一次。因为所有当初 set up 的东西都是活的，都可以重新拆开来使用。我曾经拍拍咖啡时光在日本，然后因为活导演拍片呢，常常就是没有讲得很清楚，他是放很大的空间给演员这样子。所以呢，刚开始跟我们讲说，演员等一下可能会往这边走。好，那我们所有的无线麦的 set up 最好的接收状况都往这边 setting 的。后来当你正式开拍的时候，演员往那边走，所以我们有放了5个无线麦，全部抓到，就是全部都会产生杂音，因为无线麦就是距离远了以后，它就会不稳定，就会有digital 的那种杂讯这样子。这个在以前的录音方式的话，这个是无解的，因为已经都 mix 在一起了，它会互相会干扰。比方说，这个杂音会叠到那个人讲话，那个杂音会叠到那个人讲话这样。那我们也以为这个没救了，因为太密集了，那个无线麦的抓到。后来回来以后，我们重新再整理一个 channel， 一个麦的整理，因为不是每一个麦同时会抓到的，有的时候是这个，有的时候是那个这样。那我们就把每一个麦的抓到剪掉。重新再把没有抓到的那些声音全部再 remix 一次，声音又回来了。这个是我们从来没有想过，哇，它可以这么好用的。那这部录音机我们之所以当初会争取，就是那么早它还没有正式量产，还不安全的时候，我们就把它弄来拍电影。最主要原因也是因为要应付侯导演，主要是他的那个拍摄方式是太不确定了。他完全没有限制演员要怎么演戏，或者是要怎样。所以在现场，我们以前跟他工作10几年了，我们发现，就是录音师这个 mistake 的这个几率非常高的，因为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或者是等一下会怎样，将要什么事情要来这样，所以常常会 mistake。但是侯导演也都无所谓，因为他就是要演员就是不受控制的表演方式，所以他也要承受我们的这些 mistake， 不只是我们录音组，包括摄影。跟焦的助理，他原来设想说他等一下走到那边，焦点要跟过去，他没有，他往这边走，哇，焦点跟不到，因为这边没有量好这样。或者是灯光师把灯都 setting 在那里，那演员往那边走啊，那边黑的，常常都会有这种事情这样。但是这次用了这个录音机以后呢，我们的录音的这一块就安全很多了啊。就像咖啡时光那时候在日本放映的时候，很多日本的专业的录音师都非常惊讶，就是说。这么样一个拍摄条件，怎么可以录到这么多细节？就那部电影呢，基本上整部电影可以说都是偷拍的，因为在日本你要申请那个3手线要拍片的话是几乎不可能的，因为他们从来没有准过，那个环东京的这条线，这个线从来没有批准过。你可以拍别的
KO 啊，或者拍什么3手线从来没有准过。那个制片去跟他们申请，他们说我们从来没有批准过，怎么办？他说那个制片也很妙，说那我们一定要拍怎么办？那就没解了这样。但是基本上他们是不准拍的。不准拍以后呢，侯孝贤就是一定要拍，因为他的故事就是写在3手线上，他拍一个非常困难的镜头，就是说男主角没有碰到面，但是分别在2个不同的列车上，同一个方向行进。看，就是我们观众看到男主角坐在另外一个车上，女主角在这个车上，但是2个同时在往一个方向走。为了拍这个镜头，我们在事前调查说什么时段从哪一个车站发车这个几率最高啊，因为他们发车非常频繁的。后来查出来了，然后就去拍了15次才拍到。你想想看，那个2部车同时出站是容易拍到的，但是要刚刚好你的男主角在那一节车厢跟女主角这一节车厢是2个可以对位的，所以我们拍了15次。换句话说，我们偷拍了15次。这15次还不是光明正大的去拍的，我们偷拍了15次，没有被人家赶走。换句话说，我们去车站的时候，是摄影师从一个门进去，录音师从这个门进去，然后导演又从那个门进去，大家讲好在那个月台的。日本的火车站是很多那个 monitor， 我想他们可能知道，但是后来发现这组人都没问题的啊。那也就没有再干涉我们这样，然后有一个镜头最好玩是我们在那个开车的那个司机的背后拍我们要的东西，拍到我们所有人走的时候，那个司机才发现说后面刚才在拍电影的，讲越讲越远这个底下这一层这些都是放麦克风，这是红色的箱子放无线电麦克风这样子。所以这个推车我们就推得到处跑。那这个片子好像是在大陆拍摄的时候，我们也把这整个车运过去这样子。老师可以请教一下那一部设备要多少钱？这部录音机的，我想想看，好像是16000块欧元吧。不是Sony，这个叫阿童。这个不是哈。这个阿童呢，它防水，然后它还有一个设计非常特别的地方，就是说我们曾经试过在太阳底下晒，没有温度，它的表面没有温度，所以不知道它是用什么材料做的。为什么它要这样做呢？因为硬碟就在这个录音机里面，然后为了降噪音，所以它没有风扇在里面，这个硬碟没有散热风扇。那我就问那个设计的人因为我有一次这个录音机有出点小问题，就是一个插头坏掉，然后我就刚好去法国就带去以后，那个设计的人说你这个是第1代的产品，所以那个时候这个插头的确是有一点小问题这样，然后他们就帮我换好，然后那个设计这个录音机的人亲自拎了录音机来给我，因为什么？他说他要跟我见个面这样，也就是说，他把这个故事讲给我听，就是说我们是全世界第一个拿来。而且是录侯孝贤，连侯孝贤在法国是非常非常大的，而且录完侯孝贤拿去录王家卫，他们觉得真的非常光荣这样。然后我说他一定要来看我这样，那我就顺便问他说：“我发现你这个外表没有温度，是不是因为你要控制这个，你控制了这个硬碟的那个散热的问题？”他说：“这个不是最困难的，这个没有温度你就找到材料就可以。”他说最困难的是。他把这个录音机里面所有的零件会发出来的热度都精密计算过，然后他觉得这个硬碟在里面运转10个小时以上是安全的，这样子，他已经全部精密的计算过这整个的温度可不可以承受这样子，包括比方说你是用1个 channel 录音的话，它硬碟转速会降慢，因为它不需要那么高的传输率。那降慢以后，第一个可以省电，第二个可以降噪音，第三个不会产生温度，这样，它所有这个软体全部写好在这个上面，这是非常厉害的。它做的看起来像指针式，但是是液晶的，是 LED 的。我们只有在东北拍戏零下20几度以后，那个康特不动，因为 LED 被冻起来。
啊，因为后来才发现 LED 里面的那个液体是会解冻的，啊，无解，只要是 LED 就无解，哎，但是整个录音机是正常运作，它只有 display 不给你而已，哎，啊，哎，虽然没有办法看到 label 哈，但是他是说他的这个 mic pre 啊是非常高级的，他的那个说明书上是介绍说这个是他自己说叫做 very high quality， 我们试过的确是 very high quality， 为什么呢？我们曾经做后置，我们有一些录音，如果录音音量录得很小，当然在后置你必须把它提高，通常提了15 dB 以上，你就会听到一种 white noise， 就是听到一种录音机本身的 hiss 这种声音。但是用这台录音机呢，我们有一次有一个助理就是没有照顾好，后来我们在后置提了30 dB， 没听到杂音。没有听到杂音的意思就是说，它整个从麦克风进来的这一个区段里面的那个品质是非常好的，它的噪音比是非常低的，这样。哎，有的。哎，那还有内建 DVD RAM。就是你录完以后啊，你不用把硬碟给人家，你直接烧光碟片给人家就好，直接在录音机上面，可以的，也可以的，可以抽换。这个就是我们传统的，就是我们在使用刚才那台录音机之前我们用的设备哈，这是一台 DAT， 就是 Digital 什么 Tape Recorder 然后这一个就是一个我们拿来专门做现场录音用的小型的 console。那所有的全世界大家最习惯的 console 就是个6个 channel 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们手3个手指头是最灵活的，如果让你5个手指头去推那些 channel， 你可能会不灵活，而且那些飞的宽度刚好让你3个手指头会工作，所以2个手上去刚好是6个 channel。再加上很少有镜头说一个镜头会需要用到6个麦克风以上的这种几率，大部分都在6个麦克风以内，可以把一个shot声音录得很好这样。所以长时间发展以后，就发现这种六个 channel 的现场录音的 console 是最适合电影拍摄的。这个牌子的那个 console 它也有做8轨的，那我们公司也有，但是第一个比较重，第二个比较耗电，第三个呢就是其实用不上那么多，然后带了一个比较重的东西，大家都会嫌太重这样，所以6个 channel 的 console 是大家最喜欢用的。那现在看到的这一个 console 其实是非常 high end， 它的每一个 mic pre 呢都是有 transmitter， 都是有变压器的transformer 都是有变压器的然后每一个零件，这家公司并不是生产所有东西，它所有的零件都是从各个厂牌买回来组合的所以每一个零件都是最好。这个飞的是 P&G 的，这个表叫做 SS 所有的开关它是用最好的。那这一个 console 我买来的时候我记得是从拍吴念真的斗场那个时候开始用的，斗场到现在我想15年以上了从来没有背叛我过。上山下海在山上拍戏拍到天亮的时候，你知道吗？整个录音机上面都是水，因为露水非常重在大太阳底下，整个录音机摸起来会烫手。这样子的情况底下，10几年来他从来没有背叛我们过，从来没有出过任何问题。我会买这个 console， 当初我带的钱去美国的时候是准备买一台 console 跟买一台录音机的，后来所有钱就买那个 console 就回来了，录音机也没买。原因是什么呢？那个时候我记得买这个，好像差不多30万台币吧，还是30几万的。然后那时候介绍我的这个是我美国的一个朋友，他也是做动内，然后他的录音师就是他的老板他的那个头就是设计这个录音机的人，这个 console 的人，他说这个真的好用这样然后他的师傅用的这一台是原型机种，就是用到现在他已经很老了，然后都没有坏的，所以我就知道说这是真的可以用的那这一家公司很好玩，好像只有3个人还是4个人的小公司，然后都是一家人的因为我发现我去跟他下订单 order 的时候，他要我先付钱给他才做的。然后每一次回信的时候，那个家族的姓名都是同一个，所以都是同一家人这样。
好像美国有很多这种很小的公司，就是这种叫做 garage 的那种小工厂这样，它是收了定金以后才开始生产这一台给你这样。那这个录音机在现场录音这个行业，包括好莱坞都是最热门，就是最 high end 的。我们常常在很多电影的那种 on scene 的那个片段里面可以看到某一部电影的录音室就是用这一款的 console 这样子。那这个录音机是一个专门拿来做电影现场录音用的那种就是我们叫 master tape recorder， 就是主机这样子啊。那它的特点就是说它有 time code， 第一个，第二个呢，通常用 DAT 录音，它最大的缺点就是你听不到录过了以后的声音因为它只有一组 DA converter， 所以你只能听到把声音送进来的声音，你不能听经过录音带录出来的声音。那这台录音机可以。他为了给你听这个东西，他多做了一组 DA converter， 让你可以听到真正你录音带录到以后的声音，所以我们才可以放心说这个东西是录到的。否则你可能不放心的意思就是说，今天可能周润发来演了一天，然后明天回美国了，然后你跟导演讲说对不起，那个昨天的录音机坏了，他没听到，那你就马上被 fire 掉所以我们都要做一些非常安全的那种准备，这样。那这个录音机可以满足我们这方面的需要。这也是一个拍摄现场，这个封面很辛苦坐在地上这样子，为了录那个脚步声吧。好，这个是封面最大的福利这是在装无线电麦克风这就是那一台，对。那这一台现在看到这一台是那个我说的那个试用的那个 Beatle 的机器，那个面板是白色的，之前我们看的面板都是黑色的就是一台很不像录音机的录音机，对，很不像录音机的录音机，这只有法国人可以设计成这样，这是法国的产品这样。那这个就是我们一般在那个飞的那这个飞的基本上通常中间都会有一个缝。那它为了防水防尘，所以它就没有了，就是坐在里面，不是都没有，这表面是无缝的，用磁铁吸着底下的一个飞的，让它可以跑。那重点是这个录音机如果跟着演员走路的时候，这飞的会不会乱跑所以这飞的还有吸力，所以它有一点点重，有点紧，就是你要稍微有一点用力才可以推得动这样。因为他就是怕你背着它，然后走路的时候就飞着跑到别的地方去了，音量跑掉了这样。那这个是录音的总成呢，它非常厉害，就是说当你在 standby 的状态底下，它可以 pre-record 50秒，最多可以设定到50秒，所以它里面的那个 RAM 非常大，这样8回的50秒，你想想看要多大。但是我们通常不会设定那么久了，我们大概都设定在2秒，因为如果50秒是每一次开机都会跑50秒进来，那容量会很快的膨胀起来那它会这样子设计，主要是比方说我们在拍纪录片，常常会等你发现那个状况来的时候，你才开机这样，但是这个动作都不会有问题，它的前面2秒的声音，它会自己把你接在那个前面这样子。就是所有动作都是为了安全，这个设计，刚才讲那些东西都是属于这种现场需要的东西我可以先这样讲，主要是因为没有一个好的现场的 source 后置你有再多的本领呢，也会受很大的限制这样子所以我们一直在强化我们现场录音的设备跟技术概念这样子我们拿到那个之前那个硬碟录音机的时候，我们其实调整了1-2个月，我们才找到一个真正很好的工作概念跟方式这样。以前的录音师呢，他都要想说，等一下我要怎么样去 mix 这些所有演员的对白，我所有的那个力气要先整理一次，就是说等一下谁讲完该谁，谁讲完该谁。等一下，我要去控制这些声音，这样。当用了这台录音机以后呢，这录音师不再把力气放在这个上面他把力气放在就是说我要怎么样把麦克风
set up 在演员的身上，或者是 set up 在哪里，等一下可以 pick up 到更多的声音的 source。那么将来在后置的时候，可以把这些东西做得更好。啊，他已经不再想说我现场要怎么样完成它，而是现场怎么样准备它，后置的时候可以完成度可以更高的，所以是整个不同的那个录音的概念这样子。所以有些我们有2个录音师就曾经跟我反映说，哇，用这个录音机以后，好像没什么成就感，啊，就是说他们以前的成就是今天咪到一个很好的东西，他们觉得哇，这个是很过瘾的。但是不再有这种感觉了，因为不需要这样子做，因为我们不需要这么冒险这样子，但是现在不会了，现在成就感是我今天 my set up 的好不好啊？反正你可以转移到别的地方去这样。再接下来都是一些所有都是后置的设备啊。那现在可能会看的都是等于是现在全世界都通用的，或者是都正在使用的设备啊。那这个东西呢叫做 DA88、DA98 哈，DA98是这个牌子的型号，但用的袋子叫 DA88， 它其实就是一个我们以前拍 V8 的那种袋子，拿来做录音用的啊。它其实是一台大的 DAT 呢，我们都知道录音带比较小，只有2个channel，它所有录音的概念跟传动的方式都跟 DAT 完全一样，但是它录音带比较大，所以它可以录8个channel啊。那8个channel为什么到现在还在使用？基本上这个东西已经在淘汰中，啊，甚至于制造这录音带的厂商都已经在关闭很多生产线，这样子，因为用的人越来越少。但是它为什么还是一个录音室里面最基本的一个配备哈？主要是做 DVD 的工厂，他们当初在安装 DVD 这个产制流程的时候，这是一个最重要的那个声音源送进去的一个接口这样子，啊，所以我们常常比方说我们做一部电影，它要送到美国去做 DVD， 美国的 DVD 工厂会跟我们要 DA88 这个袋子，送到日本的工厂也跟我们要，送到香港跟我们，送到全世界大家都跟我们要这个东西，啊，那它的好处就是说它并没有格式上的区隔。比方说你用电脑的档案，然后你可能有 WAV， 可能有 AIF， 可能有一些有的没的，或者是长度不同或者什么这样。你一旦用了 DA88 以后，它就统一了，它就是非常单纯这样子。然后它有8个channel，所以可以满足我们做 DVD 所有的需要，就是说 DVD 通常就是声音是5.1声道，那么就是6个channel，另外还有2个叫 PCM。我们常常有的 DVD 是可以选择2个声道听，或者选择5个声道。那2个声道 PCM 我们就放在7、8、2个 channel 这样，所以这8个 channel 刚好满足 DVD 的声音的 format 这样子。所以这个录音机就到现在都还是所有录音室里面的一个标准的流通的一种东西这样子。这是一个小的声音剪接的工作站这样这是我公司的一个部分这个看到这个白色这个是一个剪接平台那它用的那个软体叫做 Fairlight 基本上这是它的 monitor 这样，那旁边有一个 digital console 是雅马哈的 DM2000这样这个东西蛮特别的，它是一个类比的，我们叫做 notch filter 这个叫 notch filter， 好像在别的地方都没有看到过。它的特点就是说，它的那个修正的频宽非常窄窄到只有1个赫兹这样。所以有的时候，比方说我们在拍戏现场，我们会有听到发电机的声音各位觉得哇，那个声音其实非常干扰我们，但那个声音其实非常单纯，就是一个60赫兹或者是60的谐波跟120、180这样子。你只要把这些频率抽掉，声音就变得很干净了那这个 notch filter 专门做这种事情，它就是把那些非常特定的频率可以单独把它抽掉，然后别的声音都不会受影响，所以你会觉得这些声音对白都跟原来一样，但是那个很严重的那个 noise 会被拿掉这样它是做这个事情的。那这个东西呢是一个杜比公司做的一个降噪音的设备这样它主要是处理对白，让现场的对白更干净这样它的工作原理就是说，当你在讲话的时候，它就不工作；当你不讲话的时候呢，它会随着你的设定把低频消掉或把高频消掉的。
所以如果说我们大部分都把低频消掉，为什么？因为大部分的那个环境杂音都是一些比较属于低频的东西啊。那有的时候我们听这声音很吵，那你用它消掉一些低频，然后当你有对白的时候，它又不工作，它又还原，你会觉得对白声音都没有受影响，反而声音变得比较干净。它主要把那个对白跟对白中间的那些空档里面的那些不想要的低频通给你拿掉，这样子。那这个东西是杜比公司做的。这是一个我们现在使用的那个混音的平台是为了杜比的5.1声道设定的那这是它的一个剪接的那个 monitor 这是这台 console 上所有的状态都在这个 monitor 上显示这样。那么这一个呢是一个叫做 TC-M6000，它是一个残响模拟我们常常用它来模拟空间，它可以模拟到好像BMW 的车子里面，或者是一个厕所里面，或者是一个厨房，或者是大到什么苏梅的海边就是那个泰国那个度假胜地苏梅那个海边这样，或者是什么，反正它有很多方选模拟这些空间这样子那么这一个也是一个降噪音的处理我们公司投资了很多在这个降噪音的设备上面，主要是在台湾到哪里都非常吵那如果在电视上看呢，可能还可以。为什么？因为大家在看电视的时候，声音都不会开得很大声，因为在家里面。然后第一个呢，家里面也很吵，所以也听不到那个吵了，所以比较可以容许一些嘈杂的声音这样。但跟电影不同电影是在一个特殊的环境里面，它是受控制的，在电影院里面。然后呢，那几个大喇叭开起来，开玩笑，你只要有一点点杂音，就会听起来就会很不舒服这样所以我们在这个降噪音的这个上面花了很多力气也累积了很多经验，就是说我们现在可以判断说什么样的噪音用什么设备是最有效的，什么设备要用什么方法使用是最完善这样子所以我们现在发展出很多这些经验因为每一个降噪的那个方式都不同，所以都可以处理不同的噪音这样子各位看到这旁边，等一下我会有一张照片介绍这个东西这是一个面板上是48个 channel 48个 fader 的一个 digital console 那么这个是它的剪接系统。这个 console 比较特别，是它是为电影设计的，所以我们最常使用的东西就是剪接跟控制这个影片的前进后退这些东西。那这个东西它坐在正中间，所以我们一个人就可以操作所有的事情这是我们的机房这机房里面有一台放映机，这放映机跟电影院是一模一样的它的目的就是说，当你在这个录音间录完的东西，如果在电影院看，好像效果看得不满意那你就把那个影片带来这个录音间，然后用跟电影院一样的设备，就是放映机，把这个影片放出来，你再听，就是说如果声音跟当初 mix 一样的话，那就证明说是那个电影院有问题可以用这个来厘清各方的责任，这样就是说你在一个标准的聆听场所是可以听到跟你当初 mix 完全一样的声音这样那这个是杜比公司有要求我们一定要装一台这个东西这里面都是一些电脑的主机什么的需要散热的东西，我们都集中在这个房间。这个房间平常非常冷有一台 Betacam 那这些东西是硬碟的录影机这3个叫做 V1， 叫 Do-Re-Mi V1 我们如果用 Betacam 工作，我曾经用 Betacam 直接工作但是我们动作太快了，结果 Betacam 录音带被拉断，因为你一下叫它前进一下后退这样一直抄，后来录音带被拉断，后来我们发现不能用这个方式工作，我们就把所有的画面转到这个硬碟的录音机里面，然后就随便你怎么抄，它都不会有问题，它可以应付你这是一个Foley 我们叫 Foley 或 ADR， 就是专门配对白或者是配音效的地方，所以里面很多人就乱七八糟的道具这个箱子里面全部是鞋子有拖鞋，有擦架、高跟鞋各种，然后这个箱子底下可能都是一些石头或者是那些有的没的，反正就是做音效的一个道具间这样子。那这个地毯掀起来以后，这边就是水泥地，就是可以当外景走路。那么配音的时候，为了吸音，所以我们要铺上一个地毯这样子
这是另外一个声音的剪接工作站哈。各位可以看到这3个喇叭，这是左中右，这是5.1声道的一个配置，所以在画面的左右是有左右声道，画面正上方我们有一个中间声道，那这些地方都可以完成5.1的那个我们叫做就是声音剪接跟 design 这样那你有在5.1声道里面工作，你就可以把你的那个想象会比较用5.1的方式去想所有的东西，所以我们主要是发生在这个荧幕前面的所有声音，我们都放在这个喇叭里面，都放在这个中间声道的喇叭，在这个荧幕之外的，我们才会放到这2个喇叭上面然后这个后面拍不到后面还有2个环绕喇叭这样这是另外一间这边也是有2个喇叭，跟这里有3个左中右这样子这个就是刚才那个大间的那个做 mixing 的地方这有一个模拟电影院一样的大荧幕那杜比公司有规定，从这个荧幕到做的地方一定要6公尺以上，才能够模拟电影院。然后这个宽度呢，是从我们坐在这里的人视角45度出来看到这个荧幕这样所以这个高度已经很容易就算出来了，就是说如果1比1.85，这房子要多高，这样就是非常清楚这一定是3.5以上然后所有的喇叭是放在这个荧幕的后面，因为电影院也是一样，把喇叭都放在荧幕的后面的这是从这间正前方看过去这个东西就是那个杜比的那个编码器它是现在最新一代的叫 DMU 这样它主要就是把我们 mix 好的东西呢，把它录在一个叫做 MO 片上面，再用这个录好这个 MO 片才拿去做那个影片的声音这样子那这整个系统呢都是杜比公司研发的，所以像我们这个录音间要设置之前呢，我们就跟杜比公司联络，就是说我们在台湾要做一个这样的录音室在哪里这样子，然后呢长宽高是多少，我们的console放在哪里，荧幕是在哪里，喇叭在哪里，全部都要先跟他们知会过，把设计图画给他们看，然后他们再说这样子可以，你可以照这样施工这样，那我们去做好了以后，他会问我说你用什么样的 console， 你有多少个 input， 有多少 output， 你有多少周边设备，有多少录音机这样子，然后这些东西都回答他以后，他觉得这个可以了，他就把他的设备从英国运来，甚至然后顺便再跟你一个 consultant 一个顾问来帮我们调整每一个喇叭的音量、频率响应这些东西都帮我们调好、测试好，然后把他设备放在我录音室，这个是不收费的但是每一部电影要使用这个设备之前呢，都必须跟杜比公司联系，杜比公司跟每个电影公司收钱。一部电影在台湾算比较便宜2300块英镑，好莱坞是4600块英镑就是每一部电影、每一部国片都要给杜比公司差不多15万台币才能用这个设备那这是他的专利这样子那坏了他会来修，然后需要 upgrade 的时候他会来帮我处理这样但是进入这个系统以后，他就可以保证说你在电影院里面听到的声音是跟你在录音室听到的声音是一样的，你有任何问题他会来帮你解决这样这是那个编码器刚才看的这个是这个编码器的 remote control， 并不是真正的编码器，真编码器在这里DMU那这个 MO 的那个盒子就是把 MO 片塞进，它其实是一台录音机这样各位看到这两个是类比的Dolby SR 的编解码的设备这样，现在已经没有在用，因为我们用新款的编码机以后是不太需要用这个东西。那这个东西比较特别，我主要是要照这个这一个叫做在Dolby公司来讲，这个叫做 Lunis Meter， 就是响度表
它可以告诉你说你现在录到的声音是多少响度这样，啊，在杜比的标准它规范的环境里面，你听到的是多大声？那这声音呢，它的这个响度表示综合左中右左环右环每一个线头通通送进来以后，它会给一个总分，告诉你说啊，现在的响度是85 dB， 或者是90 dB， 或者是95 dB， 啊，那如果太高了，你就自己要控制一下，因为可能观众是受不了。然后它还有规定，就是说现在每一个电影的预告片平均响度不能超过82 dB， 也就是说。这个规定也不见得是杜比公司的，好像听说有一些先进国家它有规定预告片的音量要多大这样子啊。那杜比公司它就设计一个这个表，那么开始的时候你就按 start， 你就开始量这个东西，当然中间可能会很大声的时候会跑到90几啊或者什么这样，然后呢结束以后你按 end 以后呢，你会按一个开关，就是说你要它告诉你这个平均值是多少，那你就可以看哦，可能是83。哦，那你有些国家可能就没办法通过，那你可能要重新再 mix， 哪里要调整一下或者怎么样，尽量让它控制在82，就是平均音量是82这样，它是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机制这样。那这个是一个电影院用的一个叫做 Cinema Processor， 就是一个解码器这样。啊，现在台湾首轮电影院几乎全部换这一款，这款叫 CP650， 啊，这是最新一代的杜比的声音的解码器这样。那这个 7.0 的意思就是说，杜比公司所有的规定就是说，我们每一个电影院都要把音量放在 7.0， 因为 7.0 是他们调教的时候的一个标准这样。那我常常有的时候我们做的影片呢，我们会拿到电影院去放，那我就到电影院的机房里面去看它会放在哪里。如果放在 7.0， 我就知道说啊，等一下我在电影院里面听到的声音将会是跟我在录音室里面听到的声音是一样大声。但是偏偏很多电影院呢都没有啊，有的电影院放在5，有的放在 6.5， 有的放在6这样，它都没有照杜比公司的规定啊。就是说，现在台湾电影放映的这个从业人员的专业的那个训练，基本上是不太够的啊。那大部分都是些老师傅，那老师傅对这些东西其实他们不太懂啊。那你要跟他解释这个 7.0 是干什么的，你跟他说很久以后，他才很怀疑的把它放在7这样。那他有一些他的生活经验哈，这他也没有错了哈，因为很多好莱坞片哈。就是他们都尽量做得很大声这样，那么做很大声以后，曾经也有观众受不了跑来 complain 这个事情这样啊。但这个大声其实是怎样？是因为电影院很大的关系。电影院大有一个小小缺点，就是说，当你测量的时候，你是可能在那个点是刚刚好，但是你要知道，坐在前面跟坐在后面的人听是不同的，所以坐在前面的人听就受不了，坐在后面的人听可能不太够，坐中间的人才会是刚刚好，因为看他测量点是在哪里这样子。所以有人跟他complain，他就把声音关小一点；有人跟他complain，他就声音关。他的经验都是放在6.5、5或者是5.5这样。他每一家电影院他都有不同的那个刻度这样子啊。那也没有人会去跟他抗议说你这个音量太小，为什么？因为做的人都不会来，做的人都在好莱坞。如果是放美国片的话啊，只有做台湾片做的人会来电影院跟他讲说你这个不标准。因为只有我们知道我们当初是怎么做的。那他说啊，别人都没有讲啊，为什么只有你们讲？就别人是因为他们不知道你是这样子啊。所以7.0这个东西是以杜比公司的规定的。我会讲这个是我大概2个礼拜前我还去了一家电影院，然后跟那个技师录了很久的。7.0的单位是什么？只是刻度，但是它这个7.0很好玩，就是杜比公司在做第一代这个解码器的时候啊，他就把刻度里面用1到10开划分了，然后他永远就把它放在7。那7的位置呢，基本上如果在传统的这个刻度上面大概是6再往上一点，就是不到像那个如果时钟的话3点跟12点，它大概是在大概2点钟左右的位置，那个它会放一个7在那个地方，然后有个特殊的三角形这样，就给人家讲说，告诉人家说你要放在这里这样。建议对，那也不算建议，只是它调教值，就是说它在用它有发展出很多标准的测试片包括它有一个音量的测试片，
啊，就是你用这个测试片放在放音机上，放出来的声音这边开在7.0，然后你在戏院里面放一个麦克风去测量，就是说你要听到85dB，它就这样可以统一了所有事情。所以它有一系列的规定，就是规定电影要怎么调，规定录音间要怎么调，哎，那这些东西也都是它的专利，哎，啊。首轮的一些电影院现在大部分都有，像国宾当然是最好的啦，啊，那还有一些电影院像什么豪华啊，什么都还蛮不错的啊，然后还有一些像华纳威秀有几厅不错，但不是每一厅都很好，啊。刚开始的时候，华纳刚开始开幕的时候，我还去过一个厅是左右反的，就是说你看那个车子从左边开到右边，但是那个声音是从右边跑到左边去的。刚开幕的时候，后来好像改掉了，因为它的那个感应这个声音的 sensor， 它有2款，一款是比方从正面，一款是从反面这样。那它上面都会标左右。你如果是正面的，那你左右照左右接，你把它放到反面，左右刚好是反的，就会有很多这种事情的。现在应该是改善的。这个是一个电子分音器比较高级的电子分音器。这个就是杜比的那个读取头，杜比声音那个声音的读取头这样这是杜比公司做的就是那个地球讯号是靠这个读取的。那这个呢是类比的讯号，声音的头这样每一个影片上至少都有2个声轨，一个是数位讯号，一个是类比讯号。这个是读入类比讯号的，然后这个是读数位讯号。这个照了一个这个特写这是那个萤幕，可以看到这是有洞这个洞是为了让声音可以传出来，所以电影院的萤幕其实是有洞的那中间如果坐得远一点，就可能就看不到那个洞，但如果坐前排第一排的话，就是看得很清楚这样那这个萤幕比较不好这个萤幕因为这个洞比较大，然后间隔比较大，这是台湾做的萤幕那现在好像有比较高科技做的萤幕，它就是洞很小，然后可以做得很密，这样子。那重点是它拉那么大一个萤幕，它那个不会变形，所以它还是有很多技术的。这个是一个Dolby 公司的 meter， 这张拍的效果不太好。好，先这样。我们是不是要休息一下？有没有这个规定？可以因为我好像我的发音方式不好，所以我讲话久了这个声带就会磨得不舒服。
东西啊，我想今天跟你们讲的时候，你们大概跟每一个自己的组员啊，每一组的那个组员啊，也要明确的做一个说明啊，就是说我们其实很重要的主要的课程是希望啊，透过这一次的那个培训呢，把声音跟影像当一个媒材。透过这样的媒材，透过你们的创意呈现出一个节目，然后这个节目呢要在不同的平台上面运用，对不对？那我们虽然讲的电影课，可是电影的课程当然不可能，因为我们这些器材达不到那样子的标准，只是那个硬体的标准不够嘛，哈，所以我们电影要透过电影的方式啊，就假装是就可以被那个。被投影出来，那个就假装是电影了，可是那个 quality 它不可能像电影那么好嘛，哈。那好，电影好在电视上面，电视怎么出现啊？在一般的节目里面出现，在 MOD 里面怎么出现？你自己架设的网站是什么？你将来在手机上面怎么运用？啊，怎么运用？通通要有一个比较完整的概念，让我们知道，就是每一组他最起码知道。声音跟影像这样子的媒材，透过创意之后，在不同数位平台上运用，而且还可以互相串联，最好能够互相串联的。好，我刚才有一位同学在问我，就是在问这个事情，我就发现好像各组的人恐怕在认知上恐怕不太一样。那么以后在看片子的时候，可能那个评审的那个起跑点就不同了。所以我想各位必须先要清楚。那既然是要在不同平台上面的运用的话，那么在最后的时候，你们拍完了之后，学员的那个成绩要交的时候呢，那个过程是怎么样呢？就是每一组的人先透过那个present 啊，架设好的就是透过你们的那个。架设把这个企划案做一个充分的说明，让我们知道这个说明呢，就包括你们对这个不同数位平台的运用，它包括你的行销，包括你行销的那个 proposal 啊，你们的那个企划是怎么样的。这个说明完了之后，就把你们的所谓的这个窗口，不管10分钟、15分钟，放给我们看，然后透过你这个片子放完了之后，然后。再透过你们的操作被点选出它的副线，看它的饱和度到什么样的程度，然后最后再希望你们把你们的那个在那个手机上面的把你们手机上的把你们剪好的那个东西，不管是如果你认为30秒就可以了，就30秒，1分钟就1分钟。可是我认为手机上的不宜太长哈，然后。把它下载到手机，让评审看在手机上出现的那个效果。这样了解了吗？好，就是到最后必须呈现这样的。可是呢，也就是说，可是你架设网站之后，你设立了不同的那个不同的那个副线那个窗口，它被点选的时候，看你的能力了。那可以请问一下，如果我们都没有3G 的手机，如果我们这每个人都很穷，然后为了那个要去买一支3G 的手机，就是因为如果没有3G 就没办法下载的话，跟人家借一次都可以。你可以班上那么多同学，你跟他借，把他的跟你的下载地址，你拨他该拨他的拨他的，该拨你的拨你的就好了，对不对？我不是要求你们在工程上面，而是知道工程是有另外的专业的人，可是你们做创作，所谓的创作的人，一定要有这样的观念。所以这就牵涉到就是说，影像的结构上面，它可能会有不同的差别。我们必须知道，就是说电视 MOD 或者是这个架设网站上面出现的那画面的那个影像的结构，其实是差不多的，对不对？它的那画面的大小都差不多。可是，在手机上面呢，因为它手机小，对不对？所以呢，手机的影像的那个结构呢，第一个时间不宜过长，第二个它的影像的那个画面近景的部分要比较多一点。也就是说，你的 long 的那个镜头在手机上面根本看不出有什么感觉嘛，对不对？最多就是，所以在这个手机的影像结构可能是全景到那个特写，
可是字的部分你不可能照我们这样子那个字幕打在这下面嘛，对不对？根本看不到，所以它必须运用平面设计的这个观念，跟手机结合在一起，所以变成就是说，你们要有一个专门针对那个手机做，不管是30秒、1分钟或者怎么样都可以，都你们自己去决定。可是基本上这样子的一个平台，时间太长是，我想观众没有那样的耐性啊。那好，这时候，那今天要给你们上的课，就是说先让你们知道，就是说我们以后会要求你们在不同的数位平台上面的表现。那么我们就讲那视觉的部分，现在就讲说我们剪接的这部分是，我们讲说剪接有节奏嘛哈，这里面大部分都是在那个技术组的部分啊，我们这边导演组的没有这种剪接的专业的人不在这里嘛啊，所以剪接其实它是有节奏的，这个节奏，我们举个例子，就拿音乐来做例子好了，我们把它当成四拍的音乐哈，四拍一个小节，四拍一个小节哈，我们就运用这个音乐的方式啊，来对比出这个所谓的这个影像的这个节奏是什么哈。我们有用画面，我是用颜色。好，你看哈，它里面原来是没有声音，好比1、2、3、4，好，2、3、4、4、2、3、4、5、2、3、4，红的是绿，好，这个是很规律的，它的那个颜色是很规律的。然后我如果不讲1、2、3、4的话，你的眼睛看到它是很有规则性，这是最简单的所谓的那个节奏哈。对，好，1、2，然后我不再念1、2、3、4，你们去看那个色彩的变化。好，它这个节奏变慢了，对不对？啊，可是它跟刚才的那个画面通通都是一样的，就是我是用了4个小节，等于16拍。啊，四拍一个小节，四拍一个小节，通通都是一样的。可是刚才有16个，第一个是有16个画面，这边减半了，变8个画面。啊，你们去感觉那个视觉上的跳动啊。好，这个画面更长了，它变成4个颜色，就是一个是四拍嘛啊。这个已经跟刚才的所谓的等比的画面的那个长度已经不一样了，可是它还是在这个16拍里面，所以将来在剪接的时候，就是说它有一种节奏，透过视觉产生的一种节奏跟一种感受在这边。那如果跟声音结合在一起，就会更清楚。可是当没有声音的时候，影像它事实上它是有一个节奏存在，而不是没有节奏。1、2、3、4、2、2、3、4、5、
3、4、3、2、3、4、4、2、3、4、5、2、3、4啊6啊没有了，4、2、3、4就没有了啊，对不对？4、2、3、4，就我前面这种是什么？如果当你一个影像很长，在那边让人家就是专注在那个一个长的画面，突然后面是短的镜头，或者是特写，又短又特写的镜头，它会产生一种视觉的一种压迫性会出现了，对不对？啊，1、2、3、4，2、2、3、4，3、2、3、4，4、2、3、4，5、2、3、4，6、2。好像我念得很快，就像这个，它就是解构了原来的拍子，可是它这每一个刚看到每一个它的长度通通都是一样的。我要跟各位讲的意思是什么？就是所谓的这个节奏，我们听音乐的时候，它有一个鼓声是固定的，是1、2、3、4、2、2、3、4、3、2、3、4。可是有时候它会反拍，对不对？它可能他唱的时候在第4拍。第4小节的第4拍，它有一个强音出来。那么，所以当它前面用了3个小节很长的时候，突然你有一个很强的拍子出来，它产生的视觉效果是什么？可是如果把这个东西一直延长变成一个片子的时候，它基本上片子是有一个节奏的。如果你们在拍戏的时候能够包括这种节奏感来自于什么？一个是你有效的设计，第二个是来自于你对这种节奏的了解跟认知，能够转化成戏剧的方式去演员在表演的时候，在演出的时候符合这样的那个节奏，那么它就会呈现非常精致的感受，而不是在那边就是好像没有章法的在那边。当然这是一个节奏，那它必须配上那个影像的，就是视觉的角度，包括你近景、中景、远景的这个摄影的部分，那是另外一个部分来看，然后把它融合在一起。透过这样的摄影、剪接、声音很精确的设计，那么它的精致度就更容易被提升出来。而不是说我高兴拍什么我就这样去拍，拍完了之后就把它剪在一起。它在你的脑海里面必须要有声音的节奏，要有影像的节奏跟表演的节奏、演出的节奏。因为我今天没有谈纪录片我们讲电影，就是这声音的节奏、影像的节奏跟那个表演的节奏，把这3个通通融合在一起，那么它的精致度就会呈现了。而这3个呢，它必须分开单独思考之后，才把它连接在一起。今年我在做那个金曲奖的那个评审，入围了蛮多的，有6个片子。那这里面那个片子呢，就是因为评审都是多数决嘛，也不见得都是我喜欢的，现在也不晓得它的结果是什么。不过我可以把这个入围的片子放给你们看就是从剪接的角度来看。第一个放的是那个陶喆的那个鬼这个片子我对他的评价蛮高的，就是说他一直在颠覆，就是他从真实进入幻觉，幻觉进入真实，你都一直没有一个完整的，到最后你都还不确定到底这里面真实跟幻觉中间的对比是什么。然后呢，他又把陶喆一个人其实在演2个人，一个穿条纹的那个衣服是他是善的这一面，另外一个穿那个黑色的那个衣服是恶的那就是人的本质里面属于恶的那个部分。所以因为他必须有一个很好的构想，建构出这个故事的逻辑之后，他才能够做这些要求。
他才会要求表演的那个节奏是什么。所以穿白色衣服的表演的时候，看起来陶喆是个好人。可是当穿那个皮衣的陶喆在唱的时候，他看起来就有一种那个 evil， 有点那个邪恶的那个部分。而他的背景又很多是在那个监狱里面拍的。那么这就是说陶喆的歌词里面，也许认为这个世界现在面临一个就是那个恶的势力非常的庞大，想要跑出来想要闯出来。可是这个片子呢，不同的人就会产生不同的解读。他可能的用意是我刚刚讲的这样子，可是呢，一个好的东西呢，就是说，在不同的人会跟他的那个生命经验结合的时候，他会产生不同的解读的方式。那这个片子在大陆被禁掉了，因为大陆的人解读，中共在解读就是说你讲的那个是说我们压制人权，所以就把它禁了。因为他后来关了很多的人了，而且他用戏剧的手法，它里面这个 MTV 它运用了戏剧隐喻暗示，还有人的人的那种正反两面跟那个颠覆的这样手法把它完成。所以它短短的几分钟的片子里面，它包含了很多元素，所以这个片子我对它的评价是蛮高的。要确定的。声音有吗？没有声音就。后面那个声音大一点可以吗？再大一点吗？灯可以关掉。这个感觉，这样可以了。
界情感围绕着个黑手在身上的手印，不会痛，还在我左边，也在你右边，他不必留恋，他在我里面。他们把鬼不追，耐心的人慢慢黑，不怕阴暗的有多累，千万不能让自己睡。鬼，他们是鬼，鬼，全都全是一群鬼，鬼，一定死不了的鬼，鬼，鬼，他们把鬼。好，我们看那个片子啊，你看那个片子，我们去解构，我们要有能力去解构片子，然后你才能够建构自己的那个想法。那我就在跟各位讲，就是说，好，一个短短的大概这个片子头尾加起来大概5分钟左右，在一个创作者那个导演的那个思维里面，其实经过了很长的思考的过程，他怎么去建构一个故事的逻辑，他怎么赋予人不同的，在不同的段落里面赋予他不同的造型跟意义，不然的话他没有办法把那个陶喆把它正邪把它分开来，对不对？他一定要有一个想法才行嘛。然后那个陶喆就是比较正的，你可以看出来，我今天再看一遍，其实我前面看过2次，我今天再看一遍，我又感受到就可能导演是想就是我们现在真正他想要控诉的是我们这个社会恶的势力越来越庞大。那个陶喆是被绑在那个垫底上一样这样的，正就是善的那一部分呢，其实是被约束住的，是恶的那个部分被释放后来，然后到后面通通都冲出来了，对不对？通通都出来了，包括陶喆他自己，他也是那个恶的，也是一个鬼嘛，对不对？所以他必须要有很多的想法，然后透过创作的手段，才能够呈现这样子的一个结果。而这个手段是什么呢？就是我刚才跟各位讲的，他的那个节奏，表演的节奏，声音的节奏，原来的音乐的那个节奏，还有影像的那个节奏，他这个剪接其实非常的碎，
可是睡它可以把它连接在一起，里面很多只有2格3格，就是一闪就出现就过去了。那要非常熟练的一个经验，他才能够做出这样子的一个东西来。所以好的那个东西就是说，当他看完1遍之后，他还可以再看第2遍，然后可以再增加你更多的联想，然后可以再看第3遍，又有更多的联想出来。也就是它里面的元素非常的多，也许我第一次忽略了，可是它会越来越饱和，它就有存在的价值，而不是说看1遍就忘记了，对不对？啊，那另外下面要放的这个，你们很多人大概也很喜欢这个人，尤其女生，王力宏的那个什么花田错啊，好，看完了刚才那个，我们再看花田错啊。它的影像结构就像刚才怎么突然那么大，有见到鬼了，对不对？它的影像结构，你想想刚才放的那个色块，是不是像最前面的1、2、3、4、2、2、3、4，已经很规律的，对不对？还要看吗？我从来没看完这个片子，我看不下去的。啊，这个不用看。哎，其实我要讲的，这个片子不是音乐不好，啊，不是王力宏不好，是那个导演的问题。这样子的音乐跟这个演员交到了这个导演的手上，他只能这样子的处理。他只会这样子的处理，1、2、3、4、2、2、3、4，这个很规律的，然后他没有内容，他只是无意义的画面的那个衔接，也花了很多的钱，然后没有办法的时候就把王力宏，反正是一个 idol 嘛，来了对着画面这样子搔首弄姿，充满了自恋，对不对？你就看不下去了，就不晓得他干嘛了，对不对？这因为他没有内容。你就没有让你要一直看下去的这样子的一个冲动嘛，啊？对啊，他就是用idol在那边搔首弄姿嘛，对不对？所以这个，难道刚才那个陶喆会看不清楚吧？因为那个骗子的关系，那个骗子的关系，那个歌的关系，可是刚才陶喆那个片子，全部也是他演的。可是他人的个性是饱和的，他有各种不同的情绪，他后面有很多的意义去支撑他嘛，对不对？就是看导演你怎么去想这个事情嘛，对。
好，结束了。下面这个片子呢，我不晓得导演的想法是什么，不过我看了有一种感动，讲不出来的感动。因为当你很注意世界潮流的时候，你知道耶路撒冷它饱经战乱，基督徒跟回教徒在那边打了几千年了，然后他们很克制这几个表演者，这菲儿啊，他没有involve到里面，强迫要给什么情绪。这前面就是他对这个战乱有一些感受，他用这样的视觉的表达的方式。那个音乐可以大声一点，那个这首歌很好听。多事之秋，耶路撒冷的天空，破碎的梦，饮血之地，消失中，你深深的外表之中，有多少爱，这藏在的仇恨啊，你想证明的是什么？我不应该对你有任何遐想，就让凭你无止无尽的诉说。You used to be like an angel, but now a devil. 多残酷的笑话，我逃离，我冷静不下来，就让仇恨随风，带走伤，带走痛，让眼泪不再流，为生命找个出口，当血染红天空，却用爱去承受，愿天使曾飞去，灰飞烟灭中，把爱降落。我不应该对你有任何遐想，就让凭你无止无尽的诉说。You used to be like an angel, but now a devil. 多残酷的笑话，我逃离，我冷静不下来，就让仇恨随风，带走伤，带走痛，让眼泪不再流，为生命找个出口，等血染红天空，却用爱去承受，愿天使
这个其实我觉得它有了画面，比原来的那个歌词更感动人。因为你听了那个歌词的时候，就是只是词义嘛每一个人有不同的那个想象。那我觉得这个片子它的优点在哪里？就是说，他们那个人道的那个精神的那个分寸拿捏的非常的好。他们只是这个团的菲尔这3个人到了耶路撒冷唱歌给他们听，也没有过多的那种滥情，不会去发糖果啊什么搞那个老美帝国主义的那种假温情，那个没有在里面出现，没有说去发糖果去抱小孩啊。他只是因为我对这个城市陌生，可是我给你感受到就是说他对这个城市的人没有太长的感情，可他知道这个城市历经过岁月里面的一些颠沛流离的，所以他只是3个人在那边唱歌唱给他们听。然后那个导演的那个镜头，他的其实是很简单的，可是问题就是导演必须要有想法，然后导演就让那些人唱歌的人跟旁边看的人通通融合在一起。其实我里面觉得很可惜的一点就是说，后来里面有映射很多他们3个人在那边摆 pose 的那个画面啊。如果那些画面没有，而是那个耶路撒冷的那个街道啊，或者人啊，我觉得他的那个 focus 会更集中，那个感动力会更强。他们突然在一个巷子里面3个人摆 pose 在那边唱歌，就有点怪，对不对？因为开始的时候他是好像很有人道的那个精神，跟就是唱给那个耶路撒冷，不管是回教也好，是阿拉伯人或者是那个是基督教也好，基督徒也好。他只是唱歌唱给他们听而已嘛，所以很可惜，我觉得非常可惜，就是他映射了好几个画面，他们3个人有的靠墙翘脚这样子摆 pose 啊，有的那个如果没有的话，恐怕他的 focus 跟他的那个主张会更清楚。那我们来比较一下，就这个片子跟前面的那个鬼那个片子，在制作费上面差10万8千里，对不对？他这个完全写实的东西嘛，对不对？可是如果那跟王力宏比起来，他也花的很少钱，王力宏又搭景又做特效啊，搞了一堆，可是不感动人啊。所以根本是什么？在创意，在你没有拍之前，你的想法清不清楚，还有你对自己的执行力了解有多少？你做得到做不到？所谓做得到做不到，就是我还是要重复的再提醒，就是声音的节奏、影像的节奏、表演的节奏，我们这是电影嘛怎么你的执行力能不能把这3个 match 在一起，产生一股动人的这个力量这个其实是很重要的这个叫做这个非常有创意的。如果只有我一个评审的话，我就给他第1名。我每看一次就笑一次。My
的信用，就简单的快乐。骗伊甲人无量盘，安慰心机莫照了，合甲变出心后命。好了好顺在做生，一个是生来行顺，人到边都无啥着心，着心都安心。啊？为什么要禁啊？台湾很开放。对啊，我就不觉得他有什么该禁的。我觉得他非常有创意啊，对，他非常的有创意，而且都是原创。都是原创，他没有 copy 别人。其实陶喆那个里面呢，后面那个监狱里面那个喷水的、喷那个下雪雨的那个，其实有形式上有点抄那个 Michael Jackson 以前的那个什么，有一个，对，有点抄袭，有点。可是因为问题只是这一部分，它的结构就像这个就完全原创性，拿我们的农民力，对不对啊？然后他所有的导演一定要有想法嘛。他把所有的故事的情节通通先想好了，按照那歌词都分好了之后，然后呢，这个拍很简单，因为你想好了之后，他通通都用绿背景或者蓝背景把人物拍下来，全部通通后面用电脑做的，而且他不要用很高级的电脑 ，Premiere 就解决了。靠的是什么？靠的是创意嘛，对不对？非常简单就把它做完了，用个绿背景，然后把人物通通拍完，啊。抓进来存档，然后后置，我们就开始把它作业。然后，可是他的想法是什么？对台湾社会，最后那么多那个人，他就讲的所有那个台湾人的，不管是宗教上的，或者是食补的、外劳的各种不同的现象。他说包括对台湾独立的各种不同的想法跟主张，他都用这种反讽的方式把它呈现出来。那靠的是什么？靠的就是原创性嘛，就是靠创意。制作上其实不是很困难的，他只要有想法，他们这个团就那5个人嘛，全部都自己演，
又不要钱，小小的一个地方，就在可能他们就是在他们的那个工作室，大概那个墙壁啊，给他拉涂绿的或者涂的蓝板的，就拿一个那个 DV， 就这样拍了，然后他们抓进来，然后用那个特效就这样子哗就处理完了，成本非常之低，对不对？可是很有趣啊，对不对？这就是他的那个原创性嘛，哈。老师，可是身为这影片，我觉得它很棒，很吸引人。但是身为一支 MV， 它会不会 over？ 就是你根本忘了它歌是什么？我是会看那个，我想大家对，如果他的影像通通让你有那么强烈的暗示性的时候呢，你那么清楚的话，你一定会记得，一定记得这个是什么歌名。连歌名都没注意到。是浊水溪公社，你一开始你就应该很清楚，它前面很清楚嘛。这不是他们团体名称吗？对，浊水溪公社欢喜渡慈航，哦，就它是连在一起的。如果你很有兴趣的话，就是我们在行销上面有另外一种概念，就你还想再看第二遍，啊，你要看第一遍，你会想要知道到底它是什么。其实这个也是可以连续再看好几遍的，因为它里面那个 title 有时候我觉得太快了，你们恐怕没办法看清楚。它像那外劳那个泰格伍兹啊，有没有？他在讽刺啊，泰格伍兹先拿扫把打高尔夫球，其实他是在做劳力的，在台湾最低阶层是扫地的，就是做劳工而已嘛。而且他其实每一个画面都有多重的元素跟意义在里面，所以他这个片子其实他可以看很多遍，你越看你觉得他很多暗示在里面啊，有些他也不便讲明，不过他把那个独立跟建国那两个弄得就太明显了一点，我觉得，两个贡卡啊在那边就是太明显了一点那个。好，我们看下一个，这个要给各位看的是什么？就是说，我们的视觉就以为是3/4的，我们能不能解构我们的影像呢？这部片子前面很好，就视觉的导读性很强，叫《我们的海》，叫苏打绿的。他不要你看到的通通就黑的。爱。
重来。我多想大声喊，我多不想明白，我只想常来一声温暖在海洋，我们心里。这个片子啊，要放给各位看一看。第一个，它的没有什么故事，就是歌。可是呢，它歌跟影像产生的视觉的导图，然后解构了我们惯有的那个影像的那个思维，就是4:3或者是1:1.85，对不对？那这是他的那个创意在这里面。还有这个其实对你们来讲是最好的一个示范。这个片子我看了，大概2万块钱都不要就拍完了。车票大概300。没有，他还要就算要机器嘛，对不对？他们就到了一个海边，路上拍到那个新竹那个海边拍完了，然后回去补那个弹琴的，对不对？就剪好了。可是他没有很烂啊，我都觉得比王力宏那只好看啊。是不是他有想法嘛？对不对？最起码他有一个想法在。他好，我没有钱，我没有能力，好，那我那个影像跟音乐怎么去结合？最起码做到音乐跟影像结合，怎么去吸引看 MV 的人的注意力？我怎么又透过影像去做视觉的导图，让你更专心进到他的歌里面？他的目的只要你进他的歌里面，没有多余的附加价值。他的影像的结构就是让你很专注的进到他要设定的环境，出发点非常的单纯，制作配非常的简单，非常的少，那他不见得很差，对不对？比起那个王力宏花了500-600万，那个也花500-600万，陶喆那个也是很贵的，因为他那个灯光摄影都是电影级的了，那个跟那种你就自己要想好啊，没钱有没钱的拍法，全部就外景了嘛，对不对？自然光嘛。进到电脑里面，色温再稍微调整嘛，对不对？可是要什么？如果你连这个创意都没有，那更别谈了，什么都搞不出来，对不对？啊，下面这个呢？等一下，刚刚那支 MV 也是进，也是入围进去。哦，没有。给你们看的这里面呢，只有那个鬼跟那个欢喜度慈航，就是说西公社。那2个有进的。
片子其实，在我们讲说那个负责剪接的这个人呢，他有一些基础的那个功力了啊，是有他剪接的这个功力在。不过这片子最不好的地方是什么呢？就是偷机，就是那个把周杰伦拿到那个阳明山跟车子放在一起，然后就一直他在摆 pose， 要不然了不起就是擦车，然后别的那个开车那个时候，你们有看过那个头文字 D 吗？都是电影里面把它穿搭在一起。不过透过他剪接的技巧，我们不能否认他剪接的技巧不错，的变成两个时空，一个好像是他在一个空旷的空间里面去回忆那个他那个赛车的生涯，但他基本上是一种取巧的这种方式。不，所以站在金曲奖的角度，这种片子不值得鼓励嘛？你看他用取巧的那种方式，所以这个片子也没有入围，其实他也不能够入围，也不是。他的剪接说是不错，可是你要跟那个鬼比起来，我觉得比那个鬼比那个陶喆的那个创意啊，他这个只是很手捻的那个剪接的那个手法去处理的。不过我们也可以看出，就从音乐的角度来看，其实目前啊，大陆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市场。我们看几个大咖的，什么王力宏啦、周杰伦跟那个陶喆。他们都运用了非常多的那个元素，就是那个所谓的中国的元素。陶喆前面的 opening 用二胡啊，对不对？那个花莲座用京剧啊，这个用那个康熙民谣，嘚儿飘嘚儿飘，嘚儿我还比他会嘚儿嘞，这个。他只会嘚儿飘嘚儿飘，应该那个康熙那边都叫嘚儿飘才对，叫嘚儿飘嘚儿，要这样才行啊，对不对？但结合了跟康熙民谣，目的什么？它是商业市场的那个操作。它的目标是针对那个大陆市场，对不对？台湾已经不是它最主要的市场，那个唱片量什么都是有限的嘛。那可是这个都无可厚非，而是它本身在操作的这个过程里面，是不是呈现出十足的创意，跟它的未来性，或者它可被留存的价值是在哪里？对，这些东西其实我们要懂得怎么去解构啊，你才知道什么东西是好的。当你懂得怎么去解构，你才能够去建构嘛，哈，有这个丰富的经验之后，然后去建构你自己的观点是什么？当然，就是创意是最重要的，哈，没有创意，一切都是假的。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好不好？因为恐怕放不完了，还有很多东西。我们只有2周嘛，对不对？3个多到10点，到10点哦。啊，那不行。这一段呢，是我拍的一个布袋台湾布袋戏《掌中舞春秋》。那我是透过我当时的想法是什么？就是我的原来拍这个纪录片的想法是什么？透过布袋戏的这个形式来看台湾史，而这个台湾史是从汉人移民到台湾，把戏曲、把布袋戏带到台湾来。可是呢，戏曲它只是一个窗口，主要就谈那个台湾的这个近代史。那这一段给各位看的就是在日据时代的时候，那个日据2次世界大战末期的时候，日本快要战败了。快要战败的时候，那美军常常过来轰炸那个台湾，所以台湾已经民不聊生了。所以在那时候，所有的那个台湾人这个心情啊，是有一个期盼，希望能够台湾呢能够重回祖国怀抱嘛，哈。那时候所谓的祖国就是那个国民党统治的，就是的这个怀抱嘛，哈。然后对当时的社会的那个环境有一种情境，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呢，导演就必须选择，我那时候就选择用音乐变为主体，用音乐来表述当时的时空之下的台湾人民他的心境。
那个战争呢变成是它的背景了。战争所有战争的那个声音啊，就炮火啊，这个战争场面，它变成负的。在这种状况之下，变成导演非常的强烈诉求是什么？导演强烈的诉求要观看者进入到老百姓的那个情绪的这样子的一个情境里面去了。所以，其他鸟啊、比啊，拢家己头抬个食，啊，才比完好啦。在日本海里看啊，这海比吼，这是比就考，来，家己吹啊便哦，等到咩叫水头啊，开，我讲我死啊！我日本海看好，大钱啊！我迄比就DJ死啊，讲台大，因为日本人讲迄病死的比拢多啊，就叫人台大，更加大。我跟啲客户去讲，跟啲后尾我你来开一段了，你看他就这样的，因为用这条物件无当时啊，比嘛爱命呢，咱家国就爱去交公家呢，咱家所需的我爱交公家，买这公家不给我哩。好，像这个片子呢，除了前面的那个访问是我拍的之外，所有的那个画面呢，其实它通通都是资料片，对不对？而那个资料片是1945年2次世界大战末期的时候的一些资料片，是当时的时间的、当时的时空，透过我们的那个剪接，描述第一个就是1945年的时间跟空间。可是呢，用这个音乐是在2001年的，这个是2001年完成的，我的感受是什么？所以我要用这样的方式，我用这个音乐变成现在的时空来诠释以前的那个台湾的人的那种心境。所以也就是说，当你要做影像跟声音的表达的时候，你必须要非常明确你到底要干什么，然后很明确的要建构出观点是什么。所谓的这个观点是我用第一时空、第一个时间空间作为表述的主题呢，还是就是说我用客观的角度我用第三者人称去看第一时间空间的事情的那个发生，对，变成一个旁观者去看这个历史的过程。当然还有更多更可能产生的那个一些表现的那个形式的那个语法上面，这语法上面就是你也可以用戏剧创造出符合史实的用戏剧的方式呈现符合当时时间空间的这样子的一个影像，用我现在的方式
呈现那个时间的时空，跟真实的记录的那个时空产生一种对话的一种机制，这个也是可行的，啊。哎呀，在。你不能随随便便就来唱。这上次有没有放给你们看过？可以小声一点，这个。这个就是我刚才讲的，已经不存在的一个时间跟空间。它比较像 MV 嘛，哈，像一个那个 MTV。可是它的那个影像结构，除了暗示、隐喻之外，它还必须要符合那个历史才行。之路，不过在这个时候的马斯达邦呢，比较是属于介绍型的自我介绍。当然，马斯达邦的那个内容大概也没有猎人头啊，也没有之路。过去一定要把过去往上也。下面那个周族呢，就是不同的时间空间。我有演出的部分，演出的部分它是开场，代表出他们在诠释他自己的族人的一个现象，然后就切入到真正的那个仪式是记录的。所以他有演出的这个部分，有记录的，啊，有访问的，他把3个不同的形式把它融合在一起。
真正占据的名字叫梅尔佛人，不是米哈斯。那梅尔佛人就是说，当他们去打仗，连到这些比较有地位的那些人的口带回来的时候，才会有梅尔佛人。为什么今天说这个是战绩啊？它并不是这是表演，因为梅尔佛人的一小件仪式就落到那个今天的那个。他在最前面先奠定他的位置，他们是全世界啊。我们过去拿去的时候，都是有头目把长老汇集起来，然后接定一个时间，那么时间接定了以后，就展开互相的一些筹备的工作。那么男孩子们不知道山上去打猎，让女孩子在家里准备做酒，把工作分配得很好。做酒的不内用脱是吗？你们要训练耳朵跟眼睛可以分开，一个礼拜内去看东西，全部都回来拿去活动，还能听出声音的层次。因为拿去，因为转化成以后，你们执行的时候怎么去处理声音？部落的阵仗啊，部落族人力量结合，等于说是人跟神之间，跟人跟人之间，部落之间的一个力量，一个重新的整合。就是说迎接这个天神下来到那个库巴这边。吃那个肉，然后他们也把酒掺和在一起，一个整个族群的一个融合啊，就是说从一个家族的祭典里面拿到那边的酒，就是要分享，大家这个尝饮的人要一起喝。你这个孩子送到古巴以后，因为天神还在那边。就是要给天神认识这个人的名字，从此以后这个孩子就可以是你的经济出身，很完美这样。很神圣的地方，除了有一个祭祀以外，或者是祭典的时候，像唱我们的赞歌不能随便在这里唱，所以有祭典的时候在唱。对周族来讲的话，尤其是东大的火，它是360天就不会熄灭了。他说这个是一种代表生命，就是那个火的家族都可以带火把进藏。那带火把的进藏绝对不是为父的女孩子，而且不是玩家的女孩子，是玩家的媳妇或者是死家的媳妇。
就到那个中央去把那个火放在里面。他意思是说，他放下的火，同时这个记号那个掺杂在里面的鬼魂全部烧掉。那种火是整个都是代表整个族群的火，跟那个古巴的火会有这样的一种生命。听到我们要联系的法律就到会所来还有说希望透过这样的祭典，请上天来保佑我们的一切。虽然他的唱法一样，但是他可以用这样的一个曲来叙述一些事情，那个也是一个祈祷的含义在。结束的最高峰，这个时候已经无机会，任何人可以参加，你的或者是外来的都可以进到里面去。如果说这个是一个宗教的话，那个玛雅西比本来是一个宗主跟上天的一个关系，它变成它是一个观光，变成一个商品的时候，对文化来讲是悲哀的。整个排湾族的组织体系完全是以我们的记忆，记忆是我们民族最重要的核心和精髓，因此在各种记忆当中都有每一个人的职权，不能越权。所谓的那个就是招祖先来跟我们人间一起庆祝，所以不是5年的意思，而是招祖先跟我们人间一起做这个神圣的庆祝。像这个台湾族的部分全部都是 PD150就是你们用的，就是用那种简单的器材拍出来。在那个党系部落的位那个地方做了仪式，那个叫阿斋哇，就是那么阿斋哇怎么样，也属于土地的党系，也属于这个部落的党系。它在台湾族的仪式每一座山、每一个农耕地都有一个石头位格，所以它就从那个阿斋哇布那样，或者说是阿斋哇盖布那样这个地上
延伸往各地献祭、献上祭。20号，另外一个地方是狩猎的，狩猎的地方通常是由男的祭司到那个地方做这个仪式，不是女的祭司去做，所以分两个地方，一个是拿那个狩猎的那个方位的，就到那边献祭。女的祭司们就到河的那个若班啊，斯勒就是遮护河的位格点，祭祀的10位格那个地方去做祭。应该是去了3次，第一次是驱除污秽，那第2次去是希望那些恶灵或善灵来的时候，那些水族里面的东西不受害。第3次去的时候就是送主灵的第2天做驱除那个遮蔽物，希望今后水族里面多繁殖。年纪的祭歌，我们通常会说它是边火，就是互换。每一句的前面或后面都会有亚伯雅语这一句哈。那每一句的意思，它有每一句的意义，所以很笼统的说，首先要跟祖先们说，我们已经到来了，请你们来吧。还有希望主神祖先们带来的是光荣、名望，祈求这个祖先能赏给他们很丰富的猎物。还有也希望祖先们赏给我们这个灵很小米，好使大家丰收啊，就是包括在这个歌词里面的意义。那这个神的祭歌不能变成，只有在祭礼中才可以。招主灵的仪式我们的观念上来讲，
到来，有的时候可能是恶灵也同时就蜂拥而来，所以特别用那个来做一个意识用。安全距离，请各位合作。勇士的台前面。那个5个球是5个主神在那个歌词里面有唱到的那些主神所带来的福气，或者是不好的。如果是好的一面来说，吃到球的这个人可能在5年内会给他们整个家族一个很好的运气啊。如果这个球带来的是不好的，那你在5年之内，可能这个家族都会有不好的现象发生了。应该知道这个球你得到的球是好的坏的。他们不愿意我们多问啊。他们是
说重要的是那个基干叫骨干人，没有休止在那个基干。下午只要那个吃到了就撤除吃酒驾跟祭干。好，我们的吃球场的勇士们要开始啊！看对面的主干啊，咱们阿干的内。他们是怎么处理最后吃到的骨干呢？他应该是带到祭祖再做仪式，以后再给那些得到的作为留念。我们排湾族并没有分男女之分的继承，而是以投胎孩子为主的继承。那么投胎孩子只要是男的或女的都没有关系，就是有投胎孩子来继承这个家产。头目也是一样的，一般平民也是一样啊，所以还有女的头目。我们台湾族传统的社会阶级非常分明，每一家头目都有自己的体制系统，他们都各有属名。
话非常的长的，有各族的。那因为我们这里面呢，我们分了那么多组嘛哈，能够拍的东西呢，戏剧的部分有拍戏剧的有哪几组啊？请举手看看。是你们是同一组的吗？不是啊，一组的就一组，只要一个举手就好了。有几组在拍戏剧的？1、2、3、4、5组，6组在拍戏剧的。别的呢，大部分纪录片的呢，拍纪录片形式的6、7、8、9组。还剩下的呢 ，MV 哦，啊，对啊，学到了。哦，9+15组，你看我的算术有多差，9+6我都不会。如果去玩那个什么小鸡大财神，我一定输的。因为前面那个电影跟 MV 的那个部分呢，已经做了一些说明了嘛，哈。现在我们讲就是针对这个纪录片，我们讲说那个戏剧跟 MV 的那个部分呢，其实创意是放在最前面，对不对？因为时间空间是可被控制的，对不对？时间空间是透过你的创意整合，然后不行，表现得不好，它可以 NG no good， 然后重新再来过。可是纪录片它最大的限制是什么？尤其这种在特定的时间空间里面发生的事情，它不可能 NG 啊，不可能因为你没有拍好它就停下来它的那个祭典仪式的进行嘛。你也不可能拍纪录片，而拍纪录片最重要的就是当仪式性的在进行的时候，你不可能去主导它，对不对？你也不能够去摄入，你也不能够干涉它。可是你要拍到它精髓，拍清楚它的逻辑，那就是靠你很好的田野调查的这个基础。然后有了这些基础之后，才去建构一个节目啊。我们讲说，开始要去建构一个节目，我就拿这个片子来作为一个参考好了，就好。我那时候决定就是说，透过原住民的乐舞、音乐、舞蹈来看台湾原住民各族的社会结构跟仪式，它是要透过音乐跟舞蹈来看它的社会结构跟仪式。然后呢，我又想到我要把时空拉长来奠定原住民他在台湾这块土地上的合法性，所以我必须从历史，就是汉人还没有来之前，大洪水之前，他们这些人种就在这边。可是那样子的时空已经不存在了，对不对？所以用什么样的方式？他只好用戏剧、用特效的方式去处理。上次好像我已经放过给你们看了，对不对？然后在我的思维逻辑里面来讲，那么要介绍台湾的原住民来讲，我总要选择一个方式嘛，哈，已经有一个谈的目标了。然后方式是什么呢？我就由北往南，所以从泰雅族塞夏族，然后少族、周族排湾族、鲁凯族，然后是那个阿美族、卑南族，而它的系统也是由父系由北往南，然后父系的台湾来谈双系社会，就是排湾族跟鲁凯族，然后谈母系社会，就是那个阿美族跟卑南族，这样子就理出一个合理的一个顺序。你不是跳来跳去，那个观众会模糊嘛，哈，所以他必须理出这样的一个逻辑来。有了这些逻辑基础了，再加上你事前做的很好的田野调查，有了这个基础，才能够去谈创意，才能够谈创意。我用什么样的方式去表现？好比我用戏剧的方式，像排湾族这一段有好几种不同的表现的方式，有戏剧的演出的部分，像那个婚礼的那个部分，它是用戏剧的方式演出。因为传统的婚礼现在都没有人在举办，那老人有印象，是我们去拍的时候，他们整个村子就重新把那个传统的那个婚礼重演一遍。可是，在演的时候呢，因为它不是真实的，不是那个现在真实的环境里面所发生的，
是透过你的安排发生的。那纪录片你也必须诚实的面对，你不见得用讲，可是你用影像让人家感受出来。所以它的那个色调，我就特别把它做了一些处理，把它变成暖色系的，叫温暖的，对不对？他们的婚礼。可是刚开始的是有一个讲述人啊，就是那个吹鼻笛的那个人，那个人颜色就是正常的，坐在屋顶上的，他来讲这个婚礼。也就是说这件事情，好，那我要讲这个婚礼的时候，你也必须开始分段来处理它的那个逻辑。我这段要怎么表现？这就是我们开始要延伸你的那个创意。好，先从结构上，我们分了很多小段出现。这小段的部分啊，婚礼的这部分，我挑出一个笛子，那个鼻笛来作为那个这个族群的抽象的一个诠释者。他有时候人出现，有时候人没有出现，对不对？用这个笛子来作为一个诠释者，透过这个诠释者来看到有两个不同的面向。一个面向就是现在时空不拥有的，是我用戏剧的方式把它呈现出来，用暖色的方式。那真实的那个部分，我就用真实的这个色彩让它出现，让它。那么事实上，它是透过了影像的处理，让人家感受到你在处理这个过程的想法是什么。那周族那个也是一样，他是透过了访问跟那个领唱的那个人，他会先出来，那个是表演，透过那个表演才迁入到那个记录里面。因为本来就是透过那个人唱的，如果你先不出来那个唱的，先是仪式，会产生这个混淆，也就变讲不好听，人家会说你欺骗了那个观众。那个声音明明是那个表演的那个声音，那你把那个现场的那个部分假装是他的那个声音，所以在说法上，当你要面对群众去做说明的时候，他就会露出很多破绽出来。所以你必须在思维的那个过程里面，通通都要想得很清楚，尤其有这种祭典仪式的这部分，在特有的时间空间里面出现的时候，它必须要合理的一个建构。所以当这些东西都完成了之后，再用那个那些表现的那个方式是什么？它比影像的结构刚刚谈了。那么声音怎么办呢？声音这边有歌。歌是我们当初决定，就当初用歌，透过这个歌曲来谈原住民的社会结构跟它的祭典仪式，所以歌它是主轴吧。可是当它有歌跟人访问的人在一起的时候，它的声音的比例要怎么样去放呢？访问的声音要拉出来。本来歌是主轴，对不对？当有人的声音出来了，它的 level。的时候，这歌变成他的背景的声音。那这个背景的声音后面还有一个是什么？就是说，这个歌又在诠释，除了他在唱歌对嘴唱歌的第一个时间空间之外，他可能透过这歌又讲一个现实的，就是祭典仪式在进行的这个环境。所以这时候声音的表现的时候，层次来讲，第三层。就是真正的现场的声音，它必须你要决定它要不要出来。如果出来，它就是在第三层。所以当你们在处理、在剪接的时候，我这是用 Premiere 的这个软体来做的。我们画面有几轨？大概有6轨吧，对不对？声音大概有9轨吧。有9轨的声音，而且每一轨的声音呢，你可以点选它它是那个stereo 的，可以是偏左边或者是偏右边的，对不对？好，那么我们先讲说执行了，现在开始执行了，这东西都拍完了，这些影像你要去处理它的时候，影像的这个结构是按照我刚刚讲的，也许是访问。然后看到唱歌，然后拉回到记录，我们讲过这3个阶段来讲。可是，在访问的时候，这个声音你放在我们讲过放在第1轨，上面，然后第2轨是歌的声音。可是这个歌的声音呢，你不能够说它画面出来，你歌才出来，对不对？它的歌它必须在前面就 fade in，
进来。如果你要它 fade in 进来的话，那么它就不可能用声音啊，我们声音的处理，你就不能用 cut 的这样子的做一个方式。所以最保险的方式，我们要如果让这个声音的剪接很美，空间很好的话，所以它必须把不同的空间放在不同的声轨上面。访问的放在一轨，放在第一轨，我们把它放在第一轨上面哈。那个唱歌的，我这个唱歌的我放在第二轨。那个环境音放在第三轨。那么环境音有时候环境音跟环境音这两个镜头衔接在一起的时候，可能剪接的时候，你画面觉得这样子接很好，可是那个声音有瑕疵，剪接起来会有跳动的感觉的时候呢，那么你就要把这个声音再把它拉开来，环境音把它放在第三轨跟第四轨，这样子的时候，当它这个平切点的时候，这两个好比这两个声音啊，本来是 cut 的，是这样子，会有瑕疵。我现在把它放在第三轨跟第四轨，我这边把它延伸 fade in， 上面这一轨给它 fade out， 这两个声音再把它 dissolve 在一起，这样子就变成 dissolve， 对不对？它的声音的瑕疵就没有了。可是这些声音只是代表，就是说这个环境，我们在影像里面看到的这个环境的声音有这样子的现象。可是，在我的听觉，等你这些处理完了之后，你自己在听觉上，你在听的时候，你觉得好像不够完美，你觉得它缺乏了空间感。后来你想，那是在树林里面，那个虫叫的声音不够，或者在什么时候应该加一点鸟叫的声音，所以你在第五轨或者第六轨的里面，就把这些虫叫的声音然后第六轨呢，就把鸟叫的声音放在不同的轨道上面，然后这些声音通通放出来的时候，你再用你的耳朵去听，觉得在视觉上，这个鸟叫的声音应该是很远的呢，还是很近？如果很远的话，你透过特效的那个音效的那个处理点选，把它加那个 echo 或者加 reverb 或者加 delay， 看你的怎么去处理，声音把它拉小了，对不对？虫叫的声音你要用什么样的声音去处理？所以，当你影像剪完了之后，你每一层的声音，你都要去想象那个声音的处理的空间感是什么。访问的人，如果他是面对着镜头讲，显然他对这个麦克风很近，所以他的声音必须最真实的。歌的那个部分有对准的时候可以很真实，没有对准的时候，它变成一种描述的功能。它也许你可以把它变成好像是在好像神在唱这个歌一样，尤其祭歌。你看那个排湾族的那个歌，有时候它是真实的，有时候会很空灵的感觉。那个就是加了那个 reverb， 把它声音拉小了。那个然后现场又有虫叫的那些声音，这些声音透过处理之后，让它产生一种更具有想象的空间。那这个就回复到最开始的时候，我们讲的就是说，精确的声音剪接，精确的影像剪接，精确的人物的，就是里面人物的表现，透过这样子的思考，我还在上课，已经切掉了。所以不管是影像，不管是人物，不管是声音，都要透过非常细腻的一层一层一层的检视、处理，提升它的那个精确性。这些东西再把它融合，三个叠在一起，这个东西它就非常一个反差，让这个事件被凸显出来。这个当然就有它的合理性的存在了。所以我是希望，就是说，因为你们慢慢的，你们大概这个礼拜到下个礼拜，通通都会进入那个执行了。在执行的过程当中，基础拍纪录片的人，基础把它想好，
拍戏剧的，把你的创意、你的分镜脚本想好，然后在执行的时候呢，在执行的过程当中，冷静细心，去多思考一下前后镜头的关系，然后还要想，就是说这个东西回来剪接了之后，它的声音应该是用什么样的方式把它表达出来，也就是影像中的人物啊，剪接的精致跟声音的精致，把它整个把它连接在一起。那在这个状况下，不管你是拍纪录片也好，拍戏剧片也好，或者是拍这个 MV 也好，最起码它会达到一定的成绩、一定的标准，因为它已经透过完整的一个思考跟执行的这个过程。我们不能够要求你们到了什么名家，可是最起码的东西出去基础面的部分，人家一看，通通都达到了，这是最基本的。因为我知道各位通通都是在这个业界中，各自在不同的那个专业里面，可是这样的专业它缺乏了连接，尤其是在电视台里面规划的那个课程，好比业务的部分，如果业务的部分是管电视台的业务的话，这样子的思维它就已经落伍了嘛，已经跟这个社会衔接不上了，而是一个行销的观念，而这个行销的观念必须知道，声音跟影像透过你的创意变成一个东西的时候，这个东西要在不同的平台、数位平台如何去运用，去产生增加它的产值。如果你们只能依赖一个电视，你们就会死得很惨。当这个主管他的艺术水平不高，戏剧水平不高，那么他又掌握钱，那你只好附和他，你才能够拿到钱，不然你不要拍节目啊，因为你唯一的窗口就是他。可是当你把这个数位影音这个东西能够运用在不同的平台上面的话，那么电视它只是你的一个对象而已，对不对？你可以跟 MOD 谈，他出多少钱，我们做这个节目给他，然后你的付线拉出来了之后，或者你跟商业，好比你们讲美食，这个节目跟饮食有关的，跟美食店又可以收他们的权利金，等等之类的，可以创造出很多的产值出现。那么你跟中华电信在手机上，你把你的影像把它变成一个30秒的一支很好看的那个 MV， 或者帮中华电信做一个那个形象广告，对不对？你也可以卖给他，你也跟他谈，就是说有人看了之后，好比1分钟0.6毛，是不是现在最便宜？那我的那个版税是1毛，人家点选一次你就有1毛。如果你拍的很好看，很多人看，被点了100万次，才10万块。现在1分钟是不是1毛？0.6毛。我不晓得，反正我的意思就是说，它有产值出现了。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的话，你制作节目的经济的来源，它不是单一要靠这个电视了。那相对之下，你的创作的空间就无形就增加了，对不对？你不必依赖它，你觉得自己很有水准，这个电视台的编程还没水准，可是我只好交给他，因为他给我钱，因为你只能依赖他嘛。所以你可以反行其道，在 MOD 或者在不同的数位平台上面变成有价值的东西，被别人注意的时候，你再卖给他，版权变高了，对不对？这就是行销，在行销上面，你们一定数位平台的应用的行销的观念一定要清楚。虽然现在还没有到这个程度，因为我们政府一直在推那个互动电视，我看还有好几年的时间嘛，才会有。可是如果我们现在能够灵活的运用在不同平台上，将来你们就是革命的人，你们就是领导革命的人进入这个系统里面，这个电视的平台。不然，如果电视还是按照这个思维慢慢这样下去的话，那么市场相对的就一直会萎缩。
对不对？它就会萎缩下去。那我们其实也可以看到，现在有些电视台已经在做这方面的改变，他们也不是笨到这种程度嘛，对不对？也想要做这方面的改变。所以，当各位拥有这样的知识的话，那么你们就是在这一波改变的风潮的浪头的顶端，而不是在浪头的屁股后面跟着别人走。所以，我是希望各位能够透过这一次，能够做一个通盘性的一个运用，慢慢把自己的这方面的一个知识充分的运用熟悉了之后，他以后他就会，我觉得以后分众的市场会越来越明显。以后就是什么儿童频道啊，或者艺术频道啊，那你就挑你想要表现的嘛，对不对？也许钱，我认为台湾市场还不够大，这个是最大的问题，就是因为市场不够大。也许钱不是很多，不像美国，钱可以很多。钱虽然不是很多，可是就创作者来讲，它提供了比较多的创作空间，因为它分众市场会出现。分众市场出现了之后，你就针对那一块，你有兴趣的那一块，你去充分的去发挥你的创意。人在一生的过程当中，其实自我的成就跟满足其实是很重要的，不是一直去适应别人对你的需求跟要求嘛，对不对？因为除了这些之外，还包括行动数位也是可以被结合的，你还可以拍成很好的心情故事，在网络上出现，也可以跟捷运公司合作啊，太多了。其实卖给台北市政府嘛，跟他谈合作嘛。如果他自己拍一个3分钟的一个心情故事，像我的想法就是说，好比台北市政府以前有办过什么外劳在台湾写的心情故事，短短的50个字，什么几百个字，我把这个几百个字透过我的创意变成一个 MV， 变成一个小故事，你就跟台北市政府合作，请他出钱啊，他也可以在网络上播，也可以在 MOD 上面播，到处都有你的表现的这个空间，是看怎么去创造，再创造出来。我讲得很累了，因为讲很抽离的讲话，我觉得有没有问题？你们时间还有吧？哈，还有将近20分钟，你们有没有什么要问的？执行，你们都要面临执行了，对不对？有结构没有脚本？如果没有的话，就是我们会知道什么时候该什么时候应该要弄场景，或者什么时候该开空景。然后第二个问题是，因为我们是拍纪录片，然后我们在这么短时间内没办法做什么田野调查或者是有没有什么给我意见？就你看那个你要拍的那个主题，你当然必须要很清楚嘛，哈，你要很清楚。那么它纪录片里面有一种形态，就是说，里面发生的这个现象是真实的，或者未发生的是真实的。可是呢，如果它不是仪式性的这个东西的话，你可以请求他们，要求他们再来一遍，否则那个不叫纪录片，对不对？戏剧的方式有戏剧的那个方式，是因为它的本质是真实的，是有很多的基础文字的这个资料或者历史的发生过的事件来支撑它的合理性。可是，在现在的时间空间不存在了，所以我用戏剧用演出的方式。那演出的方式的部分呢，去呈现它的真实内容的这个真实，它也是属于纪录片的一种形态，就像那个。国家地理杂志啊，什么之类的，对吧？拍那个英国的宫廷啊，什么那个已经不存在了。可是它重现，可是它里面那个内容是在史籍的记载里面是真实的那个部分。那么你讲的就是说，拍的那个画面的近景、中景啊，这些部分呢，其实导演如果他没有把握的话，他最起码要带2部摄影机。或者是3部摄影机，然后跟这个摄影师讲，你拍的部分，他安排的位置呢，就它成为3个点，哈，
就是因为如果这些活动在进行的过程是一个面的话，那么你就把它变成三角点啊，最中间的这个呢，你拍的全部都是 full shot 到 long shot， 左边的这个你拍的，因为它比较接近人，你拍的就是特写到中景，那这边呢就拍的中景到全身，就全景到中景，这个是全景到 long 景嘛哈，这个是近景特写到中景这样的画面的 size。当然，所有的活动在进行的过程当中，你们应该知道它的长度。如果是记录一个事情，它的长度是多长？那这个比较费底片的方式就是3部同时在拍。这个的作业方式像什么呢？就像那个电视台棚内作业、3G 作业，对不对？只是这3G 作业没有 take， 是从头到尾通通都录，最保险的方式，通通都录完了。然后好，我简单来讲就是说，这个有一个好处是什么？我们在电脑剪接的时候，因为它的长度通通一样嘛，对不对？我就 camera 1放在第一轨 ，camera 2放在第二轨 ，camera 3放在第三轨，头尾通通一样，声音通通一样。你可以拉说，哎，第一个镜头看哪一个画面比较好，用哪一个，然后第二好，那我用了这个镜头，这2个把它杀掉，然后看第2个镜头怎么衔接。这个有个好处就是说，你不会漏掉东西。这是一个计时的过程，就是计时的过程，非常完整计时的过程。然后这个声轨的部分也是3轨，按照1、2、3，因应那个镜头的远近来，因为距离不同，那个听觉上会不一样嘛，对不对？来取决。那还有一个部分就是说，它整个的过程非常的长，你也是用这样的方式处理完了之后，你怎么去萃取这中间的精华？如果这个整个过程是30分钟，可是对我来讲，我只要3分钟，那你就必须透过创作的手段，就是你要非常透过，因为你这个不是很熟悉的嘛，你用这样的方式全部记录下来之后，透过你的解读，你觉得哪些是最重要的，哪些的重要，可以把这个事件说明的完整。好，这个透过你把那个脚本你把它写出来，包括你要用旁白呢，或者透过一个人访问，当然用这个事件的有关的人来访问，我觉得是最好的方式。为什么？代表客观嘛。我在剪接上虽然是主观的选择，可是在说明这个事件的时候，是找了跟这个有相关的人在讲，那么对观众来讲说服力比较够。那一般很多人怕又要再拍一次又花钱，他就变成旁白，用旁白在讲，对不对？用旁白来补足你影像上衔接的不足。可是，在影像的衔接上面，因为它已经提供了各种不同画面的那个 size， 对不对？这个过程里面都已经提供了不同画面的 size， 所以在剪接上其实已经提供你很多的素材，所以就取决于你怎么去说这件事情，你的理念是什么，你要用的形式是什么，这个形式就你的创意了，你要用什么方式去说这个东西，够不够清楚？大致上应该是这个样子。如果只有一部 camera 的话，我觉得你还是要多做功课，你才知道什么事情要发生了，那个镜头先到那边去拍，就是等这个事件还没有发生的时候，你镜头已经移到这边来了，它才发生。你不要在这边拍这个，结果你拍的这个没有什么意义。这个很重要的事情已经发生，当你发生的时候，镜头移过来的时候，来不及了，这个事件已经发生过了，对不对？所以要能够明确的掌握事件发生的过程。如果只有一部 camera 的时候，变成你就要事前问清楚这个流程是什么，是谁负责，谁会讲什么，谁负责讲什么，谁在主导，他会有什么样的动作。那你必须看完了之后，这些事件知道了之后，然后你取决于一个角度，这个 camera set 的位置是可以同时捕捉到这些事件发生的，你都可以从你
那个 camera 你设定的那个角度、那个位置都可以捕捉得到。因为这只有一部摄影机的时候，变成他要很细腻的去了解拍摄的内容，了解主导的人是谁，了解他可能会做什么事情。那个对摄影师来讲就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就是要很丰富的经验，不然他都一直拍到人家的屁股。尤其我上次举例，就是有些仪式只不过一个动作，可是这个动作充满了含义。好比他在敬天觉得很重要，他敬天，他在敬天过去，他已经转身走了，就拍到他的屁股而已，来不及了。可是你觉得很可惜，他可能会为你再来一次，不可能嘛，对不对？除非那个是表演性质，你又跟他很熟，你才跟他讲对不起，刚刚没有拍到，能不能再来一遍？可是再来一遍啊，你只拍到那个形，因为人的表情，如果是人的表情跟环境的那个空间的情绪啊，听觉上面其实都不连接的，都不连接的。那么变成要多花时间，要把前面的那个空间拉过来，在这个补拍的这个背后，把那个声音要把它连在一起，不然人家从听觉上、跟表情、跟人物上马上就看出来了。所以，如果他刚开始拍的时候旁边有人，你叫他重来一次，他旁边的人都不对啦。都不是啦，走掉，那你就必须你的摄影机的那个角度就要避开这个容易穿帮的这种角度。也许你用低角，也许你用特写一点，或者用长镜头压缩的去拍它，可以让后面 out 掉。这样子的话，就你讲不太容易感觉出来。可是那些都是立即的判断跟反应，所以那个摄影师变得非常的重要。好的摄影师在那种很快速的、很缓慢的场面，能够很冷静的拍出来，他剪出来很有风格，这个摄影师就很了不起。不是，那个镜头拍出来就一直在摇，然后那个剪接的就一直骂，干嘛？要他怎么剪的时候，糟糕了，对不对？就是。好吧，有没有问题？还有没有？透过歌舞来看它的社会结构跟仪式。那你们的前置作业大概花了多少时间？我敢拍这个，就是因为我20几年的时间跟原住民的互动，所以你看那些连演的那些人都不觉得他在演，是因为我跟他们从小就认识他们。那对台湾族的那个夫妻啊，我认识他们的时候才15、16岁，他们是真的夫妻。然后旁边那些人都认识，所以我就还有当导演的人一定要能够带动这个氛围，让他没有压力，然后摄影机远一点，去让他这个事件就发生了，就很真实。如果你，因为他们都不是职业演员嘛，你给他 NG 1次 NG 2次，脸都不晓得怎么办好了，对不对？脸都扭曲了，对。我是因为长时间的关系，跟他们很久的那个时间。我从72年就开始在台湾各地原住民的部落里面跑，所以很多都是小孩我就认识了，包括那些大人唱歌的那些老人啊。因为我第一个到部落里面，第一个就是找那些老人家，因为他们在他们的脑袋里面，他们就是一个文化的传承者嘛。他们没有文字，可是他都是透过经验、生活的那个经验都记在他脑袋里面嘛，所以主要都先找那些老人。可是你们一次几个人去？你是当导演，然后摄影的有摄影的人。这个不是你们可以拍的，我那摄影哦，也最多到7个，一次7个同时在拍。没有，就是摄影机，对，纯摄影。因为像那个周族。他在发生的时候，一个场地是主祭场嘛，对不对？主祭场4部摄影机，还有人跑到那个家里面去拿那个东西，拿那个米跟那个酒，那边也要有人在等啊。呀，就是因为我已经很了解很久，我那个其实有2、3年的东西把它合在一起的。如果我不能一次拍完，我今年我主力只拍主祭场，好，明年我就拍那个。背后的运作，他那个
组织的那个运作，我就在拍那个组织运作，2个接起来看看有没有还缺了什么东西，然后第3年再去补，因为它不可能为你重来嘛，对不对？如果你要一次拍完的话，你那个摄影机要很多，因为原住民这个东西它是整个部落在一次祭典是整个部落在动，然后在不同的那个点，然后延伸到不同点，然后才到这个主祭的那个，然后主祭场你看我们又进不去，不能进去的，我们不能够到那里面去干扰人家的祭典的仪式的进行嘛，所以你必须事先就要架好那个摄影机，然后那个报战功在那里面的是什么？是我的学生是原住民，正好是那个部落的原住民，我就给了他一部那个 DV 150的，就是150的，给他进去，是他拍的，不是我拍的，因为我们不是这个族群的人，他不能进到那个里面去嘛，所以你必须事前通通都要规划的很好，因为那个太庞大了，你们在执行的那个经验上还没办法指挥那么多的线同时在进行，你必须站在一个制高点，还有 walkie talkie， 我都是靠手那个无线电在控制的。我站在，因为没有去之前，我就跟每一个摄影师，你负责拍什么，这个什么时间他会走哪一条路，会怎么拍，因为我都是知道的。我跟他讲，我看他有的摄影师慌了，拍到别的东西，那边要发生，他没有回头啊，没有回去看那边，我马上跟他讲，你干什么干什么？后面要发生了，没有电影不行，它可以重来啊，对不对？这个他没有办法重来啊，对不对？像那个拿那个酒跟那个肉的，我们一个是其实那2个不是同一个人的，拍到的去拿的是一家的，跑来的是另外一家的，对不对？其实那个不是同一家的人啊，跑来那个是瘦瘦的，去拿肉那是老的，年纪很老。可是他们因为他这个族群是5个大的氏族，他们都有主祭的屋，所以5个地方我们只安排了2个地方。那个如果5个都安排，那更多人了，对不对？我说我只要拍2个代表性的就可以了，就是一个是拍去拿，结果另外一个有跟回来，跟到那个主祭那边拿了一大桶那个竹子的那个糯米酒还有肉回来，那个又是另外一个拍的，它变成只是在说明那个事件的过程，可是它不可能是同一个人，同一个人的话我更惨了，对不对？只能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所以你们拍记录的部分啊，因为你们要拍的那个是可被安排的，对不对？没有那么困难，一部机器求这个画面的好看，不好可以 NG 的，对。不过你一直 NG 啊，被那个人就会很火大，就那个表情就开始不一样了，就开始扭曲了。我跟你讲，因为你打击到他的信心度嘛，对不对？他第一次讲的很活泼，很那个，第2次他一定不对的。你说重来一遍，心情也低落了，表情也会比较差一点。所以最好是你要负责导演的人呢，要不断的去卸除被访问者的那种心防，然后建立起彼此的信任，用很愉快的那个方式让他表现得很好。如果你要访问的东西很悲惨，那么还没有访问之前去谈那个悲惨的事情，先产生心理的暗示，让他的心情很低落，对，这都是一种手法，对不对？对。是，最后2分钟，你要不要统一跟大家讲一下，大家以后有没有做一个不是前任说要跟你们讲吗？不是那个。好，诸位啊，很荣幸啊，今天晚上可以跟诸位聊一聊一些有关于专业的东西啊。其实我很好奇，这个年代啊，还会有谁会对电影有兴趣啊？这个是电影学者没错。我就知道诸位怎么对电影还会对这个还持续有兴趣。我诸位那个背景是哪里？都是在线上的工作者吗？还是说很多是在学的同学呢？都是说在业界的。如果是在业界的，
这个行业的，我们看看。你在哪里？台视。台视。哦，那你呢？我。哎。接案拍片。在拍片，对不对？还有的拍片对。有啊，今年。啊？做到10个1万块。做到了。电影啊，电影就钱很少，制作费很多啊，但是薪水很少。那其他部呢？其他部是什么？有的是学生付的，学生的觉得怎么样？你在哪里？哎，台大。你呢？我也是医师专学院。就是那个总统府那边那个。哦，好。我就奇怪了，那你跟这个有什么关系？没有关系吗？好，这样。今天是到10点钟，那我大概准备一些准备的一个材料给诸位看一下。完了以后呢，后半段我再准备一些几张给诸位手上的那个图表那么我再把它那个再跟诸位说明一下。完了以后呢，诸位大概可以决定一下，是不是这个行业要不然就从此可以出去以后算了。要不然的话呢，你如果要继续下去，可能你的思维要转变。那如果这个思维不变的话，就没办法。好，然后呢，在今天所有跨媒体时代里面，最难，而且是台湾最不具竞争力的就是电影。而且未来10年以内你看不到竞争力的电影。这个是一个最大的所以说，好，我们先逐步的我跟诸位来看一下。好，那个首先就是我简洁介绍一下自己我是那个Ohio State 的蛮早的，1980年然后我都在做一些影视传播的，还有那个全球化的还有趋势的这些东西。那么最近做了很多东西在文化创意产业上面的运作，这些东西那大概呢就是说，我们政府里面推动了几个大型的政策案。很多是我们这边起草，那我们起草到了他们手上以后，就通通不止一个，通通都免掉了好几个案子都这样就免掉了。然后我96年担任过金马奖的这个艺术奖，然后经验很不好。1996年呢，我也是电视艾美奖的国际的评审然后89年是做亚太影展艺术。就大概是整个的一个资源，就说呢，这个让大家，我想跟诸位介绍一下，说我大概的背景经历走向到这个，然后我个人上面也写，我个人有一部分还参与嘉禾电影制作，那我是他们中国电影基金的那个时候，那个是大名董事，反正几个学者们就挂了对，那参与了一段时间，然后呢，也参与了好莱坞的几个片子制作的过程，那越来越走，其实这个经验下来越接触国际，越看到那个人家的玩法跟台湾的玩法是很大的落差，这个是一个最重要的好，然后这样，我现在跟诸位提的，电影还是以前的电影吗？现在这个问题，以前多久以前？不要多久以前，就是2000年以前。就是差不多5、6年以前，电影还是以前的电影，这是一个然后呢，当前的全球化风潮，然后呢，数位科技跑出来，然后呢，体验经济这个名词就跑出来，那电影到底会怎么样的一个走法？这样再来。那我现在很简单的我把几个概念跟诸位勾勒清楚。现在大家都在谈文化产业。那文化产业其实是这样它是以生活方式、价值性、一种社会情境、历史文物、自然景观为什么为素材，有那个素材那个字很重要。然后呢，它必须把它系统化，然后呢把它产值化，然后呢创造经济效益。所以这个呢最主要明确的，大家像观光旅游那个地方的工艺还有这个聚落的古迹啦，然后呢休闲娱乐啦，或是艺术的这成品，
那么最典型代表可能就像那个故宫啊这些东西。那我先勾的这个是不是要清楚一下？后面第二个名词不一样啊，创意产业。台湾啊，诸位看看，你出去以后啊，台湾有一个常常让人家很confused的名词，叫做文化创意产业。那个是台湾胡搞，那是胡搞。诸位看啊，创意产业啊，它是那个文化产业那个大的范畴下面啊，里面有一个小块。然后呢，在那个大小块里面啊，它是以高思维的想象，哦，然后运用科技技术。然后呢，运用高巧思的具象化，它就呈现出来。这个最好玩的例子，等一下再看啊。然后呢，能够创造高附加价值的经济产值，这个是一个。然后呢，也就是怎么样，它是源自于个别的创意、技术跟才华，通过知识产权的这个开拓与利用啊，有潜力的创造财富、就业机会的活动，这个叫做。那最典型的呢，就是设计啦。电影啊、音乐啦、广告啦、动画啦和电玩这一类。好，到这边我先澄清一下，这跟这个后面有关的。所以看一下啊，它那个文化产业啊，一般我们讲文化是一种生活的方式，或是一种价值的信念，或是一种思维，或是一种行为的活动，或是一种过往传承的历史。那他用那个，那么他要用那个。来创造一个产业价值，这个东西呢，在中国大陆它可以做，它很简单，它那个天安门每天早上把那个门一打开，对不对？故宫的门一打开，啪，人就进去买票了。这个它就叫产业，它剩下的文官就把里面好好弄啊，整理。那到了苏州，反正他们就是把街面四面都弄好，然后有人去就到那边去带你去参观园林啊什么的，啊，那就是他的那个，他的经营管理概念就在这个着在这个使命上面。台湾啊没有这个本事啊，台湾的那个地啊窄而且小，那么台湾必须要靠什么？必须要靠高思维的这个东西啊去开创。所以说，诸位喊出来创意产业的国家哈，大部分是英国、纽西兰、澳洲、香港、新加坡，台湾是一个，还有就是韩国。喊出这些的国家的都有一个特色啊，它都是岛，然后空间小，资源少。所以他要靠什么？他要靠他国民的这个脑子去创造财富，设计创造财富，电影创造金钱，然后呢，比方说这个动画用想象去画出来，电影就玩。那这个地方这些东西玩的最好的，可能目前是英国。那美国就不要讲，美国根本提都不提，什么文化产业不是产业，创意产业，我就是好莱坞，就这样，美国人就是这样一个态度，我就是全部打出来了。那真正这些国家是喊出这个人，因为他要靠这个来赚钱。那台湾将来的走向势必一定要这样。那但是今天电影在里面，好，现在就回到重点来了。那个这个创意产业的东西啊，它应该源自于什么？它是在这个下面都有啊，所以这几个产业注意看一下，先等一下往下走。好，我先把这个概念组建啊。这个那个。哈利伍的那个演员啊，那个 Antonio Banderas 啊，他跑去演那个 Shrek 那只猫，第二集的那个猫。然后呢，他为他配音，然后他就后来事后啊，他就表示啊，他说他的意思就是说，原本我以为啊，他们叫我去配音，那配音很简单啊，我就去配音就好了。然后他去配了才知道说，啊，不是那么回事。他的意思就是说啊，原来那个人家那个片场设计好的东西啊，全部都在那地方。然后，但是关键就是要他进去怎么样，把它活起来，要把它活起来，要把它生命化，要把它。那你要把生命化，冷冰冰的东西生命化，你必须要有很高的想象，你要很那个进入那个情境啊，帮他想，要帮他用生命要想出来，而且你要比他设计的呢、想象的还要鲜活，要不然你怎么去感动观众？所以就出来了哦。所以说他等于是他说他费尽了心思去揣摩。然后掌握节奏啊，配合音律，揣摩那个情绪啊，然后呢，用极度的想象去活化，啊，整个用高科技打造的虚拟世界。所以说这个地方才是关键啊，创意产业的关键呢是在这个所有的想象哦。再看下面，这个也是个很有意思的话啊。这个是当年我到香港去开会，那在开会的时候啊，有一些跟那个国际媒体的那个人啊吃饭。
那就在吃饭的时候啊，我就比较爱求他们啊，我就跟一个那个 Warner 的那个 VP 啊 ，Vice President 啊，我就跟他讲，我说你们美国人蛮糗的哈，那个电视机是美国人发明，那搞了半天呢，这个现在电视机全世界的电视都是日本人，然后Sony还卖得不得了，然后我说你们美国人太糗了，结果他就跟我讲了下面那句话，他说啊，一个家庭啊，3年买几台电视机。他说日本人卖一台电视机以后，我们美国人天天卖节目，关键就在这里。未来的产业哦，影视这个环节，如果它作为影视产业的一环，而且它将来我们发展的话，关键就在它是不是一个内容。所以说到今天的社会啊，电影不是电影，电影应该是什么？它是整体影音所有的产业里面一环，它是很重要的内容。到了今天。电影跑到戏院，这个打电器，在戏院里面演，过几天你在 DVD 上看到，过2天你在你家里面的 cable 上看到，再过些时候呢，你到哪拿到？It doesn't matter 在哪里看到，重点是你拿到了那个内容，那个 content。以后的观念是这个，所以说以后电视不再是电视，哦，而是他们整个都是一个内容，然后这个内容要怎么样？诸位啊。这个内容啊，它就必须具备超凡的创意巧思，撼动多元族群的那种力量，它就必须要这样。然后呢，它一方面能够做什么？一方面能够做最大范畴的应用，然后另外一方面要能够经得起时间的沉淀，转化为什么库藏 library， 然后呢做重复又重复的播售、放映、租赁都有。今年的基本累积，这个我解释一下。所以现在看电视啊，前些日子一直到前些日子，那个教父还在 Cinemax 演过，在 HBO 演过，然后呢还在东森电影台演过，还有就是前2天再想想看，那个卫视电影台在播《铁达尼号》，有吧？《铁达尼号》1996年拍的，1996年就拍的，他到了今天他还在播。然后呢，他的 DVD 每3年换一次，还在出。重点是什么？他戏院的钱已经赚了，他拍的钱已经买单了，成本支出了。戏院播赚也赚了，他戏院也不会再去放。然后呢 ，DVD 买租买收。然后呢 ，cable 播一次收一次钱，播一次就收一次钱，就叫做授权播映费，播一次就收一次。然后呢，那个铁达尼号很会经营，他还很技巧的，他不断播，他大概每一年播个3、4次，挑个时间出来播。情人节的时候露个脸 ，Christmas 的时候露个脸，然后呢前几天呢露个脸，然后就收起来了，他就不再播，过2年再播，过2年再播，然后到时候呢那个 DVD 有没有？到时候各种的包装再出，每年的算钱。所以说在那个铁达尼号那个户头下面哦，已经前后已经看他已经拍了1996年到今年已经10年了，9年了，那个户头持续都有钱一直进来，那个钱是一直累积的。未来的产业的经营，电影应该是这样子，你的那个 products 是能够一直累积的。那这个时候你在拍电影要拍计划的时候，你就要想这个，不能够搞到像国片弄出来，戏院的观众看都不看，不看以后你后面还要想说第二个转化为库藏，没人看，没人看。所以你今天的世界，你做电影的企划，一个电影产业的发展，你的 mind 要怎么想，就是出来。然后在Godfather一次，Godfather 1997年1973年拍完的，也得奖。然后持续到了2006年，还在播，一直播。播一次就是一次受那个播音权，播一次一直到现在还在收，几年了？30多年了，32年了，33年还在收钱。那也就是这样，所以诸位看下面出来，影音产品它们内容的一个价值在哪里？这个也就是将来电影事业持续走的时候它的关键了。所以看这个最左边这个它是投资成本越高的价值效益越高的，
在最远的应该就是电影。也就是因为像我刚刚讲的铁达尼号的例子，或是这个那个例子，它的价值一直存在。当然，它的风险价值高，它的成本高，它风险也高，哦。然后再来呢，就是动画卡通。那个动画卡通啊，你看很难想象啊，一只米老鼠啊，都过了快80岁，比你那个祖父祖母的岁数都还要高。他每天出来还在骗小孩子。你知道那个经营是在经营什么？然后一个就不要再跳过来，你不要讲一个史努比好了，已经50岁了。那他每天现在还你看在台北街头，他今年还他的狗年呢，他还在出来过他的日子。然后呢，他过日子怎么样？我们在付钱。哦，他还在持续靠这个赚钱。所以说，它的成本，这个动画的成本、投资成本高，价值效益也高。所以说，很多的动画可以 rerun 又 rerun。那个动画的话，你看那个樱桃小丸子嘛，就是好例子嘛。樱桃小丸子播都播烂了，对不对？还看？为什么？小朋友那个睡觉，对不对？睡觉听那个床边故事，对不对？听过几百遍了，他还是要听。那动画呢，早就播过好几遍了，他还是要听。关键就出在这。哦，然后呢，再来就是电视剧，电视剧是另外一种，它是有如果好价值的，像那个什么现在那个梅花烙，是不是？还有什么《还珠格格》，那个播都播烂了，对不对？同样，你回到那个家里看看那个成龙的电影有没有？现在都还在播。我告诉你，那个已经播过，如果全有 cable 也来到今天，他至少播过500遍成龙的电影，每播一次就是有这个收视率出来，奇怪。所以那个今天你看那个这个产业哦，你自己知道这个产业怎么样？那所以说这个产业将来要怎么样？要定位，这个后面会来。然后再来流行音乐、综艺娱乐它的一个位置，然后在台湾的一个问题了，台湾全部是走在左边这一块，左边这块会怎么样呢？新闻每天晚上拼哦，抓那个赵玉明哦，然后赵建民、赵玉柱啊，哇，天天就围着跑哦，这样没有这个必要对吧？然后再来乡土剧，都是跑这边，然后运动体育，他们都有一个问题啊，都有一个特色，这个 news 新闻的东西啊，因为它要新，要不然它怎么叫新闻？他观众不要听旧闻，所以他要新闻。如果他要新闻的话呢，新闻今天的那个产品寿命是最短的。一个报纸早上5点钟上市了，等到8点钟观众起来有没有？打开了 cable 在看的时候，他那个报纸是差不多就完。然后到了中午晚报出来的时候，他白天的那个报纸大概观众就可以拿来包便当了，或者垫什么包，下午又拿塞鞋子去了，就可以已经可以变这种产品，非常的短，寿命非常短。他谈不到前面我们要求的这个标准，新闻的东西所以说注意看台湾的那个可怕每天晚上8个新闻的频道，疯狂的就锁一个主题，姓赵的或是姓卞的，姓曾的就锁在那个上面，疯狂的聚焦在那个上面。然后呢，所有的记者蜂拥而上，然后只为了什么？抓到同质的新闻，过一天就消失了。你那个 copyright 没有办法用。所以说，今天如果我们走向这个产业价值、经济价值在看，这是整个台湾投资最大的问题。这个体育也是。今天那个足球，巴西对德国一踢完了2-1就2-1了。你要再看一看，了不起，大家欣赏一下球技，来看一看。然后王建民，对不对？4连胜，不错，4连胜。要是你在路上听到4连胜 ，OK， 回家也不看了。你已经知道结果，那个都曝光掉。所以这个问题啊，然后咱们台湾流行那个什么 call in， 对不对？时事座谈，拼命的谈。今天晚上谈完怎么样？你那个明天的议题就没了嘛，就整个就这样消失。所以今天台湾整个的经营注意看我们在流行音乐跟综艺娱乐这一块还有一点，然后过去那边有没有就起不来？可是过去这边起不来呢，台湾的既然现在呢，政府在推动那个创意产业有没有？你们现在的这个电影班原因也是那个2兆双星电影那个创意产业的目的去设这个班的，培训电影人才，我是觉得那样。就是各位看现在是这几个概念。好，说话到这边，对吧？这个概念未来的电影事业的经营，那个 concept 一定很清楚。你经营的是什么？
然后未来的电影，它涉及到了什么东西？那个不是让文人雅士拍一拍，拍完了很爽，把片子拍完了以后呢，就往片库里面一放，柜子里面一锁。我也是导演出去的，然后他的作品再也没有别人看。然后最好不过就是《博士无双》500万，最好已经很好了。然后其他人下去都不行，那个什么巧克力重击是吧？看过吗？67万全台湾，不是，我的天哪，那个票房怎么个拍下去的？那个你强迫小朋友一个人去看一部，大概都。可是同期的时候，好莱坞的电影一下子3天就破个1000万，差距太大了。这个问题就出现说，你的作品是怎么样？好，接下来我想讲，你如果没有好的作品，你必须要把它转为非常好的成品，你要把它拍出来。完了好的成品以后，你必须要把它变成非常好的商品。我既要好的作品，我也要好的商品，这是个关键啊！你看，所以说呢，电影产业的价值链，你就必须一定要把这个链建构起来。第一个是原创，你到底有没有什么很好的 idea？ 这是个原创的东西 ，good story，good idea 啊，一定去这样做。然后呢，你有没有办法把它实现化、现实化，拍出来？拍出来以后呢，你有没有办法呢？有很好的技术伎俩，能够把它发行，发到观众的手上去。然后到最后，你设定你的市场该怎么样？那诸位在今天看啊，今天的国片的状况到这里全部就完了。这个地方出来，找了政府拿辅导金拍到这里就结束了，这就是今天台湾电影的问题。哦，今天的问题，你说国片为什么不好？为什么国片起不来？为什么国片？问题就出在这里，你只能走到这一块就断掉。这个是今天最大的问题。然后这个巴西这个市场，你这2块是关键。为什么？你有什么样的实力啊？你有什么样的实力？这个东西不是你凭人说好，不是文人雅士说好，不是试片会里面大家都说好，不是阿扁来给你钱财手艺说好。问题是说你要让观众到底要怎么拍。然后今天诸位啊，你们都是除了不来上课以外，你今天周末啦，如果你回去看电影，你觉得要休息一下，你把那个报纸剧本打开来，然后你看那个电影全部在里面。这个礼拜Da Vinci Code 出来，前2个礼拜那个 MI3 出来，再马上来了海神号上个礼拜出来，那接下来呢 X 战警就出来，它全部在这里，一系列的出来。你的产品有什么样的原因让观众今天晚上我一定要选去看你？那你的产品够不够好？这是个最大的因素。那等一下后面还会有个因素，就是说戏院啊、垄断啊、这些啊，那个等一下我们再看。所以说那如果说诸位将来决定要投身电影，你对电影有兴趣，将来你不能说我是一个我酷爱电影的，我就要将来要从事电影的创作。No， 你的生命能够开发延续的话，必须在这四个链上面跑，要不然你的作品永远被人拿去了，拍完你就锁在柜里。到了今天像巧克力重击一样，它根本不重击，轻击掉了，没有啦，对不对？那拍的好不好我不晓得啦。那我是觉得他那个程序那个票房是蛮有问题的。然后那一大堆的什么曾经啊，经过什么曾经啊，经过了，对了，这文凭的嘛。那你说好了，这些东西 product 出来，有一点肯定的，那个创作者很爽，我就精心杰作，他都想到只有作品，那个电影不能够有作品，只有作品，而且要有很好的商品，这个东西很重要。那这2个是孕育了好作品，这2个呢是同样的让好作品变成好的商品。所以这个好莱坞的那个制片人啊，那个 Joseph Cohen， 我也是碰了他，跟他聊，他跟我说他说这些人很辛苦的在拍片，创造了好作品，但是这些作品没有办法适时的到观众手上去，这是一个罪过，他认为这是一个罪过。一个好作品没有办法让适时的 reach 到 audience， 不是他的作品不好，要不然就是你这边后端的问题，就这个。
啊，所以这个是关键。就到这边哦，你看这个价值链，好，这个就是我下面刚刚已经丢出来给大家讲的。诸位看看哦，当前电影产业它发展的一些现况跟一些趋势，你再看看哦，我前面讲了，就是说那个价值链，哦，还有它的内容非常重要。现在开始要讲这个问题，这样哦，这个 WTO 影视的开放，多元休闲娱乐的发展，这个很重要哦，造成了影音娱乐超级市场的形成。这个诸位看啊，你今天自己坐在这里，你想想看，你如果工作8小时，然后呢，你回家睡觉扣掉8小时，你剩下的8小时，这个8小时里面有多少的东西在抢你这个时间 ？KTV 啊，去玩电影、看电影对吧？去消费，去什么 pub， 去什么各种的休闲，去什么都在抢，上网干嘛都在这里去 KTV 啊，什么都可以，去都能，然后都在抢你的这个。然后呢，还有，光是你决定今天要到一个那个选一个影音产品的时候，动画，各种的什么战争剧，什么科幻喜剧，什么科幻什么各种的在里面。你好像你今天我们的人好像就走到哪里去了？走到那个超级市场去了。然后你要选择洗衣粉类，千万的洗衣粉你选一个，你可以选。你要去买那个冰淇淋类，千万的，人们好像走到了一个影音超级市场去。关键就在这里，你的产品在这个市场里面是怎么样会让观众进去以后，我非要你到我这里看，谁有办法这样看？达文西密码就有这样，他今天才上来，他已经低潮了，变成是一个话题。他跟你那个 social norm、social 里面的那种潜在欲望勾起来，跟你在那边，变成你非要看，变成这样，好，就出现一个这样的一个问题，所以影音超级市场。那因此呢，有一些你的作品，影音作品，你到这个超级市场是界定在什么地方？所以各位回去你想想看啊，你到了百货公司超级市场去，有很多的货品摆在那里，有的你去看，你觉得那个你也不会去买那个东西。那个洗发精里面，洗衣粉，少说每一种用的根本只有30-40种，你就选哪几种？卫生纸有多少种？你就选那几种。有些品牌你选不选？一样，一个作品到那边去，哪些东西是人家根本不选，哪些东西是人家必看的，好。然后另外我这边补充一下，那个 WTO 里面，这是一个迷失的关键。这个当年在谈 WTO 的时候，台湾把影视这个谈判在 WTO 的桌上把它放掉，因为那个台湾的影视一年加起来不过100多亿，加上电影，加上电视，加起来100多亿。那可是台湾的高科技产业对不对？那一年可能有高达1兆。那这个谈判的时候，台湾当然要保护这个。所以说，在谈判的过程中，他把很多东西都放了，就牺牲掉就是门户大开。那今天有人再回头来喊，或是你们有人喊说，我们是不是可以的？回不来，回不来。你今天只要上台谈判说，你要跟老美谈说，我要把影片要限制你入境，老美马上就惩罚你。那他把301搬出来，就受不了。那个高科技的那个整个产值都有问题，那是整个国家经济体制里面的问题。那个是在谈判的过程，这是一段。就是说你不要跟着那些不懂事情的人去吵，说那个 WTO 啊，怎么可以这样？我们以后要电影什么什么，做不到，台湾做不到，韩国人做得到，因为韩国人到现在不是，韩国人6月1号开始门也要开了，他本来演140多天吧，6月1号开始只剩下40几天，接下来全部要开，一路都要开，因为韩国人的老美是跟他谈判，你Samsung要不要进来？你的 LG 要不要进来？你还要不要跟我们来做生意？都没有，我这边开你进来，我们两边打仗。美国人就在这个地方跟他们谈所以这个是影音娱乐超级市场的形成，还有 WTO 的问题。所以今天台湾不要再提说我
我们是不是回过头来把门户再关起来，或是限制啊保障，不是那个环境。那个在谈判桌上已经强调了，那个谁最清楚？其实经济部的谈判官员最清楚。外表面说我们要保护文化，官员也跟着喊，其实签掉的就是他们签掉的，谁签掉了开始？那个好像是要这笔账应该算到哪一个上面？就现在的越南那个懒人当然这个账应该算他们谈判的最好。那个台湾其实在谈判的过程里面被冲击最厉害的，一个是农业，一个是产品这个被冲击被打对。然后再来还有下面一个问题到了这个语音超级市场的这个环境里面它的运作法就出现了，就变成说呢，我们大家就上个公平的擂台去竞争，然后呢，原则是这样，公平、开放、自由竞争，就要跟国际的人玩国际规矩，大家自由竞争，就在这个擂台上呢，有日本人，有韩国人，有美国人，有英国人，有欧洲人，全部开放，然后大家的产品就在这里自己竞争。这个竞争呢，现在一个残酷的这个经营的现实，因为已经不出来了，现实就这样出现了，就这样。这个是很有名的一句话，请诸位谨记这句话，这是经营管理概念里面最重要的一句话。他说，当处在一个封闭的市场的时候，我的产品只要不比别人差，有利。最好的例子就是以前所谓的那个三台。他们3台的时候关门，今天晚上呢，我只要打过了华视，我就变第2名。那我今天再能够打败华视我就变冠军。你变一个冠军要打败2个对手就可以得冠军。那一般的话，你那个球赛要打多少场赛才能够取得冠军杯他就要打到这样，而且呢，到最后就变成这样。大家比的是我的产品不比别人差就可以。他比的不是说我的产品是比别人好，这个关键有差别。然后再来，当处在全球市场开放的时候，任何的产品一定要有具国际的品质，才有机会升级。这个我再举个例子举个例子就出现了，很简单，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个报纸的那个，你把报纸打开来，你今天晚上看电影，观众消费者大概1个礼拜。可以的，也就1个礼拜来看1场电影。周末的时候他看这一场，他的钱花了很多的地方，还要维生，要什么休闲娱乐部分也有这个部分。你叫他选这个，今天为什么不选到？你的作品一上市，你就知道消费者在那边选。还有，举个例子很简单，咱们大家合伙，觉得说 MP3 现在很红，我们现在我们也来成立一个弄个 MP3 好 ，MP3 弄完了，你一上市你对手就摆在你那个摊位旁边，你就是那个iPod， 你的竞争就马上就是这样。所以你任何的东西一定要拉到国际品牌、国际的那个品质你才能去竞争，要不然你竞争不了。今天的电脑一样，有多少种电脑在那边摆，然后各种价位、各种的定位的电脑都在那边。然后你今天如果还研发一个电脑要上市，研发一个手机要上市，你的对手就是 Sony Ericsson、Nokia。这些对手在那里等你能够打败他们，你才想办法，你才能够生存。就是然后一定要好，而且不只是品质好，而且还要找 RAN 来代言才有办法，才叫好。他那个叫 Pentax， 那个要找他来，那才有办法。要找王力宏来 ，Sony Ericsson 代言，你才有办法来竞争，要不然没有办法。那所以说今天台湾的，你看怎么办？你再出来，就这几个条件，台湾都不具备。然后呢，台湾 WTO 是自己开放掉，加上一个产业外部的因素，整个台湾现在呢走了什么高喊的这个本土化的风潮，去喊本土化，然后呢把一个现在外面这个时局是一个全球化的风往里面吹，然后呢我们内部的时候呢就喊一个本土化，喊一个本土化就把那个全球化的风潮自己往里面躲，就整个锁在一个台湾岛这个市场。台湾是一个在很多的地方，它是一个封闭的市场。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问题在。所以说这个稍微大好。
接下来啊，我再谈一下那个数位科技的一个冲击啊。到前面啊，诸位看看有没有特别什么问题？到这边有没有什么特别的问题？那个这个地方还有这个讲到这里，一个最大的关键啊，是你经营这个语音的产品，你是在经营内容。尤其今天的音乐产业，它就是一个 content business。哦，它所有实体的那个通路的收入全部被打掉了。那它今天就是一个 content business， 而且它就是一个 copyright business。它今天靠活的唯一的一个保障，音乐产业就是靠那个 copyright。如果 copyright 崩掉，它就整个散掉就垮了。那今天的电影也一样啊，今天的电影啊，它就是一个内容产业。而且呢，好莱坞算最后出来到下面啊，在这个地方，他的片子敢投那么大，一部片子大概1亿，1亿的投资下去，他敢投资这么大的一个金钱。那问题就是什么？他越投越大，他越什么？要赌什么？要赌高成本、高风险，他要赌这个，然后变成他的产品常年的行销。所以说，你看很多好莱坞的电影啊，他在戏院首映的时候是赔掉，很惨。可是他如果不急的话，他细水长流慢慢卖，卖完了 cable， 卖完了 DVD， 而且不止啊，他在美国卖，美国卖完了，新加坡卖完了，那欧洲卖完台湾卖，他慢慢这样收啊，10来年他渐渐把钱也可以搂住。哦，他愿意赌这个就在这个地方。哦，那台湾的话就出现这个问题，这个东西是怎么办？哦，这一点也是一个问题啊。再来这个问题就出现。所以说，诸位看啊，这就是为什么啊？为什么这两个环节啊，在好莱坞啊，现在的制片成本平均是5600万到7000万，这个地方两个加起来，但是在这个地方他们可以花，现在已经到1比1了，就是同样的制片花了7000万，大概这边的宣传大概也是7000万，可以做到这个地步啊。那最大的问题出在这个地方哦。然后这个诸位看看啊。你仔细回想一下，达芬奇今天晚上上的那个前几天的你多久？你多久以前就在戏院的一个预告栏？7个月以前，去年的暑假，他已经预告了它。然后呢，你多久以前已经看到 Tom Hanks 要演这部片子一些花絮？然后呢，又是说告诉你说罗浮宫首度破例开放给 Tom Hanks 来演，讯息就出来了，那个在几个月前，半年前就已经出来了。然后你再看看说那个他在上演的最近里面，红球里面多久这个看法出来？然后你到了那个新产品去看看，它里面跟那个 Hanks 那个结合，有一个达芬奇那个蒙娜丽莎的专柜，你去看看那天晚上你去看看，哦，然后去结合，你看多少？然后到了今天，他动员了多少人在各地做大广告？你看那个电视里打了多少广告？他的钱花在哪里？后面的这样花在这里。那台湾是这个地方拍，找了这个辅导金，对不对？一拍完以后，这边滑上海，就不得了知道，那个能够做，有时候上片的时候很喜欢，观众都不知道，下片的观众也不知道，有这部片子观众都不知道，那就出现这个问题出在哪里？还有啊，音乐界也是啊，音乐界在当年比较景气的时候，他这个地方两个大概花了500万，他这个后面可能到1000万。那好，那个大一点，像蔡依林的话，那每天可能高达1500万，这个原来制作的成本的3倍啊。然后到最后啊，这个产业把这个价值链要拉起来啊，在这里。然后这个图表呈现一个讯息，这个讯息啊是这个大陆的一个很有名的制片人，叫王中军啊，就是那个《天下无贼》啊的那个制片人，他跟我们讲一句话，他说今天这个台湾啊。电影的不景气啊，就是没有理解这个环节的意义。然后呢，他说啊，其实应该懂一点，这个世界上找一个好作品拍一部电影很难，但是呢，一个好市场更难。今天的世界里面其实不缺资金，永远缺好的市场。然后他说，如果我要找人家合作，我不会找当地最有钱的，
而是我要找当地最有市场能力的人。概念很清楚，有钱人到处都有啊。你今天李安红了以后，叫那个3亿台币、5亿台币，让李安再拍个《卧虎藏龙》是问题吗？台湾人捧得钱来的多得很，不要钱，人家不是要钱，要的是最好的超过市场能力。到最后是 Sony Columbia 能够做，也就是因为 Sony Columbia《卧虎藏龙》才会全球有什么4亿的收入。如果他把它还给了，他把它交给台湾中央电影公司去，那就挂了，那就绝对不是这个局面。你给香港人也不是这个局面，到最后就是在看你是哪一个最好。所以这个环节啊，要看一下。所以说你今天看音乐是怎么样，你今天看电影都是差不多。所以你看这头段跟中哪段这样的一个鼓励找好的作品来。拍电影，能够把这2个东西好的变成到有效市场，让观众接受，这个他们认为更难。现在这个部分在电影上面是有趋势，逐渐超过前面的制作成本，后面加的钱逐渐下去。所以你看那个达芬奇扣，你就想，我操，这么多钱，电视上拼命打广告，是这个样子，你就想当然他可以有异业结盟啊。他又找酒来赞助啊，找什么要这样做。但是不管了，你就看他那个怎么做得下来。所以这个是你关键。可以吗？这边可以怎么样？我一半要毕生退役了，这个翻译也不要了，明天就开始不要了不好弄。主要的一个关键，因为台湾进入了全球化的这个。怎么样？就是大陆盗版那么严重，可是大陆市场那么大，那将来我想台湾的发展应该是往大，台湾人制作影片的发展应该是往那边。那就是你对这个有关系？因为他们盗版很严重，对。我们先跳开情况，你看那个盗版严重，那个大陆的音乐市场，音乐那个盗版厉害，所以说那个大陆那个正版 CD 在那个大陆跑。很多我们这边台湾那个算了 ，CD 就送你，没有用啊！我说我授权给你，你跟我讲，你说我卖了20万张，我怎么知道你卖20万？你搞不好给我盗了几千万张，就出现就这样。那音乐产业转变什么？他们开始经营大陆的演唱会市场。那么蔡依林在这边打歌打了一出歌了，你看过一阵，砰就跑到大陆去了，因为演唱会的市场我去收了什么 cash， 我就是收了门票。那一张门票就是400块人民币，那个算是 average 的票价。那400块人民币的话，相当于3张 CD 的价钱，在大陆卖的话，那他那个体育场，他们那个大陆夯啷一下就来个几万人的体育馆，那一满的话就是1-2万张，它就相当于在台湾那个周杰伦稀稀打歌3个礼拜下来是破20万，卖的那个 CD， 那不错了，我觉得那不错了。你看到大陆去，他2场就破了台湾这个记录。也就是说，这个盗版的问题会 shift 到音乐产业开始走不同的市场。那他会发现中国大陆那边是一块演唱会市场，他就会到那边去做。那同样，你回来问一个问题，就是电影 idea 一定要这样转。那音乐产业它能够转，就会发现一个很微妙的关系。音乐今天主要是掌控在那4大跨国公司上。Sony、BBC、Universal 这些人，那这些人还有汪洋，他们是有目的的。当年台湾有水草人他来，他觉得台湾市场不对的时候，就直接就转。所以说，为什么汪洋一下把天后都签下来？他去经营中国大陆。那今天出来了，台湾的电影本身是处于一个弱势，你要 shift 的时候，而且电影的产业很大。那要 shift 那个资金各方面，你只要一移动，你光不要看一个问题，我马上就讲。那个我问中国大陆的官员，我说现在台湾，你不是说我们是同胞吗？那你们可以让我们来啊？那个大陆官员讲，欢迎啊，当然欢迎啊，你们就是我们同胞啊，来欢迎你们来，你们找人来谈，我们跟我们谈谈，怎么个谈？现在谈的谁去谈？叫国民党去谈，国民党叫连战他也不可能。因为这个项目
变成是一个商品进出的一个项目。那现在的执政党可能连三通直航都不可能，那你这个怎么谈？然后当大陆就是跟他谈你总是你的影片进来，进关出关的事情，那么拆账分账的事情，然后我们还是要检查的问题，因为他还是把它当意识形态的，他不只是检查你，他自己检查的更严，那就是有这个困难。那这个谈了半天就动不了。而且最大的问题今天卡在什么？台湾是走向全球化的时代，我们内部的思维、政治思维、经济经营的思维是逆向的，这是一个最大的问题。不是影响那个市场被人家去做结合。可是音乐产业台湾做的变成还是唯一有竞争力，为什么？它已经形成了一个它的模式，唱歌的、词曲、艺人，台湾周杰伦啊、S.H.E 啊这样已经形成了。然后呢，中间的发行跨国公司做，跨国公司跑到大陆，大陆人不太敢惹他们一惹就是变政治人 WTO 键，就叫谈判键。对不对？然后呢，市场是在中国大陆形成一个这样的一个模式。那电影没办法，对吧？那台湾除非台湾的电影全部要这个跨国公司来经营，那跨国公司看到台湾他们也痛，因为就回到那个产品的竞争力不好。所以说，诸位有没有发现，从那个双瞳理论，就再也没有什么外国人来去投资这个片。哥伦比亚公司要投资双瞳，又投资那个卧虎藏龙都还蛮赚的，为什么后来在？我就觉得其实没有赚。卧虎藏龙赚，卧虎藏龙是他拉到河，那是赚。双瞳其实没有赚，双瞳其实没有赚。台北的票房3000多万，其实那个他们讲的没有那么多的钱。那可是他拍下去的成本很高，所以那个双瞳对他而言是一个非常双瞳以后就觉得台湾都没有在碰，双瞳可以表现这个。所以这个是一个最大的一个问题这是台湾内部也不对劲，外部也走不出去。诸位看，这个跟台湾整体各个产业的差不多的问题。好，可以啊。然后这个也是个关键台湾在 WTO 的处境，然后内部那个已经超级市场，超级市场对谁有利？对消费者。意思说消费者他可以多般的选择，他可以跳过你的产品。然后他可以怎么？他可以找更好的，那么他可以找这个日本货、大陆货。所以你会发现，现在观众自己有选择，看卡通看日本人，看电影看好国人，看剧看韩国人，看偶像找日本人去。你看他自己会选了，已经在自己去选然后看历史剧看大陆，就这样。你看他那个消费者自己在选，他的选择。然后你说看到台湾电影吧，然后呢，将来到 Cable 去看，就到 Cable 看不要钱，那结果你的产品就变成那个价值，就变成这样。就说呢，我不瞒你说，蓝色大门当年我还没看到，后来我也陆陆续续分8次看到，为什么？我在公视上看，然后我也记不得我是哪一个顺序在先看的，反正总是把它拼装完了，就变成一部电影，就像被我这样消费者。看电影是一种娱乐跟享受，而且是一种艺术，就对我而言变消费，你知道？然后你鼓足勇气叫你到戏院去，还是不想去，尤其碰到侯孝贤的电影，绝对不去。好像出现这个。这个图表我跟各位说一下，还有一个这个你看看当一个电影的东西，一个新的科技蹦跑出来。你看，光是对这个创作者就是一个大的，跟那我律师呢，我那个是个好朋友他就跟我讲，说你我很难相信吴宇森，他是个不会电脑的人，不会开车的人。我说你大导演你不会用电脑？他说我不会，我只会用电脑，就是按开关，我就会这个功能。然后我说，我那你怎么办？他说。我的助理都帮我弄啊，然后呢，我为什么我问他？我说我建了团队，我说以后跟你联络啊，我说来，你把你的email写给我，email，我没有email，我不会email，我说我不会，我不会电脑，然后我说你没有看没有看到，他说有，他不会开车，我说那你开车怎么办？他说他女儿到处去，他女儿变成他的助理制片，但是他跟我讲他说那个数位科技对电影制作这个地方。
创制。他说最难的倒不是这个硬体器件的一些掌握，也不是那个硬体的东西掌握，这个倒不难，那个工程师也都会。然后他的助手工程师都很优秀，好莱坞里面这种多很。那而是什么？难的是什么？是从企划到拍摄，再到后置，整个流程那个美学的思维全变了。以前拍电影的，你跟演员一定要对戏啊，没有演，他今天不一定要，到时候用别的意思。那电话那个感觉就不对了哦。然后呢，有的时候两个人追杀要跑来跑去，那不必了，一个人自己在那边空跑就可以了。到时候再叠到那个跟第二个人叠起来，通通做起来。哦，他就觉得说这个整个的那个质感就没有了。可是为了电影拍下来维系哦，然后再来那个徐克哦，他讲这句话呢，是我当时哦碰到他，我就碰到那个蜀山啊，他拍的那个蜀山演的，那个还真的。然后他就跟我讲，他说哦，数位科技对电影制作者最大的冲击是什么？是大胆持续的去干嘛？尝试超凡视听景象的可能。它是怎么样？就好像你拿到了一个新的工具哦，你要玩玩看怎么样？这个数位相机怎么可以玩得好，可以照出来光影，对不对？他说那个时候数位科技的可能啊，让他觉得说我来拍蜀山看看，咱们做多一点实验，他练一练。那么我练会了怎么样？结果那一步全练垮。他就觉得说这个，可是到今天啊，在华人世界里面，掌握数位科技的最能手的一个就是他。为什么？因为他前面连垮过3年，这是一个死亡经验的人，哦，就是要去尝试这个，就是其实他现在是最厉害的一个，就掌握这个 tech， 所以注意看哦，这个地方我把他们几个人的话讲讲，你看看哦，传统电影的一个流程。筹销企划要6个月以前啊，然后拍摄就是4个月拍完，然后呢后制做4个月，剪配音、冲印对吧？然后做一个企划宣传上映，从头加起来1年多，这是传统的做法。那以前在好莱坞的那个片场时代啊，都是以前邵氏电影时代更快，差不多半年就出一部，半年就出一部，哦更快。他说可是到了今天啊，最困难。那个筹销企划募资这个阶段，也常常很多片子花2年。铁达尼号弄了几年，用就是前段，然后那个魔戒弄了10年，啊，没人要拍，没人愿意做这样玩的。然后呢，设置注意看，设置没有变，还是4个月，搞不好有的时候设置更紧，特效就做了。啊，你那个 Julia Roberts 时间搭不了，你不要来，我就找人去先拍他。等到你有空的时候，我就把你叠上去设，就更方便、更快速哦。然后呢，后置现在加上特效，8个月要做那个特效加上去，然后呢，企划宣传做花了8个月，平均了这个数字。然后等到它上市的时候，这些作品就是我讲的铁达尼号、魔戒，像金刚、像 Shrek、像冰原一体，这都是新的作品、新的形式出来的。然后各位看看。这2个哦，这2个几乎是3G 电脑动画，是很新的点子。然后这些你看铁达尼号那个震撼的，那个是当年，然后魔戒，不对，这个魔戒是戒指的戒，对不对哦？然后像金刚这些片子，然后金刚是最近，等到你看到金刚的时候，你觉得说那个不是好不好看的问题，而是说电影可以这样拍啊，就是几乎是把它画出来的。哦，所以你会出现说这个一个数位的时代啊，光是一个科技来，细化的阶段里面，你开始要想不同的做法，这是一个设置的技术可能在变，你用的器材在变，加上有特效可以供理论，然后呢，细化做宣传，然后应演的形式也变，不只是戏院，各种的形式开始，光是这个就造成它一个这么大的一个冲击。那从经营电影的人风险就更大，为什么？在这个形式里面，那个变成数位讯号，那个盗版就更方便，所以盗版变成一个新的议题，而且这个地方的威胁是盗版。哦，出现在以前的话还不会这个问题，啊，现在出现在这个上面。哦，然后呢，最大的呢，到今天硬点也是一个很大的威胁。哦，所以你看这个整个的状况的转变啊，相当大的一个局面，对吧？
然后你看那个，我就附带提一下，对音乐而言啊，也是另外大的一个冲击啊。以前的话，我举个例子，我说以前的话，那个周杰伦大概还没出来啊。以前的话，如果音乐工业的话，他要做出一个音乐的这个作品，他的模式啊，他就是找周杰伦来。然后周杰伦来以后呢，我就签你什么音乐约，那是因为你要去演电影，你要去广告，是你家的事。所以音乐这个周杰伦自己可能有一个自己的经纪人，那他会音乐的约就签给谁？签给比方说黄亚啊什么女歌手，他不是吧？他是签给那个啊，就去签，就是这样。签完了以后，词曲写作、录制鸦片，然后呢做一些企划宣传 MV 啊，电台打歌签唱啊，然后唯一的就是这个 CD。以前音乐工业界里面赚钱，如果我赚了100块，80%就从这个 CD 这个产品贩卖出来，就是那个地方出来的。那是音乐产品里面主要的，这是以前啊。然后你看98年以后，这个怎么冲起来啊？然后周杰伦，他一定要掌握全经纪人。那么以后要卖的是要卖什么？是要卖周杰伦，不是卖周杰伦的 CD， 不是这个。然后呢，词曲写作还没变，录制鸦片还是一样。然后呢，企划宣传就是宣传，有的现在用网络宣传一样哦，结合下面整个变。然后呢，授权啊 ，KTV 啊，跟媒体做合作，拍电影、拍唱歌啊什么。然后呢，演唱会我刚刚提的，这是最大的收入。网络啊，还有联通手机的那个，因为那个授权1季啊，他们平均可以5000万，一个公司1季的话5000万。然后呢，这个 CD 现在 CD 的贩售已经不到10%了，它的收入，这样。所以你看这样一来以后，到最后整个音乐产业啊，它要经营的是什么？他要经营这个周杰伦这个符号神话，利用他取得这个，利用他人家来要找他，利用他来做电影的合作，利用他什么开演唱会、网络各方面，就是要靠。所以今天呢，不再是那个贩售这个哦，今天靠的是这个符号图像，不是绝对只有他那个哦。现在那个唱音乐界要经营的是靠这个。哦，那整个你看，光是这个的转变，像电视啊一样嘛，一个数位化的、数位科技的来临，拍变了，传输有没有形式也变了，接收这边也变了，还有储存的方式也变了，整个在冲击这个。那这个在冲击的时候啊，那个对电影界的人啊，听到他们两个人的话多重要，对不对？他们两个，那个你在这个电影产业里面。你拿到数位的技术，你要开始不断的尝试，要拍到怎么样做，这个那我们台湾一直在做这个，现在玩不下去了，而且经不起来了，就出在这里哦。这个现在的问题就出在这。好，可以把这个科技的这个冲击啊，现在就变成说，台湾我们电影界里面他们的创作，你开始要换什么？换东西了。以前是拿毛笔写字，今天是拿签字笔写字，或是钢笔写字。你要从毛笔换成签字笔、钢笔，这样一个不同的形式的转变，创作形式。那当这个年代，如果你还在坚持说，你看我要拿毛笔写出笔法的劲道跟力道，那个美的那个字形美的那个，也没错。那黄老师还想想办法，你不能自己在自己的案台上自己写。这个书法，文艺美，对不对？要花了钱，你总要想别的办法，对不对？就出现一个这个好，这个方面啊。再来，另外一个就是体验经济的崛起。这个体验经济啊，它是什么？就是说，它跳脱了用原料，然后制造、服务这种思维的公式。就是我笃信我的原料好，或是我笃信我的手工制造。或是我笃信我的服务、售后服务，不，已经不能这样，而且要什么？想象巧思，他将商品作为一种人才，然后呢，开创高附加情境的一种经验价值。所以说到最后，等一下我解释一下，到最后一部电影啊，它既是作品，它也是一种媒介，一种媒介什么？
供观众去 enjoy， 然后呢开发不同经验。所以说呢，一个电影的作品要让观众呢心里要感受，而且还有什么附加的价值，这个也才就是这样，今天才有办法把消费者勾引到戏院去看啊，再来很快。好，这个解释那个体验经济的问题啊。假设那个乌龙的茶品，诸位，英国人是非常爱喝茶的，英国皇室到纽约都不会派人到台湾到福建采购茶叶。那个时候他们的茶叶第一级，他认为是初级原料，一斤买下来那个参加的茶一斤就2块钱。然后呢，烘焙好的茶叶做好变成商品，一斤大概呢10块钱。然后呢，可是如果设计包装后的茶叶里把它弄好精致化，像我们刚刚去拿那个茶袋，对不对？如果那个茶叶可是经过你那个铝箔包，你吃开来那个一斤就变100块钱。可是等到呢到那个 Harrods 那个很有名的百货公司喝一个下午茶的时候，一杯200块。那今天呢，体验的经济就是价值要不断的附加上去。好，对吧？你看电影一样啊，这是一个体验的情境的一个进步的入口。那在这个情境里面，电影它是坐落在这里，坐落在这里。像教育的，比方说让小朋友扮演一个去学习到什么，学生常常会说英文系教育，给我们演一个哈姆雷特，让你们练英文，这样子。然后这个是比方去出国，这个可能回家看电视，这个是要极度积极的，而且沉浸的打电池。比如拿到东西，这个东西是要这样。你现在电影一定要有一个能够吸引观众，要沉浸在里面。吸引观众能够积极的让人着迷，要积极度的来着迷。你不能电影绝对不能跟像电影一样，观众嘛可能回家片子打开，那么看 TVBS 的新闻也可以，或3D也可以，东森也可以，搞了半天他们都在做什么样的竞争？做同质的竞争，就是今天做同样的竞争，同样竞争在做什么？是做业绩的。这个在竞争是在开创的。所以你看这个问题啊。好，那所以说各位看刚刚这边的意思这样那个电影今天不能只是电影。我今天问你们今天你生活了一个下午，你出去看一部电影，有多少人是为了说，我今天2点40一场电影，我2点钟出门，2点40买了票进场，看完了我就回家走。还是有很多人今天看电影是觉得约了朋友，我们去看看电影，然后到对面的星光三月逛完了要不要打个电话叫谁，我们再来聊一聊。然后今天出门一下午看的电影是一个下午的事情，或是一个晚上的事情。好，这个流程里面做了很多不同的这个事，也把亲戚朋友都在聚合，或是消费，购物，你自己回家再想想看，今天的电影它不只是内部的求美学创作，它在那个外围就是那部电影一定要怎么样。所以今天同样回来电影是在哪一个情境里面，在这个社会里面对消费者而言，他在消费的经验，他在经验的什么？他是在经验的时候看电影，他要看。他觉得说早就以前就跟朋友约了，我们一定要去看大电影，早就想好，他很期待的去看。开的时候，我们下次我们去约礼拜6见我们看完了以前还可以去大家聊一聊，那在干嘛？买多少要买的东西，他是这样一个故事这样去做的。电影不能只是电影，电影要最后面那个蓝字要高附加情境的经验，它是要结合。所以说到最后这个为什么这样？全世界电影都跟什么结合？消费者。然后跟什么？跟生化，或是跟什么娱乐圈的，这些东西去做结合。这个就是今天的趋势。然后你的电影放在那里，是不是让消费者今天觉得他一定要来看？今天的电影的情境可以吧？这个问题这个应该不难这个有关于体验经济有一本书嘛，对不对？
有个叫《体验经济的时代》，有一本书，哎呀，那本书不要看，你去到那个书店里面站一下啊，你就把那个前面那个序言那边看，就可以，那本书后面就都不要看。但是它一个概念，它就是讲一点这个概念。哦，所以那个书也不要买，你就是把它懂得就是了。哦，反正就是你今天在经营任何人，要把那个高附加价值的东西经营。然后呢，电影呢，不但是声光、美学思维要好，而且它的秀，而且整个的呈现，它必须有共同的高附加价值的东西在里面。哦，好，然后回到竞争哦，这个是他那个描绘他这个啊。好，到这个上面，回到现在来，当前哦，世界文化产品的这个体系啊，是由隶属美国、西欧、日本跨国企业他们主导的。然后呢，他们仗势的，它不是单向优势。比方说，我有头效型，不，它不是单向这个，对吧？他们仗势的不是单向的，是成本，或是科技的优势，不只是这样，或是人员某一个人的优势。他们是一个什么？一个靠近百年、经络累积的品牌。他们是靠一个品牌。所以到今天，诸位啊，如果你听到说迪士尼的话，那个想象空间很大。然后我今天讲说是中央电影公司的一个作品，你的想象弱很多啊。哦，然后呢，这个品牌啊，它其实是一种普遍。具备普遍认同的什么？一种符号意象，是 Disney， 是 Sony， 是 iPod， 是 Apple， 哦，是这些东西都在你脑袋里，哦，然后呢，它的在这个品牌的符号后面，它有一套完整的结构，就是我刚刚提的那个价值链。当然，它资金是有，它有创意、生产、发行、贩售，哦，整个的价值，它是非常完整的。它一套下来，所以说到今天你去看啊，Hollywood 有这个能耐。礼拜五那个达芬奇要上映，它全球可以同时做，宣传同时进行，全球56个国家同步点打出去。哦，那套经营模式很厉害啊，很厉害。对，这些跨国集团啊，他们可以向那个国际金融机构取得巨额贷款。所以说你可以看国际，它可以去取得贷款，银行会贷款，因为它开的够大，而且够保障哦。然后呢，用来吸取最具潜力的素材，它花更多年可以买好的题材，买好的素材，然后呢，聘雇顶尖的制作人才。哦，哪里的人好，我就找谁来。吴宇森好，我就从香港找你来给我拍。哦，大家觉得不错，就找吴宇森去拍《Mission Impossible 2》，为什么不可以？他不在乎你是台湾人，你是外省人，只要好人我就来做。问题就出现在这里哦。然后呢，企划周密的跨区域发行跟行销的布局，这个我刚刚讲的那个达芬奇的哦。那么在最优厚的条件下呢，他做了一次化不能啪就这样上来。所以说啊，记不记得啊？礼拜三晚上那个达文西密码对不对？做手艺在哪里做啊？在台北市立美术馆做。那天晚上还有台风下雨，然后每一个又是名模啦，又是达官正要的，通通都像一个今天晚上有盛宴，一定要 dress up 去。为什么要看一个达文西密码？主角也不在，创作人员也不在，反正不管我们直爽，大伙人看手印，就这样，就这样啊。所以他那个仪式化的那个功能很强。哦，然后呢，把那个名模什么都找来，把那个通通给，这是他的能力哦。然后呢，他们甚至可以以全球本土化作为先词哦，进一步吸纳不同国度的那个山川景物啊、人文素材、创作人才，他都可以收获。然后再回忆西方的价值意涵表现的模式，然后呢，透过他的行销再出来。所以说最好的例子啊，就是那个卧虎藏龙啊，就是北平的。他可以把那个用字、经用什么都弄过来，然后呢，他重新再 output 出来，把它炒制出来，他就是就靠这个东西出来。哦，那你今天中国大陆不错，我就投资你中国大陆做。哦，所以说他们也投资什么？投资英雄，然后投资这个十面埋伏是 Miramax 哦，英雄是
也是牛奶早餐，我觉得也是牛奶早餐。然后他们只要不错的，他们都来做，都来投资。然后呢，他还跑在台湾做双头，做了一次不好就砍。他就是这样一个调整OK。然后呢，这个就出现了，到底谁的竞争优势怎么样？可以看一下这个其实叫做微笑曲线。有的人呢在讲的其实应该是微笑曲线，看谁讲。那这个就是我刚讲的它这边的高附加价值非常高，资金研发专利这是一个优势。然后呢，品牌发行跟行销这是一个优势。那中间这个生产制造，其实已经不是一个最重要的关键。那这个他们用在那个高科技产业里面，这是一个典型。所以说呢，美国人那个Apple， 他研发出来以后，然后呢，他丢给谁做？丢给台湾人做。台湾人做完以后呢，这个品牌就再也跟台湾无关，就跑到什么？跑到 iPod 去做发行。结果到最后出来以后呢 ，iPod Steve Jobs 每个产品公布的时候都会有个记者会，展现它最神奇的功能。然后呢 ，iPod 就会被写成说哇，那个精巧美学的一个什么什么，然后人工什么美一致的设计美学什么都讲。然后问题就是他靠这两个，这样。然后呢，电影也是，注意看看那个功夫有没有 ，Sony Columbia 有这个。然后呢，他生产制造的时候，他给谁做？拉到上海去看，在一个 studio， 那个制作很便宜就拉到那边做。完了以后呢 ，Sony Columbia 安排全球发行，不，那个全亚洲在发行。所以说这是整个运作的模式。那卧虎藏龙也是，卧虎藏龙呢，它有的是这个部分。完了以后呢，他拉到中国大陆去拍。中国大陆拍呢，他可以找不同的工作人员、不同的组合去做。做完以后，他重新去做发行。在电影上面，其实也是这样。那但是在台湾我觉得那个台湾的电影产业讲到前面过来的，出现一个问题，这个台湾普遍的这个项目，这个地方拍的大概数位科技也差不多，也掌握不了。到这个地方品牌的，就变成台湾的困境，整个在这个价值曲线上面就整个荡下去。这个是一个最让人家shock的事情。台湾目前整个处在一个这样的环境，可是同样今天晚上你的对手，我讲的 Sony 或是 Columbia 或是 Warner Brothers， 他们是不同的。同样今天晚上在变的所以说这边所以你看今天全世界欧洲人他向全世界卖不可比 Museum， 他卖红酒，他卖 Gucci， 他卖 LV 什么都卖，他还卖一种什么叫生活风格。什么风格？喝咖啡一定要在那边喝，这是一种 style， 一种 lifestyle。他们卖这个，然后日本人卖什么？卖元素，卖星光三月星光不是星光台湾，它是3月他卖3月，卖樱花季，卖拉面，卖什么什么的，你看多少人疯得到这种东京什么什么。然后呢，韩国人卖什么？卖电玩韩剧，然后把韩剧的场景一起卖。疯狂的那个人去卖，然后呢，有的人也自愿做师奶的被杀，做师奶的去找那个用上培训跟日本人也一样，疯的要命。然后呢，美国人卖什么？好莱坞 Starbucks 然后还有什么 iPod， 然后这些情境都是跟人的生活都连在一起。现在问题说，台湾有什么样的 lifestyle 去卖，什么样的 image 我们去 promote， 什么样的那个场景，什么样的那个意象，什么样的那个 products 作品，然后去连接我们的生活价值。搞了半天诸位危险的日常人们的生活价值跟他们连接在一起这是很当然的，在台湾这一点最可怕是。老百姓自然很自然的看到好莱坞电影是很正常的事情，然后去买一个皮包，一定要买个 LV 或是 Gucci， 这个是一个很当然的事情。重点是在这里这台湾人到最后过来的问题就是说，我们这些日常生活的价值信念跟连接跟什么连接？跟自己连接什么？
这个也是一个最大的问题。如果这样不行的话，那个电影没办法搞哦，没办法搞，尤其文化产业没办法搞哦。然后呢，电影产业需要完善的这个价值链它的建立，还有品牌形象的创塑，这个是需要的。那么这个当中要懂得如何呢呈现创意，如何制作、流通、发行内容，这些东西都通通要掌握。然后呢，要把它怎么样？这些东西要换成什么？换成这个各种内容形式换来什么有形无形的财富，一定要换这个，要不然搞不下去。所以说总结在这边啊，在这边总结的啊，我刚刚跟各位同学讲，你爱电影是一回事，你看电影是一回事，然后你拍电影是一回事，然后你经营电影是一个要命的事，今天都是这都是两回事。然后你爱台湾是一回事，你不爱台湾一回事，但是大家确定爱看好的电影，这个才是最重要的事，变成出现这样。这几个都是今天你看到的一个最重要的发展。然后再来，那台湾的电影不能够只想我有很好的意象，我有很好的表述，那么很难，因为你的今天晚上同样戏院跟你打对台的，它是建构完整的东西的对比，它就是同样抢一张票的，就是这么一张票。所以说当它可以破亿在卖的时候，你的作品卖出到100万台币的时候，你就知道怎么回事，而且很现实。马达加斯加在演的时候，红孩儿同时在演，那两个票房，一个是7000、6000多万，一个是500万台币。那他号称这边是号称说全省破了1000多万，有吧？那个加起来全省都有。那个马达加斯加在全省，它是破了1亿。那你就搞了半天，你这个今天经营的这个东西在哪里？所以说讲到这里其实就到这儿。所以说那个结论是这样你们这个班开这个班，显然是政府希望将来能够活过来，所以他开这个班。要不然今天大家丰衣足食开这个班干嘛？不就已经好好的管理那么多的，对不对？因为世道不好，要开这个班。然后诸位呢跑来这个班，可能也是觉得说，世道不好，还有机可乘可为，要来做一番事业，我跑在这里。所以这个也就是我们今天会在这边混，这样很正常。这个局势不好，诸位在这边才会有必要。这个局势很好，叫诸位在这边干嘛？没你们玩了，大家玩好，钱都我赚了，还玩什么？那因此今天的局面你看到是这样 ，OK， 玩出一个什么样的新局面，那个就要看诸位，50%要看诸位自己要怎么创，50%要看外在的政治经济局势。这个政治经济局势如果没有办法跟整个风起云涌的大华人潮流去结合的话，没得玩。这个是我们现在整个政治气候逆向而走，这个没办法。那个不只是电影产业，整个很多都是这样。还有，那50%，如果这个50%如果没有办法全面，你把那个市场拉开来，你没有办法能够吸引到更多的资金投入，然后你的产品没有更好的行销管道网建立起来，你也没办法，你也玩不起来。所以说到了最后，今天韩国人、日本人、大陆人逐渐都有影片在外面放，因为它的那个产品的质量全部拉起来。那台湾的这几年，你会看这个局势就在这个局面，然后困在哪里？有些很多的影片，不要想说到外面去赚外汇，有很多的影片台北市的信义区都走不出去，上了几个厅下不下来。你不要说走出去赚外汇，连那个信义区的西门町都走不出去，就出现在这个局面。那这个局面是不是要玩？可能在这个局面，诸位有这个班，在这个场合去来，所以必要性可能在这里，看你们怎么玩出来。因为已经到这个局面了，应该看怎么玩才玩得起来，要不然的话就垮了，对不对？就差不多就可以好。那样的话，这个班就可以另外一种形式可以解散了，对不对 ？Dissolve， 融掉，这样。好，看看出有什么问题没有？刚刚这个有没有？有没有什么特别问题？所有的人打个岔。所以刚刚这位同学他问的，就是中国大陆的问题，那是一个关键。
那是一个很大的问题。那你不去利用它那个市场的话，我是觉得大陆现在越来越也不太在乎场的。我几次去开会啊，10年以前、7年以前、5年以前，然后2、3年以前到最近去，他越来越不急着你了。到他那边去的人都好莱坞都去了嘛，对不对？然后连那个史蒂芬·斯皮尔伯都去帮他做那个奥运的那个形象片的那个总监嘛，他直接跳了跟那个国际去接轨。你台湾有什么特点？他都一定要来跟你。当然了，他当然爱还是爱，他们还是会吃那个。我是觉得我们那几个小朋友是替台湾人赚了不少钱，像那个周杰伦啊，那个 S.H.E 啊，蔡依林啊，那个你到那个上海啊、北京去，那个广告真的就是他们的广告，还有张韶涵。那真的是他们是真的有名的，在里面是有分粉丝的，然后是有开创造的价值。因为我们台湾有的时候我们做，可是我觉得音乐界是最不一起，对，那他最避开这些，那跨国公司刻意的避开，跨国公司最怕的就像张惠妹那个政治的上升，那个他们极力避，然后进中国大陆，就这样做，然后张惠妹再也不会是一个什么。一个100万唱片在100万 CD 的贩卖者，但是张惠妹是一个 good singer， 因为她在那个地方用唱，她是一个 singer， 她是一个歌手、艺人，她不会再是100万的 CD 的什么这个金曲的这个创纪录不会 ，no， 但是她持续的所以今天大家说张惠妹不红，不对，是都转型，不转有的但是我觉得周杰伦他们做的是不错。那今天就是看电影界这一块也都在做空掉。那电视界今天台湾花了精力都在打那个新闻。另外呢就是乡土，就要命的名师的吧。然后那个乡土呢，香完以后今天收视率拼完对不对？你下一次重播也卖不掉，所以明事人自己最清楚。那个片子那个卖不掉，那个市场会有局限啊，这个都是事实。那诸位看看哦。还是老生常谈，不购买是很重要的啊。如果你们诸位对这个方面真的是有意念的，第一个，这个 market 怎么想想；第二个，你怎么样切进去这个行业？你要有什么样的那个 expertise？ 因为你的专业独特的专业的是加入这个行业，这个行业你要用，这个很重要。然后全球化的时代啊，就是绝对不会把那个价值链4个都在一个地方完成。就说你诸位看看看那这个东西啊，在旧时代，它可能在一个国家的范围里就自己做。那到今天的时代，香港举香港的例子，它好的 story 不见得是它的，可是它有很好的什么技术创制。然后呢，香港人很懂得什么经营这管理，然后香港人很懂得用这一块呢，怎么样去找不可能的市场。他以前利用台湾，那他后来现在跟中国大陆去结合，搞了半天成了一个什么徐克的什么七剑啊、神话啊，他们很容易在不同的地方去做组装。流行音乐也是原创词曲，台湾人做；鸦片是做，他可以在台北这么做。然后呢，发行音乐什么可以跨国公司做，市场呢可以在各地的市场，避开政治，在各地的市场走。现在不同的这样组合。那卧虎藏龙，注意看剧本台湾人写，创作李安啊什么找了一些大陆的、香港的共同合作做出来，发行Sony和米亚做。然后全球放映，然后呢，在这个上面，Sony和利亚的资金进来，所以呢，可以做不同的组装。那因此呢，台湾的人必须具备一个条件，就是说我非常好，然后在这个组装线上，我一定来找到你。叶景天，我一定要找你。我的服装你非你。录音杜比兹，我一定来找你。你的录音是这，我就非要你，没有的话，我的品质就下降。然后摄影李平斌，我一定要找你。因为没有了你们，我的摄影就是没有那个艺术质感，就是那非常难。
对不对？那你一定要变成说周杰伦哦，人家一定要找，不能不找他，没有找到他那个票房，整个就掉了1000万。哦，真的就会这样，那就会变成独特。所以在这个产业里面，将来真的是竞争的环境里面，大概是只有最好的能够存在。真的是这样，真的是今天的变化。所以说，台湾进入 WTO， 台湾进入全球化，其实都在改变。台湾到今天的处境，其实是全球化的冲击，不是各行各业都在冲击。然后你台湾走的成本这么高，很多人跳过你。这都是一个最大的一个问题在哦。好，看看诸位有没有特别问题的这一段，然后诸位要，如果对这个还有兴趣啊，懂得一个这个市场的机制，开始可能应该是走，我觉得台湾人啊，还是要走创意的产业这个环节，就是用高思维的东西。就是台湾人，我觉得应该在这个上面，你有好的词曲啊，好的剧本啊，好的写作啊，好的 idea， 好的这个环节，后面呢，台湾不是台湾玩的，台湾的市场太小，2000多万人口，加上你开了门给外国人来，对不对？外国人冲进来占一大部分，然后台湾人将来要的可能是这，真的是台湾人，就是回到我讲了半天，就回到前面，为什么台湾要走创意产业的原因哦？这个。然后台湾呢要靠什么？个别创意的技术跟才华，然后呢通过知识保障，然后呢开拓的利用，创造的财富。台湾将来要靠这个。所以说呢，今天有这个我今天讲了这么多很 negative 的事情，然后其实结论下来，如果说很正面。到最后，台湾一定要在这个上面，个别创意上面要好。如果这个环节没有，整个就冲掉了，就掉了。到最后，台湾的周杰伦会啦，以后还有李杰伦、张杰伦、王杰伦、当然也会有继续会出来了，会有。那够不够好？够不够广？那么什么 SHE 对不对 ？EHS 都不说不定，但还会有。那重点是说，你的光芒没有减弱，会不会人家的光芒比你亮？会不会中国大陆那边也出来一大堆人，然后更 shiny、更 sparkling， 竞争意识，对不对？竞争意识，就是这个局面。所以我觉得台湾可以走，唯一的就是走文化产业这条路，很清楚的、很精简的个别的数字，然后能够把那个整个，就是我觉得台湾这一块。应该优势保持下来，这个是的确会有。那我觉得我们台湾也不必太在乎说是台湾人，或是说是外国人。那重点是说，只要能够组装的，像那个李安的那个《卧虎藏龙》就是，他的幕后还有日本人，还有美国人，只要去拍出来最重要，拍出来好的作品成功了，对不对？就是这样。好 ，OK， 这个看怎么样？有什么特别？有没有还有刚刚那个中间休息的时候有同仁问嘛就是问到说那个台湾的纪录片那个的问题。这样注意在全世界的电影产业里面，也只有台湾变成纪录片变成是一个主流。一般的话，那个纪录片作为一个产品它是最不具广而行销流通的价值。你拍了5里路，你没有办法在额外的 extra 的 market 里面做更大的发行和运营，它会有到海外文化人类学观赏研究的价值，对一个社会的观察还有文化人类学的价值，它没有什么美学转换成产业的价值。那只有在台湾会变成是一个道统，那这个也就是市场的畸形。然后刚刚在谈的时候又谈到那个外面的什么天边一朵云，对不对？然后你看那一朵云下来，去年最卖座的这部片，然后那一朵云下来，钱赚了，奖也得到了，对台湾电影产业一点积累的功能都没有。我刚刚那位同仁讲的非常好，我们讲就是在整个的那个价值链里面，
非常非常的帅。他那个天边有灵要整个下去了，他整个那个所有这一块的积累，这一块的积累都没有积累下来。他拍还是蔡明亮拍，然后他拍了固定的班底，就是那些人继续拍。他要得奖的时候回来以后，这些人继续这一个班底继续在做，就是这一个小朋友在做。他没有办法留下什么高创意给电影界，他就留下说那个制造技术、创作的技术，像徐克这样。失败一次弄一次，失败弄玩下去。他那个发行，他发了什么用？他在台湾把影片锁定是 A 片的发行，真的是啊，因为 A 片的对不对？用西瓜啦什么的，我看你们那个再吃一下西瓜，很 safe 对不对？就变成这样，然后很多看过影片的人出来就破口大骂，干！西瓜点看什么这样骂的多得很，因为大家预期的进去看的是什么？看的是 A 片，结果里面既不 A 又不美，又没有那个，然后出来很 sick， 大家都在骂。那到最后谁讲好？那个文人艺家，表现的也是一个挣扎，真的头我就不相信。反正我那天看过，我非常我个人，你们大家有人很喜欢我没有意见啊，我非常尊重你。我是受不了那个，然后我那个片子后来高雄市政府请我们去，因为他那个片子在高雄市拍的，高雄市说在那边拍能够得国际影展的话呢，就给100万。当年呢，谢长廷就随便这么一讲，大家好，结果呢，哪晓得2年以后，嘣，真的给他出来了一个。高雄市政府就心不甘情不愿，不愿意给这种片子。第一步给这种片子给这个奖就找我们一些学者专家就来，希望我们借我们的手把它给剁掉。我在那边讲，我们才不做这种事。我就说，我一开始讲，我对这个片子我很讨厌，一点都不会。但是你高雄市不能不给，那规定是这样写的，条文都这样写的，合于法行是应该要给他。高雄市政府嘛，心不甘情不愿。那个时候陈其迈刚刚上任就带着，硬是搬了100万给他。然后说晚上颁奖给你，希望我们也在。我不去，我们都不去，这个片子能跑掉，他叫他去拍。真的就这样。所以那个对高雄市也没有很好的积累，也没有好的积累啊。那个就反正那一场全部下去就这样削了那场，我也不知道这个台湾业界怎么玩的这样好，看有没有其他的。老师，华人市场这么大，然后呢？对于国片应该还是蛮有机会的。只有一个条件，你的作品好，你的品质好，然后你让人家非要看你就可以，没有什么不可以。然后呢，你能够破除外在的因素，像不要用别的因素去出发就可以。可是现在就有问题了。假设我在台湾像中环就是中环要投资赤壁出问题，嘴巴讲是这样讲啊，他内部的问题很清楚啊。你中环敢拿5000万美金到中国大陆拍电影，你就等于视同什么？台商到大陆去投资，记不记得？你把钱搬过去啊，一样的问题啊。你那个吴宇森来说要找那个林志玲演大乔，对不对？那个不知道是林志玲吃吴宇森豆腐，还是吴宇森吃他的豆腐。2个人讲一讲，牵手算牌，要找他演小球，那怎么拍都不知道。真的、啊，你现在你不准台商到大陆，那个资金不准过去。那现在中环是要投资那个是5000万美金，他拿1000万去，他就有问题。不要说5000万，你过得去吗？过不去啊。可是过得去，这个事成的好不好？对我们台湾的电影界当然好。他过去带我们几个人去过去拍，对不对？那么就过去一起创作，那将来得奖啊，看看台湾的林志玲啊什么，那个就是符号图像嘛，对不对？所以你仔细看那个，你看判断，你就知道说。那你讲怎么可能5000万？他妈带过去那个长江边上去拍，那你那个钱带过去，他会不会吃官司？会不会被我们政府说要考察他？对不对？所以你就光讲这个，你就知道有困难。所以这些因素都掺杂在里面。那要怎么样才能够打破这些政治的因素？我不晓得啊。不，现在我们大家问的，现在我们今天谈电影，其实高科技产业的人相见都是在那边看戏啊，都是一样的。高科技的都是这样，也都在看这个打不开来就没办法。你打不开来，你会发现眼看着就是那些人去搞嘛，跨国集团进去搞，对不对？跨国集团他可以跟他们就合作起来了，那么十面埋伏啦、英雄啦都有做了。他们也是可以做，并不是说好像有你台湾人就可以。
所以说所以我说我刚刚那个赤壁之战，你就知道了。所以说我们等到你看看那个林志玲哪年哪月去演断桥，可以啦，要的话也要1-2年以后吧。我知道这个局面会有变，或是中间因素没变，或是中环破除这个，他外面的资金转进去他还怕政府查他。真的，你是不是什么再留台湾啊？然后嘛，前进大陆再留台湾，搞不好是中国人。他们那些厂商也很怕，对啊，他也很怕。现在人鱼多久也是有中单？哪一个？人鱼多久？不能太大资金的。没有，至少说，我觉得三国它一直流行，为什么？就是说它已经号称了自己碰的大，已经变成一个大标靶，国际人也在看，那个政府也在看。然后只要有些就变成说，就有一批是非常深度的文化，他同意一下你就完了，对不对？就是变成说，因为他们的价值信念认为你不应该去大陆跟合作，那也许这种可能，对不对？那我也不想，那所以就会有这种困难，好，所以这个，因为尤其是文化产业，它又跟文化价值信念搞在一起。你说那个高科技的，我去生产电脑啊，我拉到成都去做的，政府真正，其实政府也在真正机制也有，他们进去真正机制也无所谓。那你这个有问题，你看把林志玲把我们的国花带过去，对不对？会有大的。然后，哎呀，台湾啊，说那演员上面剩下什么张震之外，还有这个演，大概就这些。然后也很妙，卧虎藏龙成了谁？成就了谁？张子，成就了李安，真的成就了。然后呢，平了谁？平了周润发跟杨紫琼 ，average 就是打平了他们。然后呢，赔了谁？赔了张震。那个电影没有人知道他是演什么，没有人愿意再提起他的那个罗小虎，对不对？就是这样。就是大家提到他就当笑话来看。那个电影就是这样子嘛。但是他女电影这样嘛。可是我说身体里就是啊，是好，我又没有啊，你们在这站起来走走吧，走。我看你也看婚礼，尤其越谈越down，哎，不过这样的话看你们，谁如果玩出看我们好像就是台湾之花，电影之母，电影之子哦。哎，怎么样？
觉得很重要。然后呢，诸位再看一下哦，台湾现在就是那个末端，我们的台湾有线电视啊有500万户，这500万户哦是直接接触到500万个家庭收视的。结果呢，这个有线电视啊，我们变成我们台湾什么让外国人进来的一个窗口。结果 HBO 在这里头出来，然后你看那个港片，已经都烂掉的港片在重播又重播，但是他借你这个窗口继续赚钱。就是我们自己打造一个窗口，就是那个上一张图讲的，那个 Sony 卖了一台电视以后，他天天来卖钱。然后我们好不容易辛辛苦苦把那个 cable 合法化，然后呢合法化以后呢，外国人都来卖钱。所以说呢，韩剧来，然后呢，偶像剧来，什么叫黑色剧场？对，白的黑的换他，剧场都来，然后还有连大陆剧都来，他全部进来，然后进来这一端所以说你看我们还说要发展文化创意产业，你看看这问题出在哪里？问题出在韩剧到你之间多放一场，它韩流的风潮才多风光一场，然后呢？他多放你这一场，收了你一场放映费，他那边的文化创意产业就光芒多了。一个是买单，一个是付钱，一个是收钱。这个台湾到今天这个局面变成我们的有线电视、无线电视、DVD 这些方面都变成都非常完整。那这个完整的怎么那个康体？结果呢，电影呢，台湾里面国片加西片，大概有10多个品牌，有几部是台湾片。然后呢？就是既然我想电视台的老板也不是傻瓜，为什么他们都做这么没有那个销售后续的节目？当然他算很清楚，他如果拍一部影片去拍的话，1000多万的成本，然后拍了影片有人看，然后他去买铁达尼号的玻璃买多少？他花差不多800到900多万，快到1000万买铁达尼号的玻璃权，那个收视率你看谁最高？还是产品本身啊？还是产品本身下去？如果说他自己拍，然后自己弄，他会赚钱，他马上回过头他会拍。那问题是？乡土剧其实虽然收视率很好，可是其实乡土剧没有后，乡土剧比较缺乏，而且其实乡土剧的那个收视曲都是那些欧巴桑，对，比较窄。卖广告其实也不会卖的。我不懂，完全想象力。那一问人事他们讲的非常清楚，他们算盘的清楚，或他们口述的很清楚。不好赚，不好卖。对啊，不好赚，对。然后广告呢会比较，但是很多比方说他们自己跟我讲，那个老百姓什么刚听说，那个汽车高科技产品比较不太愿意上他们的这个剧种，这种剧种，所以会比较有这种，还是要看选择。所以这个反正没办法这样。然后他们全部偏新闻，那个是另外是那有别的目的了。那是附和的政治目的，那是为了别的政治。然后有的电视台那个接受那个植入性行销，对不对？一年也就挣个好几千万，也没办法了这样。然后诸位看一下香港好像这个比较整体是完整的。然后香港相对的，它的映眼比较小。为什么呢？因为它一个岛国一个岛的区域那市场本来就不大，就是这个问题。像大陆这些年逐渐都起来了。如果大陆是一个最有可能是全面贯穿的，它是最有可能的。然后注意看一下那个节目的类型这个节目类型这个所以你在看当我们今天谈到电影片的时候，大家想到的就是美国片。当我们今天想到古装历史剧的时候，大家想的就是大陆，这个很清楚。然后今天想到时装文艺戏的时候，就是韩剧。然后呢，乡土剧呢，偶像剧呢，就是日本。然后乡土剧，台湾是独特的，就是咱们看的，对不对？就这个，然后在那个什么在东南亚地区有综艺娱乐，真的台湾还是有
不要看啊，台湾的那个胡瓜大 S 小 S 啊，还真的在外面啊，还不是胡瓜，张飞，对张飞，哦，那真的很非常，那真的还是大陆人也看，胡瓜也不错啊，那个大 S 小 S，哦，那真的很不错，然后那个全民闷锅有没有？哇，那个大陆人看着笑的哦，说真好看哦，然后说尤其骂他们的那个国台办的那个有没有？那个张明基，就是那个常那个国台办，他们一出来，他们说最喜欢看的地方写的真像哦，那个德行，上面当然引咎了，奇怪啊，完了，这个真像，怎么会这么像啊？这样，然后他还问我说，哎，是不是那个打扣印来的都是演的呢？错，我说那个扣印进来的呢都是扮演的，哦，那不错，连观众一起演的，对呀。我才真的是哦，台湾娱乐节目还是比较不错了哦，还有流行乐是不错。然后其他的话，那个你讲到动画卡通对不对？好，然后其他的什么 calling 啊，那个都是台湾啊即时报道。好，这是大概一个趋势哦。好，这个没有问题吧？电视的了啊，再来电影的。然后这个图表哦，大概有解释了我刚刚讲的。台湾现在呢，剩下的一些资金一点点啊，大概只有。然后前次哦，线下公道大概还有，其他是空了，其他大概都是戏院，不知道这边来放片的，这样几乎都没有啊，几乎都没有。可是香港相对比较完整。那这张图比较可以解释哦，就会看到那个泰国曼谷啊。我解释一下，那个泰国曼谷哦，它好像在上个世纪末，就是1990年的末期。那么它要发展它的产业，因为泰国人口是60多万人，很大，台湾的差不多3倍大。那么相当理想的地方，那他想要发展，那他们觉得说他要跟人家合作，那他就找到了好莱坞。他合作一个这样，他在曼谷成立了一个叫做电影后制中心，就是你凡是电影拍完你送到我这来，我帮你冲印、加特效、加片什么什么，或者什么都叫我这么做。那个好莱坞跟他合资，因为好莱坞算了一个这个不赔本的事，因为好莱坞每天的时候他算了，他每一年啊，好莱坞大概他送到亚洲来放一个影片。大概是200多部左右，就是好莱坞要把影片送到各地去放，200多个片名嘛，哦，比方说这个打边球，哦，送过来，然后或是 Matrix， 送过来，他送了，那200多部片子，他一次还要送不同的国家，他大概亚洲要送16个地区国家，就是这200部乘以16，每一个国家，可是每一个国家不只是送1个拷贝进去，有的时候都送到20个拷贝进去。再乘以20，然后他冲印1个拷贝大概要美金5万块，好，你这样乘下去，就是好莱坞一年花了很大的钱啊，做冲印，冲印完了呢，再用飞机运到各地去，分送运，就他发现这个成本很大，所以泰国人就找他们跟泰国人就合作，成立了一个叫电影的后制中心，就是所有的影片好莱坞拍完的那个影片剪接就剪接好了，他只送了一个第2拷的母带送到曼谷，然后曼谷那边就冲印做后面全部做完，就从销到各地，就直接从亚洲啊就送到各地。所以说呢，诸位啊，很多时候你在台湾看到的毛线美国影片其实是从曼谷送过来的，是他们送的。那曼谷那边冲印成本低，这是一个运费近。那好莱坞压住很多钱，然后呢，泰国政府答应你好莱坞来投资这些钱，我将来全部用税还你，扣税还你。那结果好莱坞算一算，他也没怎么赔，就开始在去做。结果到了今天，只要在亚洲地区拍电影，那个后制大概都送到内地去做。还有台湾很多流行音乐那个 CD 的鸦片，有很多也是押送内地去的，因为它的成本还是比较低。所以说搞了半天哦，在亚洲地区经营这一块，你说好了，我拍不过你，我变不过你这个，那我就做后制，结果现在也变不过泰国。
就是有的时候你要知道全世界在搞什么，你在比我们要完了，这怎么搞的？哦，所以这个，所以说它那个后置中心啊，它可以号称这样，它可以号称啊，你拍完的影片你就拍完了，你就找个小弟送来，对，然后那个小弟送来就把那个这是我们拍的20卷，你帮我们要做，那做他号称啊，你这个小弟好了，签收，好了我们收了，你出去玩了，他还招待你啊，到曼谷去，周边啊去玩个5、6天，然后这小弟玩了5、6天回来以后啊，就停片回去了，回到哪里？回到香港，现在他们就这样做。结果搞到半天，那个徐克的太太跟我讲说，他们现在送小弟都不要去了，为什么？玩都玩够了，玩了好几遍，我不要。人的一天生活8个钟头，睡觉8个钟头，吃饭8个钟头，不，休闲8个钟头。那这8个钟头里头，这8个钟头里面，喝咖啡，在法国人的概念里，睡觉不喝咖啡，工作呢不喝咖啡，休闲的时候最 relax 再去喝咖啡。那 Starbucks 就在想，可不可能在无限的空间里面都可以喝咖啡？有很多生活里面的无聊时间叫做 idle time， 就是死掉的无聊的时间。你搭公车的时候什么事都不能干，你坐捷运的时候什么事都不能干，然后呢你开车的时候什么事都不能干，这个时候咖啡可不可以行动？当然了，捷运说不准你喝，那你不要喝，没办法。那你开车的时候可不可能？这个 coffee 可不可以 break？Coffee 是不是可以带到办公桌上，一边 Starbucks 一边做工作，可不可能？这个都是创意，都是寻找不同的可能。还有音乐，以前的音乐是要到歌剧院去听的，到后来出来的胶盘可以带回家听，带回家胶盘以后呢，出来了 Walkman， 号称的 Walkman 可以带着走听，然后呢出来的 CD 也一样带着听，或者是摆在那里。然后人家会说有没有可能不要这个 CD， 不要 cassette， 然后呢出来一个 iPod， 从此以后 CD 不见了，不，现在还在了，可以不见了。一个线路连0101传来传去 ，CD 不需要了，然后接上它的 iTunes， 直接音乐就进来了，可不可能这样做？这个都是 creative， 都是 creative。所以说这样，我前面讲了很多是已经死掉了，就是电影产业动不了。已经没办法，那后面 creative 起来，如果他要起来，就是靠这个起来，那就是看诸位怎么去想象，有没有办法去做。所以这个是最珍贵的，这是最精彩的。那在一个死掉的电影产业里面，有没有办法有什么不可能？怎么玩起来可以？玩得比较好，就像无事无双，寂寞的17岁，我老师跟寂寞的天空，17岁的天空，寂寞17岁是老片，就是这样的一个，可以玩出一些什么就慢慢玩，然后 creative 怎么样玩想把它想出来，就是这样想，就说这些东西看诸位要怎么走，所以说还是最珍贵的第一个，诸位的脑子里面一定要非常好，所以说再跳出来一下，先跳开，所以说这个都是诸位讲的，人家的前辈讲的未来的年轻人一定要走在这3个主轴上面，才会有竞争力。第一个就是要有 creation 要有创意。这个创意不是要设计好，不是要拍片拍得好，甚至于你在家里思考，想一些 idea， 想一些什么，或是生命中有些什么不同的事情，对自己人生都好，这是一个。第二个呢，要什么？要管理。这个小呢，到人生的管理，大到什么？大到公司企业的管理。有些人一天到晚上台跟人家讲什么叫品牌管理、什么管理，他王八蛋，他自己的那个生活里面管理一塌糊涂，那个都是 terrible management， 那个都是一塌糊涂，那个都是来上台讲教条，在补血在憋死。真正的管理，小至人生时间，大到整个生活周边，大到整个企业事业，这个东西 management。第3个，你一定要什么？科技上要。那这一点对我而言，科技在我这个年龄，那跟那个电脑科技在跟不上。我电脑的这个岁月到今天，我是进入2000年，我那时候正是觉得新世纪，我要学一点东西，我才开始去做电脑，去玩电脑。那时候我都找助理、找秘书帮我打字帮我接收音乐，跟吴宇森差不多。那我后来觉得说，我们当然没有了，事后是觉得我也没有那个本事在那，我就开始去学电脑，才会，也不过就这里面的事。
那有5、6年吧的事啊。所以说再回到前面来，我刚刚讲的，人要有很好的能力，要掌握很好的技术，能够把它储存在电脑，然后这些东西通过很好的管理，让它发挥出来，这个才是一切。然后这个东西不只用在电影，而且还可以用在你延伸很多的事情。还有将来你们有下代子孙出来，可能竞争的社会越来越竞争，你叫他要将来怎么去发展，永远让他们具备这3者条件，就不会被淘汰。未来的几百年社会里，没人敢说妈把科技抽掉，不敢，没有人敢。然后未来的社会里面，这么多的竞争，大家变的就是变好的 idea， 就是变创意。所以说你看到搞了半天，很多人是 followers， 结果只有 Sony 是 Walkman 是先驱者，结果 Sony Walkman 自己变成了一个窠臼，被人家 iPod 颠覆。最早的颠覆是他颠覆的，结果他自己被人家颠覆了一次。所以 Sony 今天很糗大的地方就在这里，就是出现在这里。然后法国人最称傲的是 coffee， 结果 coffee 被谁颠覆掉？被 Starbucks 颠覆掉。谁都知道 Starbucks 的 coffee 不如 French coffee 好 ，Starbucks coffee 甚至于测验还不如麦当劳的好。它就是一个 fashion， 它是一个什么 lifestyle， 它是一个符合你现代节奏的一个 lifestyle。就是这样，你可以开车的时候，你可以行动的时候，你可以工作的时候，你可以睡觉以前买一杯进你的家门喝。那个不再是局限一个神圣的空间，就是把它突破掉。那这些东西才是最精彩的，才是最精彩的。然后很多的 good story， 这个才是最好玩的，最好玩的。然后呢，记住永远在恒常的事物里面寻找有没有什么新的、不同的去找，一定有。你只要找出来的，然后开发起来，能够 develop 起来，那都是厉害的。好，各位，看有没有意见？有没有什么特别疑问啊？有没有？我还是很好奇的，你们为什么突然对电影这个班有兴趣啊？你们觉得你将来想干什么？你们究竟想干嘛？然后期望你们每一个礼拜几天来上课啊？几天？1天啊？礼拜6有时候上。那你花了你生命中这么宝贵的时间来，你干嘛呢？你想想看，你有什么预期啊？有什么为了这个有没有什么想未来的规划？你呀，有没有？我本来就是编剧啊，所以我对这个没有兴趣。你有什么好作品吗？不方便讲。所以你觉得好不好？你们觉得好吗？然后你作品具不具备那种 creative 的那种特质啊？没有国际，我觉得应该还比较有国际观。就是没办法。没办法怎么样？因为我还没办法弄成那种到比方像哥伦比亚投资之类的。这个你要等到他投资的时候，你的剧本已经转手过4、5次，他们会有意见，而且他们一定会重新修饰。像李安的原来是往惠理写的《卧虎藏龙》，到了哥伦比亚手上已经修了好几次，已经都变掉了。然后变掉了以后，你回想这个剧情，怎么可能那个周润发就叫那个谁，叫那个罗小虎在那个什么九华山上等章子怡，结果章子怡就跑去了，最后片尾的时候，然后结果跑到那个是道观嘛，对不对？章子怡，然后还跟那罗小虎还睡了一晚上，开你家玩笑，他道观还跟你男女共床的在那边睡觉了，有没有？我在那边看的时候，哇，什么？怎么会这种场景？之外，往远看，然后我觉得好有场景的一个床睡觉，男女情爱，就可以了。就是有的时候 story 这样。Not for the best 这个不见得是 the best， 而是 the most the popular。我有点不懂为什么10年来国外英雄他会投资剧本那么烂。等一下，那个我今天没办法讲，我有另外一个现在这个产业结构的那个行销的一个结构，
现在产业行销结构是追求每一次的前2个礼拜的票房，所有的电影产业现在变的就是那2个礼拜，那2个礼拜没有上去就整个垮掉。那2个礼拜追求的是一个高抛物度的那个，那所以说2个礼拜啊，到最后已经不取决那个口碑了。以前的电影呢，一放一阵子，对不对？那口碑出来，大家就越回去看。口碑现在不了，现在世界大战大家都骂，对不对？世界大战，他梆一打下来，那个全面地毯式的去在宣传，对不对？然后在2个礼拜内就把2亿票房到手，然后等到口碑一直在破口大骂的时候，对不对？他收了，他也差不多了。所以越来越走向的那个经营管理模式，那是一套新的模式，那一套新的模式出来。那很有意思，这个很有意思，就是说任何人都在追第2个，尤其第1个礼拜。如果第1个礼拜没有抢到最好的位置，后来位置接下去，就会往下摔。所以最后大家在追求一个畸形的抛物线，可是以前的抛物线是很循环的，现在都不可能。为什么会有这种差别？竞争嘛，就是同一个礼拜啊，大概有6个大片一起挤这个市场。那可是我刚刚讲的，消费者还是固定这些，你的时间8个小时没有上帝特别多，对不对？这样，还差不多这样，那竞争就越来越大。这样他们能赚吗？对，所以说是高风险。10部电影大概赚2部，然后那个音乐，流行音乐是最飘忽的。他们好莱坞有算过，就是说1000个好的 project， 就是曲子啊，大概成功的不到1/8。这1/8里面，就是能够做出来做成产品1/8，这1/8里面大概只有10%。到最后出了就上市了，那上了市的里面，大概也只有很少的比例是成功的。所以说那个什么，你就要看那个什么，那个 Britney Spears 有没有？那也是少数几个人啊，什么 Madonna 对不对？你自己算那个死掉不知道多少。那这个是竞争的，越来越挤的竞争，越来越的趋势。所以你看那个Channel V 常常出一些歌星，对不对？看，再也看不到，就是这样。出了一片试试看，下。那然后意外的出来了一个张韶涵，意外的出来个王心凌就开始往下走。那梁静茹谁也不知道，当年那个丑的女生怎么会那个？那个唱得好啊。然后这怎么看那个周杰伦都不可能啊，对不对？人家是不错啊，味道就出来了。所以说现在越来越的竞争哈，就刚刚讲，不会走 the best， 而会走 the popular。最流行的、最极细致的会走这个，现在这个产业都是这样。所以你看那个电影管理大概都差不多，就说，而且台湾又小，没有办法有那个分众市场。美国大，那它好莱坞的主流在那边，它旁边有多少的非主流，对不对？像李安的《断背山》，那就是非主流小片。还有，你们去看《冲击效应》了吗？那个好看，而且那个是属于编剧的作品。那个片子是属于编剧的作品，那个编剧太好，一环扣一环，一环扣到最后，大家都有偏见，一个种族社会都有偏见，一环扣一环，那很棒。所以说那个当时我在看就是我就觉得我那时候就在猜冲击效应一定会有。那李安的相对起来，李安好多了，过去是断背之情然后很温煦，很感人，对吧？对不对？那比那个冲击效应的那个整个的而且冲击效应得最佳影片是对的，他对导演的技能没有说超过他编剧的技术，他那个编剧，就是他也是他编的嘛，那个是的确那个，所以如果从事编剧工作看看那个片，那个写 story 那怎么样子画面一个一个铺进去，真的很棒，那是好片子然后你们喜欢看欧洲片吗？我以前是蛮喜欢看欧洲片，最近是不太看欧洲片，因为太忙了。忙了以后看欧洲片，进去坐那里，欧洲人就一直讲话，欧洲人话很多。看，就刚才睡了，太累了，那有时候现在去看好莱坞电影，不停了，哇，这个莫名其妙像喘口气结束。当时出来的时候呢，马上就忘光里面所有的事情。对，然后呢，其实现在要的就这个嘛。他要的就是那2个礼拜的那种 instant 的那个感受，就是这样。好莱坞的电影就是这样，然后所以他会花了所有的重金在哪里？电影之外的另50%，相对投资下来打这个，就打这个。
那相对之下，欧洲的电影拍完了10几年用完，然后台湾的电影是还没拍之前就快点，对，就这样啊，你看差别很大啊。回家吧，你们就琢磨吧，你们的舞步去可以啊。然后我就不敢再进去这边了啊，我就跟家人去开会，我才 shock 到说原来电影原来不是说你爱电影的，当然我是爱电影的，去美国学电影啊什么的，后来才知道电影是要这么理性跟非理性的去结合，然后里面可以用共产党的话叫理性跟非理性的斗争，这种斗啊，那里面斗到后面谁赢就是谁，决定这样就这样，那通常都是出钱老板决定，最大到最后。都是这样。好 ，OK， 保重好，各位啊，来，我这样好。其实很重要的主要的课程是希望透过这一次的那个培训呢，把声音跟影像当一个媒材，透过这样的媒材，透过你们的创意呈现出一个节目，然后这个节目呢要在不同的平台上面运用，对不对？那我们虽然讲的电影课，可是电影的课程当然不可能，因为我们这些器材达不到那样子的标准，只是那个硬体的标准不够嘛，所以我们电影要透过电影的方式就假装是，就可以被那个被投影出来，那个就假装是电影的，可是那个画面它不可能像电影到那么好嘛那好，电影在电视上面，电视怎么出现在一般的节目里面出现，在 MOD 里面怎么出现？你自己架设的网站是什么？你将来在手机上面怎么运用怎么运用？通通要有一个比较完整的概念，让我们知道就是每一组。他最起码知道声音跟影像这样子的媒材，透过创意之后在不同数位平台上运用，而且还可以互相串联，最好能够互相串联的。我刚才有一位同学在问我，就是在问这个事情，我就发现好像各组的人恐怕在认知上恐怕不太一样。那么以后在看片子的时候，可能那个评审的那个起跑点就不同了，所以我想各位必须先要清楚。那既然是要在不同平台上面的运用的话，那么在最后的时候，你们拍完了之后，学员的这个成绩要交的时候呢，那个过程是怎么样呢？就是每一组的人先透过那个present架设好的，就是透过你们的那个架设，把这个企划案做一个充分的说明，让我们知道这个说明呢，就包括你们对这个不同数位平台的运用，还包括你的行销，包括你行销的那个 proposal 你们的那个企划是怎么样的。这个说明完了之后，就把你们的所谓的这个窗口，不管10分钟、15分钟，放给我们看，然后透过你这个片子放完了之后，然后再透过你们的操作被点选出它的副线，看它的饱和度到什么样的程度，然后最后再希望你们把你们的那个在那个手机上面的把你们手机上的把你们剪好的那个东西，不管是如果你认为30秒就可以了，就30秒，1分钟就1分钟。可是我认为手机上的不宜太长然后把它下载到手机，让评审看在手机上出现的那个效果。这样了解了吗？好，就是到最后必须呈现这样的。可是呢，也就是说，可是你架设网站之后，你设立了不同的那个副线那个窗口，它被点选的时候，看你的能力了。那可以请问一下，如果我们都没有3G 的手机，如果我们这里每个人都很穷，然后为了那个要买一支3G 的手机，就是因为如果没有3G 就没办法下载这个话，跟人家借一次都可以。
你可以班上那个同学，你跟他借，把他的跟你的下载进去，你播他，该播他的播他的，该播你的播你的就好了，对不对？我们不是要求你们在工程上面，而是知道工程是有另外一个专业的人，可是你们做创作，所谓的创作的人，一定要有这样的观念。所以这个牵涉到就是说，影像的结构上面，它可能会有不同的差别。我们必须知道，就是说电视 MOD 或者是这个架设网站上面出现的那个画面的那个影像的结构，其实是差不多的，对不对？它的画面的大小都差不多。可是，在手机上面呢，因为它手机小，对不对？所以呢，手机的影像的那个结构呢，第一个时间不宜过长。第二个，它的影像的那个画面近景的部分要比较多一点，也就是你的 long 的那个镜头在手机上面根本看不出有什么感觉嘛，对不对？最多就是，所以在这个影像手机的影像结构可能是全景到那个特写，可是字的部分你不可能照我们这样子那个字幕打在这下面嘛，对不对？根本看不到，所以它必须运用平面设计的这个观念跟手机结合在一起，所以变成就是说，你们要有一个专门针对那个手机做，不管是30秒、1分钟或者怎么样都可以，都你们自己去决定。可是基本上这样子的一个平台，时间太长是，我想观众没有那样的耐性啊。那好，这时候那今天要给你们上的课，就是说先让你们知道，就是说我们以后会要求你们在不同的数位平台上面的表现。那么我们就讲那视觉的部分，现在就讲说我们剪接的这部分是，我们讲说剪接有节奏嘛，哈，这里面大部分都是在那个技术组的部分啊，我们这边导演组的没有这种剪接的专业的人不在这里嘛，哈，所以剪接其实它是有节奏的。这个节奏，我们举个例子，就拿音乐来做例子好了。我们把它当成四拍的音乐哈，四拍一个小节，四拍一个小节哈，我们就运用这个音乐的方式啊，来对比出这个所谓的这个影像的这个节奏是什么哈。我没有用画面，我是用颜色。好，你看哈。它里面原来是没有声音，好比1、2、3、4，啊，2、3、4，4、2、3、4，5、2、3、4，红的是绿，好，这个是很规律的，它的那个颜色是很规律的，然后。我如果不讲1、2、3、4的话，你的眼睛看到它是很有规则性，这是最简单的所谓的那个节奏哈。对，好，1、2，然后我不再念1、2、3、4，你们去看那个色彩的变化。好，它这个节奏变慢了，对不对？啊，可是它跟刚才的那个画面通通都是一样的，就是我是用了4个小节，等于16拍，啊，四拍一个小节，4拍一个小节，通通都是一样的。可是刚才有16个，第一个是有16个画面，这边减半了，变8个画面，啊，你们去感觉那个视觉上的跳动啊。好，这个画面更长了，它变成4个颜色，就是一个是四拍嘛啊，
这个已经跟刚才的所谓的等比的画面的那个长度已经不一样了，可是它还是在这个16拍里面。所以将来在剪接的时候，就是说它有一种节奏，透过视觉产生的一种节奏跟一种感受在这边。那如果跟声音结合在一起，就会更清楚。可是当没有声音的时候，影像它事实上它是有一个节奏存在，而不是没有节奏。1、2、3、4、2、2、3、4、3、2、3、4、4、2、3、4、5、2、3、4，6没有了，4、2、3、4就没有了啊，对不对？4、2、3、4，就我前面这种是什么？如果当一个影像很长，在那边让人家就是专注在那个一个长的画面，突然后面是短的镜头，或者是特写，又短又特写的镜头，它会产生一种视觉的一种压迫性会出现了，对不对？好，1、2、3、4、2、2、3、4、3、2、3、4、4、2、3、4。5、2、3、4、6、2，好像我念得很快，就像这个，它就是解构了原来的拍子，可是它这每一个刚看到，每一个它的长度通通都是一样。我要跟各位讲的意思是什么？就是所谓那个节奏，我们听音乐的时候，它有一个鼓声是固定的，是1、2、3、4、2、2、3、4、3、2、3、4。可是有时候他会反拍，对不对？他可能他唱的时候在第4拍，第4小节的第4拍，他有一个强音出来。那么，所以当他前面用了3个小节很长的时候，突然你有一个很强的拍子出来，它产生的视觉效果是什么？可是如果把这个东西一直延长变成一个片子的时候，它基本上片子是有一个节奏的。如果你们在拍戏的时候能够包括这种节奏感来自于什么？一个是你有效的设计，第二个是来自于你对这种节奏的了解跟认知，能够转化成戏剧的方式去演员在表演的时候，在演出的时候符合这样的那个节奏，那么它就会呈现非常精致的感受，而不是在那边就是好像没有章法的在那边。当然这是一个节奏，那它必须配上那个影像的，就是视觉的角度，包括你近景、中景、远景的这个摄影的部分，那是另外一个部分来谈，然后把它融合在一起。透过这样的摄影、剪接、声音很精确的设计，那么它的精致度就更容易被提升出来，而不是说我高兴拍什么我就这样子去拍，拍完了之后就把它剪在一起。它在你的脑海里面必须要有声音的节奏，要有影像的节奏跟表演的节奏、演出的节奏。因为我今天没有谈纪录片我们讲电影，就是这声音的节奏、影像的节奏跟那个表演的节奏，把这3个通通融合在一起，那么它的精致度就会呈现。而这3个呢，它必须分开单独思考之后，才把它连接在一起。今年我在做那个金曲奖的那个评审，入围了蛮多的，有6个片子。那这里面这个片子呢，就是因为评审都是多数决嘛，也不见得光都是我喜欢的，现在也不晓得它的结果是什么。不过我可以把这个入围的片子放给你们看就是从剪接的角度来看。第一个放的是那个陶喆的那个鬼
这个片子我对他的评价蛮高的，就是说他一直在颠覆，就是他从真实进入幻觉，幻觉进入真实，你都一直没有一个完整的，到最后你都还不确定到底这里面真实跟幻觉中间的对比是什么。然后呢，他又把人陶喆一个人其实在演两个人，一个穿条纹的那个衣服是他是善的这一面，另外一个穿那个黑色的那个衣服是恶的那就是人的本质里面属于恶的那个部分。所以因为他必须有一个很好的构想，建构出这个故事的逻辑之后，他才能够做这些要求，他才会要求表演的那个节奏是什么。所以穿白色衣服的表演的时候，看起来陶喆是个好人，可是当穿那个皮衣的陶喆在唱的时候，他看起来就有一种那个 evil， 有点那个邪恶的那个部分。而他的背景又很多是在那个监狱里面拍的。那么这就是说陶喆的歌词里面，也许认为这个世界现在面临一个就是那个恶的势力非常的庞大，想要跑出来想要闯出来。可是这个片子呢，不同的人就会产生不同的解读。他可能的用意是我刚刚讲的这样子，可是呢，一个好的东西呢，就是说，在不同的人会跟他的那个生命经验结合的时候，他会产生不同的解读的方式。那这个片子在大陆被禁掉了，因为大陆的人解读，中共在解读就是说你讲的那个是说我们压制人权，所以就把它禁了。因为他后来关了很多的人了，而且他用戏剧的手法，它里面这个 MTV 它运用了戏剧。隐喻暗示，还有人的人的那种正反两面跟那个颠覆的这样手法把它完成。所以它短短的几分钟的片子里面，它包含了很多元素。所以这个片子我对它的评价是蛮高的。要确定的。声音有吗？没有声音就。后面那个声音大一点可以吗？再大一点吗？灯可以关掉。这可以讲，这样可以。
个片子啊，你看那个片子，我们去解构，我们要有能力去解构片子，然后你才能够建构自己的那个想法。那我现在跟各位讲，就是说啊，一个短短的大概这个片子头尾加的大概5分钟左右，在一个创作者那个导演的那个思维里面，其实经过了很长的思考的过程。他怎么去建构一个故事的逻辑？他怎么赋予人不同的，在不同的段落里面赋予他不同的造型跟意义？不然的话，他没有办法把那个陶喆把它正邪把它分开来，对不对？他一定要有一个想法才行啊。然后那个陶喆就是比较正的，你可以看出来，我今天再看一遍，其实我前面看过2次，我今天再看一遍，我就感受到，就可能导演是想，就是我们现在真正他想要控诉的是我们这个社会恶的势力越来越庞大，那个陶喆是被绑在那个垫椅上一样的，正就善的那一部分呢，其实是被约束住的，是恶的那个部分被释放后来，然后到后面。通通都冲出来了，对不对？通通都出来了，包括陶喆他自己，他也是那个恶的，也是一个鬼嘛，对不对？所以他必须要有很多的想法，然后透过创作的手段，才能够呈现这样子的一个结果。而这个手段是什么？就是我刚才跟各位讲的，他的那个节奏、表演的节奏、声音的节奏、原来的音乐的那个节奏，还有影像的那个节奏。它这个剪接其实非常的碎，可是碎它可以把它连接在一起，里面很多只有2格3格，就是一闪就出现就过去了。那要非常熟练的一个经验，它才能够做出这样子的一个东西来。所以好的那个东西就是说，当他看完1遍之后，他还可以再看第2遍，然后可以再增加你更多的联想，然后可以再看第3遍，因为有更多的联想出来。也就是它里面的元素非常的多，也许我第一次忽略了，可是它会越来越饱和，它就有存在的价值，而不是说看1遍就忘记了，对不对？那另外下面要放的这个，你们很多人大概也很喜欢这个人，尤其女生王力宏的那个什么花田错好，看完了刚才那个，我们再看花田错它的影像结构就像刚才怎么突然到有见到鬼了？它的影像结构，你想想刚才放的那个色块，是不是像最前面的1、2、3、4、2、2、3、4，已经很规律的，对不对？还要看吗？我从来没看完这个片子，我看不下去的。这个不用看。其实我要讲的，这个片子不是音乐不好，不是王力宏不好，是那个导演的问题。
这样子的音乐跟这个演员交到了这个导演的手上，他只能这样子的处理，他只会这样子的处理，1、2、3、4、2、2、3、4，这个很规律的，然后他没有内容，他只是无意义的画面的那个衔接，也花了很多的钱。然后没有办法的时候，就把王力宏，反正是一个 idol 嘛，来了，这个画面这样子搔首弄姿，充满了自恋，对不对？你就看不下去了，你不晓得他干嘛了，对不对？这因为他没有内容，你就没有让你要一直看下去的这样子的一个冲动嘛，啊。老师，他没有内容，在看我。对啊，他就是用 idol 在那边搔首弄姿嘛。对不对？他或许会让他的歌里比较多情节看到。所以这个，难道刚才那个陶喆会看不清楚吧？那个有点恐怖。然后因为那个骗子的关系，那个骗子的关系，那个歌的关系。可是刚才陶喆那个骗子，全部也是他演的。可是他人的个性是饱和的，他有各种不同的情绪，他后面有很多的意义去支撑他嘛。对不对？就是看导演你怎么去想这个事情嘛，对。我在房间里，的遐想。就让拼命好，结束了。下面这个片子呢，我不晓得导演的想法是什么，不过我看了有一种感动，讲不出来的感动。因为当你很注意世界潮流的时候，你知道那个耶路撒冷，它饱经战乱，基督徒跟佛教徒在那边打了几千年了，然后他们很克制这几个表演者，这菲尔啊，他没有引爆入到里面，强迫要给什么情绪。这前面就是他对这个战乱有一些感受，他用这样的视觉的表达的方式。那个音乐可以大声一点，那个。这首歌很好听。多事之秋，耶路撒冷的天空，破碎的梦，应许之地，消失中。你深深的外表之中，有多少爱？这藏在的仇恨啊，你想证明的是什么？我不应该对你有了遐想，就让拼命无止境的诉说。You used to be like an angel, but now the devil. 多残酷的笑话，我逃离，我冷静下来，就让伤痕随风带走伤，带走痛，让眼泪短暂，为生命找个出口，让虽然红天空，却有人去承受，愿天使总飞。
虚，微飞淹没中，把爱降落。不应该对你有任何遐想，就任凭你无止无尽的诉说。You used to be like an angel, now devil。多残酷的笑话，我逃离，我冷静不下来，就让春寒随风带走伤，带走痛，让眼泪不再流，为生命展开出口，等些然后天空。去承受，眼前事曾飞去，微飞淹没中，把爱降落。这个其实我觉得它有的画面比原来的那个歌词更感动人，因为你听的那个歌词的时候，就是只是词义嘛啊，每一个人有不同的那个想象。那我觉得这个片子它的优点在哪里？就是说他们那个人道的那个精神的那个分寸拿捏的非常的好。他们只是这个团的菲尔这三个人到了耶路撒冷唱歌给他们听，也没有过多的那种滥情，不会去发糖果啊什么搞那个老美帝国主义的那种假温情，那个没有在里面出现，没有说去发糖果去抱小孩啊。他只是因为我对这个城市陌生，可是我给你感受到就是说他对这个城市的人没有太长的感情，可他知道这个城市历经过岁月里面的一些颠沛流离的，所以他只是三个人在那边唱歌唱给他们听。然后那个导演的那个镜头，他的其实是很简单的，可是问题是导演必须要有想法，然后导演就让那些人唱歌的人跟旁边看的人通通融合在一起。其实我里面觉得很可惜的一点就是说，后来里面有映射很多他们三个人在那边摆 pose 的那个画面啊。如果那些画面没有，而是耶路撒冷的那个街道啊，或者人啊，我觉得他的那个 focus 会更集中，那个感动力会更强。他们突然在一个巷子里面三个人摆 pose 在那边唱歌，就有点怪，对不对？因为开始的时候他是好像很有人道的那个精神，跟就是唱给那个耶路撒冷，不管是回教也好，是阿拉伯人或者是那个是基督教也好，基督徒也好。他只是唱歌唱给他们听而已嘛，所以很可惜，我觉得非常可惜，就是他映射了好几个画面，他们三个人有的靠墙翘脚这样摆 pose 啊，有的那个如果没有的话，恐怕他的 focus 跟他的那个主张会更清楚。那我们来比较一下，就这个片子跟前面的那个鬼那个片子，在制作费上面差108000里，对不对？它这个完全写实的东西嘛，对不对？可是如果
那跟王力宏比起来，他也花了很少钱。王力宏又打景又做特效，搞了一堆，可是不感动人呐。所以根本是什么？在创意，在你没有拍之前，你的想法清不清楚？还有你对自己的执行力了解有多少？你做得到做不到？哦，所谓做得到做不到，就是我还是要重复的再提醒，就是声音的节奏、影像的节奏、表演的节奏，这是电影嘛哈？怎么你的执行力能不能把这三个 match 在一起，产生一股动人的这个力量哈？这个其实是很重要的哈。这个叫做这个非常有创意的。如果只有我一个评审的话，我就给他第一名。我每看一次就笑一次。心酸，平凡的信仰，有简单的快乐。天意甲人无量安慰心爱照亮，合甲平顺是后命。忘了无事这座山，一个是山的水，人会到黑暗的有心的有心的安心。天意甲人无量安慰心爱照亮，合甲平顺是后命。
这应该被禁啊？这个应该被禁。为什么要禁啊？台湾很开放。对啊，我就不觉得他有什么该禁的。有很多 RV 的东西。我觉得他非常有创意啊，对，他非常的有创意，而且都是原创。对。都是原创，他没有 copy 别人。其实陶喆那个里面呢，后面那个监狱里面那个喷水的、喷那个下雪雨的那个，其实有形上有点抄那个 Michael Jackson 以前的那个什么，有一个，对，有点抄袭，有点。可是因为问题只是这一部分，它的结果就像这个就完全原创性，拿我们的农民力，对不对啊？然后他所有的导演一定要有想法嘛。他把所有的故事的情节通通先想好了，按照那歌词都分好了之后，然后呢，这个拍很简单，因为你想好了之后，他通通都用绿背景或者蓝背景把人物拍下来，全部通通后面用电脑做，而且他不要用很高级的电脑 ，Premiere 就解决了。靠的是什么？靠的是创意嘛，对不对？非常简单就把它做完了，用个绿背景，然后把人物通通拍完，啊。抓进来存档，然后后置，我们就开始把它作业。然后，可是他的想法是什么？对台湾社会，最后那么多那个人，他就讲所有一个台湾人的，不管是宗教上的，或者是食补的、外劳的各种不同的现象。他说包括对台湾独立的各种不同的想法跟主张，他都用这种反讽的方式把它呈现出来。那靠的是什么？靠的就是原创性嘛，就是靠创意。制作上其实不是很困难的，他只要有想法，他们这个团就那5个人嘛，全部都自己演，又不要钱，小小的一个地方，对不对？可能他们就是在他们的那个工作室，大概那个墙壁啊，给他拉涂绿的或者说的蓝板的，就拿一个那个 DV， 就这样拍了，然后他们抓进来，然后用那个特效就这样子哗就处理完了，成本非常之低，对吧？可是很有趣啊，对吧？这就是他的那个原创性嘛，哈。老师，可是身为这个影片，我觉得它很棒，很吸引人。但是身为一支 MV， 它会不会 over？ 就是你会忘它歌是什么？我是会看那个，我想大家对，如果他的影像通通让你有那么强烈的暗示性的时候呢，你那么清楚的话，你一定会记得，一定记得这个是什么歌名。连歌名都没注意到。浊水溪公社，你一开始你就应该很清楚，它前面很清楚嘛。那不是他们团体名称吗？对，浊水溪公社欢喜渡慈航。哦。就它是连在一起的。如果你很有兴趣的话，就是我们在行销上面有另外一种概念，就你还想再看第2遍，对吧？你要看第1遍，你就想要知道到底它是什么。其实这个也是可以连续再看好几遍的，因为它里面的开头有时候我觉得太快了，你们恐怕没办法看清楚。它像那外劳那个泰格伍兹啊，有没有？他在讽刺啊，泰格伍兹先拿扫把打高尔夫球，其实他是在做劳力的，在台湾最低阶层是扫地的，就是做劳工而已嘛。他其实每一个画面都有多重的元素跟意义在里面，所以他这个片子其实他可以看很多遍，你越看你觉得他很多暗示在里面啊，有些他也不便讲明，不过他把那个独立跟建国那2个那个弄的就太明显了一点，我觉得，2个共卡在那边就是太明显了一点那个。好，你看下一个，这个要给各位看的是什么？就是说我们的视觉就以为是3/4的，我们为了解构我们的影像呢，这部片子前面很好，就视觉的导读性很强，叫我们的海，叫苏打绿的。他不让你看到的通通都黑的。瞬间变成一片空白，直到总是否
中忽然哭醒过来，多意外，没想要勉强我看开。害怕看未来，你知道我不想离开，你知道我有多无奈。如果时间一直走得那么快，我怎么对你依赖？是我的爱，阳光的下午慢慢感染的海不蓝，飞起的梦想都变成爱。这个片子啊，
要放给各位看一下。第一个，它的没有什么故事，就是歌，可是呢，它歌跟影像产生的视觉的导图，然后解构了我们惯有的那个影像的那个思维，就是4:3或者是1:1.85，对不对？那这是他的那个创意在这里面。还有这个其实对你们来讲是最好的一个示范。这个片子我看了，大概2万块钱都不要就拍完了。车票大概300。没有，他还要就算要机器嘛，对不对？他们就到了一个海边，在路上拍，到那个新竹那个海边拍完了，然后回去补那个弹琴的，对不对？就剪好了。可是他没有很烂啊。我都觉得比王力宏那只好看啊，对不对？他有想法嘛，对不对？最起码他有一个想法在。他好，我没有钱，我没有能力，好，那我那个影像跟音乐怎么去结合？最起码做到音乐跟影像结合，怎么去吸引看 MV 的人的注意力？我怎么又透过影像去做视觉的导图？让你更专心进到他的歌里面，他的目的只要你进他的歌里面，没有多余的附加价值。他的影像的结构就是让你很专注的进到他要设定的环境，出发点非常的单纯，制作费非常的简单，非常的少，那他不见得很差，对不对？比起那个王力宏花了500-600万，那个也花500-600万，陶喆那个也是很贵的。因为他那个灯光摄影都是电影级的了，那个跟这种，你就是自己要想好啊，没钱有没钱的拍法，全部就外景了吧，对不对？自然光嘛，进到电脑里面，那个色温再稍微调整嘛，对不对？可是要什么？如果你连这个创意都没有，那更别谈了，什么都搞不出来，对不对？啊，下面这个呢？等一下，老师，刚刚那个你也是也是入围进去。没有，给你们看的这里面呢，只有那个鬼跟那个欢喜度慈航，就是说西公社那2个有进的。好，这个片子其实，在我们讲说那个。负责剪接的这个人呢，他有一些基础的那个功力了啊，是有他剪接的那个功力在。不过这片子最不好的地方是什么呢？就是偷机，就是那个把周杰伦拿到那个阳明山跟车子放在一起，然后就一直他在摆 pose， 要不然了不起就是擦车，然后别的那个开车那个时候，你们有看过那个头文字 D 吗？都是电影里面把它穿搭在一起。不过透过他剪接的技巧。我们不能否认他剪接的技巧不错，的变成2个时空，一个好像是他在一个空旷的空间里面去回忆那个他那个赛车的生涯，但他基本上是一种取巧的这个方式。所以站在金曲奖的角度，这种片子不值得鼓励嘛？你看他用取巧的那种方式，所以这个片子也没有入围，其实他也不能够入围了，也不是。他的剪接说是不错，可是你要跟那个鬼比起来，我觉得比那个鬼比那个陶喆的那个创意啊，他这个只是很手捻的那个剪接的那个手法去处理的。不过我们也可以看出，就从音乐的角度来看，其实目前啊，大陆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市场。我们看几个大咖的，什么王力宏啦、周杰伦跟那个陶喆，他们都运用了非常多的那个元素，就是那个所谓的中国的元素。陶喆前面的 opening 用二胡啊。对不对？那个花田作用京剧啊，这个用那个康熙民谣，嘚儿飘，我还比他会嘚儿嘞，这个。他什么嘚儿飘，应该那个康熙那边人家嘚儿飘才对的，嘚儿飘，要这样才行啊，对不对？再结合了那个康熙民谣，目的什么？他商业市场的那个操作，他的目标是针对那个大陆市场。对不对？台湾已经不是它最主要的市场，那个唱片量什么都是有限的嘛。那可是这个我都无可厚非，而是它本身在操作的这个过程里面，是不是呈现出十足的创意，跟它的未来性，或者它可被留存的价值是在哪里？对，这些东西其实我们要懂得怎么去解构，
啊，你才知道什么东西是好的。当你懂得怎么去解构，你才能够去建构嘛，哈，有这丰富的经验之后，然后去建构你自己的观点是什么。当然，就是创意是最重要的啊，没有创意，一切都是假的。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好不好？因为我怕放不完了，还有很多东西。我们只有2周嘛，对不对？3月多，到10点，到10点了。这一段呢，是我开的一个布袋台湾布袋戏《掌中舞春秋》。那我是透过我当时的想法是什么？就是我的原来拍这个纪录片的想法是什么？透过布袋戏的这个形式来看台湾史，而这个台湾史是从汉人移民到台湾，把戏曲、把布袋戏带到台湾来。可是呢，戏曲它只是一个窗口，主要就是谈那个台湾的这个近代史。那这一段给各位看的就是在日据时代的时候，那个日据2次世界大战末期的时候，日本快要战败了。快要战败的时候，那美军常常过来轰炸那个台湾，所以台湾已经民不聊生了。所以在那时候，所有的那个台湾人的心情啊，是有一个期盼，希望能够台湾人能够重回祖国怀抱嘛哈。那时候所谓的祖国就是那个国民党统治的，就是的这个怀抱嘛哈。然后对当时的社会的那个环境有一种情境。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呢，导演就必须选择，我那时候就选择用音乐变为主体，用音乐来表述当时的时空之下的台湾人民他的心境。那个战争呢，变成是他的背景了。所有战争的那个声音啊，炮火啊，这个战争场面，它变成负的。在这种状况之下，变成导演非常的强烈。诉求是什么？导演强烈的诉求要观看者进入到老百姓的那个情绪的这样子的一个情境里面去了。所以，其他招啊，比啊拢家己头前嘅只，才比完好啦，才比本来嚟看啊，这还比哦，这是比个考，你来，人就要变哦，等到你假期之后看，我讲我死啊！我就本来话好，大声，我呢就伫这死啊，讲出来，因为日本人讲咧病死的地方多啊，就叫人出来，叫来来，所以跟啲客户去讲，跟啲后尾讲你来我开你端来，你过来就这样。就咧就物件无当时啊，变来变来，咱个我就爱去搞公家，咱个所需要我爱搞公家，你这公家好给我。Then he renounced his divinity. He went out to try to soothe the fears of famine among his people, but they were skeptical of the power of their former god. 好，
像这个片子呢，除了前面的那个访问是我拍的之外，所有的那个画面呢，其实它通通都是资料片，对不对？而那个资料片是1945年2次世界大战末期的时候的一些资料片，是当时的时间的、当时的时空，透过我们的那个剪接，描述第一个就是1945年的时间跟空间。可是呢，用这个音乐是在2001年的，这个是2001年完成的，我的感受是什么？所以我要用这样的方式，我把用这个音乐变成现在的时空来诠释以前的那个台湾的人的那种心境。所以也就是说，当你要做影像跟声音的表达的时候，你必须要非常明确你到底要干什么，然后很明确的要建构出观点是什么。所谓的这个观点是我用第一时空、第一个时间空间作为表述的主题呢，还是就是说我用客观的角度我用第三者人称去看第一时间空间的事情的那个发生，对，变成一个旁观者去看这个历史的过程。当然还有更多更可能产生的那个一些表现的那个形式的那个语法上面。这语法上面，就是你也可以用戏剧创造出符合史实的用戏剧的方式呈现符合当时时间空间的这样子的一个影像，用我现在的方式呈现那个时间的时空跟真实的记录的那个时空产生一种对话的一种机制，这也是可行的哎呀，直接去。什么？他们进。这上次没有放给你们看过。可以小声一点，这个。这个就是我刚才讲的，已经不存在的一个时间跟空间。它比较像 MV 嘛像一个那个 MTV。可是它的那个影像结构，除了暗示、隐喻之外，它还必须要符合那个历史才行。
他们继续啊。不过在这个时候的马斯达邦呢，比较是属于介绍型的自我介绍。当然，马斯达邦的那个内容大概也没有列入没有之路的。过去应该把过去两张也。下面那个周族呢，就是不同的时间空间。我有演出的部分，演出的部分它是开场，代表出他们在诠释他自己的族人的一个现象，然后就切入到真正的那个仪式是记录的。所以他有演出的这个部分，有记录的，有访问的，他把3个不同的形式把它融合在一起。真正占地的名字叫梅尔霍林，不是梅尔斯。那梅尔霍林就是说，当他们去养伤，连到这些比较有地位的那些人的口带回来的时候，才会有梅尔霍林。为什么今天说这个是战绩啊？它并不是这种表演，因为梅尔霍林的一小节仪式就用到那个今天的那个。在最前面就奠定他的位置，他们是诠释者啊。过去埋去的时候都是有头目把樟脑堆积起来，然后接定一个时间，那么时间接定了以后，就展开不相的一些筹备的工作。那么男孩子们不知道上去打擂，那女孩子在家里准备做酒工作分配得很好。做酒的那样多什么？你们要训练耳朵跟眼睛可以分开定位，所以看东西，全部都是拿去活动，还要听出声音的层次。因为拿去看，因为转化以后，你们执行的时候，怎么去处理？是部落的阵仗，部落族人力量结合，等于说是人跟神之间，跟人之间，部落之间的一个力量，一个重新的整合。就是说，迎接这个变成下来到那个国王整个族群的一个融合就是说从一个家族的记忆，然后呢，就是要分享，大家这个长义的人要一起喝。你这个孩子送到鲁班以后，因为天神还在那边，就是要给天神认识这个人
从此以后，这孩子就可以是一个精心出世的一个这样。很神圣的地方，除了有一个祭祀以外，或者是祭典的时候，像唱我们的赞歌用水边在这里唱，所有祭典的时候在唱。那带火把的祭坛绝对不是为了一个女孩子，而且不是玩家的女孩子，是玩家的媳妇或者是世家的媳妇，就到那个中央去把那个火放在里面。他意思是说，他放下了火，同时这个记号那个掺杂在里面的鬼魂全部烧掉，那种火是整个都是代表整个族群的火，跟那个古板的火，代表一种生命。听到我们要联系的话，就把对手来还有说希望透过这样的祭典，请上天来保佑我们的一切。习俗一些事情，那也是一个祈祷的含义在。颁奖下来的颁奖仪式，佛梅亚的结束的最高头。这个是已经有机会把任何人可以参加，你的或者是外来的都可以进到里面去。如果说这个是一个宗教的话，那个玛雅西本来是一个宗主跟上天的一个关系，它变成它是一个观光，变成一个商品的时候，对文化来讲是悲哀的。整个排湾族的组织体系完全是以我们的记忆，记忆是我们民族最重要的核心和精髓，因此在各种记忆当中都有每一个人的职权，不能越权。
就是招祖先来跟我们人间一起庆祝，所以不是5年的意思，而是招祖先跟我们人间一起做这个神圣的庆祝。像这台湾族的部分全部都是 PD-150啊，就是你们用，就是用那种简单的器材拍出来。就在那个党气部落的位那个地方做仪式，那个叫巴加伊哇，巴吉那里，巴加伊哇怎么样？也属于土地的党气，也属于这个部落的党气。叫台湾族的仪式哈，每一座山、每一个农耕地都有一个石头位格，所以他就从那个大家哇平来让，或者说是大家哇大家哇那个地上哈，延伸哈往各地献祭、献上祭。Si vamos antes de hacer una galleta que sea abierta, que sea parecida, que más pasa, que más ya le vamos a hacer la mano, que ya hay que ya la cabeza que hacemos que la cara, no hacemos hacer la cabeza,另外一个地方是狩猎的，狩猎的地方通常是由男的祭司哈到那个地方做这个仪式，不是女的祭司去做，所以分2个地方，一个是拿那个狩猎的那个方位的，就到那边献祭。祭司们就到河的往搬了，把石头就是遮护河的位格点，祭祀的10位格那个地方去做祭。应该是去了3次，第1次是驱除污秽，那第2次去是希望那些恶灵或善灵来的时候，那些水族里面的东西不受害。第3次去的时候就是送主灵的第2天做那个驱除那个遮蔽物，希望今后水族里面多繁殖。这个祭歌我们通常会说它是标本，就是对半。每一句的前面到后面都会有压和来压语这一句哈。
那每一句的意思，它有每一句的意义，所以很笼统的说，首先要跟祖先们说，我们已经到来了，请你们来吧。还有希望主神祖先们带来的是光荣、名望，祈求这个祖先能赏给他们很丰富的猎物。还有也希望祖先们赏给我们这个灵魂和小米，好使大家丰收啊，就是包括在这个歌词里面的意义。那这个神的记都不能变形，只有在记忆中才可以招祖灵的仪式我们的观念上来讲，不只是善人医道，有的时候可能是恶人也同时就蜂拥而来，所以特别用那个来做一个仪式用。安全距离，请各位合作。勇士的那个歌曲是那个主神在那个歌词里面有唱到的，那些主神所带来的福气或者是不好的。如果是好的一面来说，吃到酒的这个人可能在内对他们整个家族一个很好的运气啊。如果这个球带来的是不好的，那你在5年之内可能这个家族都会有不好的现象发生嘛。
班的时候应该知道这个球你得到的球是好的坏。他们不愿意我们多问嘛。是说重要的是那个基干叫土干的，没有说指着那个基干。下午只要那个吃到就撤除吃酒架跟基干。我们的4球场的勇士们都要开始啊，团队们的主干这个2干的内。他们是怎么处理最后吃到的土干的？他应该是放到祭祖再做仪式，以后再给那些得到的作为留念。我们排湾族并没有分男女之分的继承，而是以投胎孩子为主的继承。那么投胎孩子只要是男的或女的都没有关系，就是有投胎孩子继承这个家产。头目也是一样的，一般平民也是一样，所以还有你在头目。我们台湾族传统的社会阶级非常分明，每一家头目都有自己的体制系统，他们都各有属名。
看完的话非常的长的，有各族的。那因为我们这里面呢，我们分了那么多组嘛哈，能够拍的东西呢，戏剧的部分有拍戏剧的有哪几组啊？请举手看看。是你们是同一组的吗？不是啊，一组的就一组，只要一个举手就好了。有几组在拍戏剧的？1、2、3、4、5组，6组在拍戏剧的。别的呢，大部分纪录片的呢，拍纪录片形式的，6、7、8、9组。还剩下的呢 ，MV 哦。啊？对啊。9加6不是10。哦，学到了。哦，9加15组，你看我的算术有多差，9加6我都不会。如果去玩那个什么小鸡大财神，我一定输的。因为前面那个电影跟 MV 的那个部分呢，已经做了一些说明了嘛，哈。现在我们讲就是针对这个纪录片，我们讲说那个戏剧跟 MV 的那个部分呢，其实创意是放在最前面，对不对？因为时间空间是可被控制的，对不对？时间空间是透过你的创意整合，然后不行，表现得不好，它可以 NG no good， 然后重新再来过。可是纪录片它最大的限制是什么？尤其这种在特定的时间空间里面发生的事情，它不可能 NG 啊，不可能因为你没有拍好它就停下来它的那个祭典仪式的进行嘛。你也不可能拍纪录片，而拍纪录片最重要的就是当仪式性的在进行的时候，你不可能去主导它，对不对？你也不能够去摄入，你也不能够干涉它。可是你要拍到它精髓，拍清楚它的逻辑，那就是靠你很好的田野调查的这个基础。然后有了这些基础之后，才去建构一个节目。好，我们讲说开始要去建构一个节目，我就拿这个片子来作为一个参考好了，就好。我那时候决定就是说，透过原住民的乐舞、音乐、舞蹈来看台湾原住民各族的社会结构跟仪式，它是要透过音乐跟舞蹈来看它的社会结构跟仪式。然后呢，我又想到我要把时空拉长来奠定原住民他在台湾这块土地上的合法性，所以我必须从历史，就是汉人还没有来之前，大洪水之前，他们这些人种就在这边。可是那样子的时空已经不存在了，对不对？所以用什么样的方式？他只好用戏剧、用特效的方式去处理。上次好像我已经放过给你们看了，对不对？然后在我的思维逻辑里面来讲，那么要介绍台湾的原住民来讲，我总要选择一个方式嘛，已经有一个谈的目标了。然后方式是什么呢？我就由北往南，所以从泰雅族塞夏族，然后少族、周族排湾族、鲁凯族，然后是那个阿美族、卑南族，而它的系统也是由父系由北往南，然后父系的台湾来谈双系社会，就是台湾族跟鲁凯族，然后谈母系社会，就是那个阿美族跟卑南族，这样子就理出一个合理的一个顺序。你不是跳来跳去，那个观众会模糊嘛所以他必须理出这样的一个逻辑来。有了这些逻辑基础了，再加上你事前做的很好的田野调查，有了这个基础，才能够去谈创意，才能够谈创意。我用什么样的方式去表现？好比我用戏剧的方式，像排湾族这一段有好几种不同的表现的方式，有戏剧的演出的部分，像那个婚礼的那个部分，它是用戏剧的方式演出。因为传统的婚礼现在都没有人在举办，那老人有印象，是我们去拍的时候，他们整个村子就重新把那个传统的那个婚礼重演一遍。可是，在演的时候呢，因为它不是真实的，不是那个现在真实的环境里面所发生的，
是透过你的安排发生的。那纪录片你也必须诚实的面对，你不见得用讲，可是你用影像让人家感受出来。所以它那个色调，我就特别把它做了一些处理，把它变成暖色系的，叫温暖的，对不对？他们的婚礼。可是刚开始的是有一个讲述人啊，就是那个吹鼻笛的那个人，那个人颜色都是正常的，坐在屋顶上的，他来讲这个婚礼。也就是说这件事情哈，那我要讲这个婚礼的时候，你也必须开始分段来处理它的那个逻辑。我这段要怎么表现？这就是我们开始要延伸你的那个创意。好，先从结构上，我们分了很多小段出现。这小段的部分啊，婚礼的这部分，我挑出一个笛子，那个鼻笛来作为那个这个族群的抽象的一个诠释者。他有时候人出现，有时候人没有出现，对不对？用这个笛子来作为一个诠释者，透过这个诠释者来看到有两个不同的面向。一个面向就是现在时空不拥有的，是我用戏剧的方式把它呈现出来，用暖色的方式。那真实的那个部分，我就用真实的这个色彩让它出现，让它。那么事实上，它是透过了影像的处理，让人家感受到你在处理这个过程的想法是什么。那周主那个也是一样，他是透过了访问跟那个领唱的那个人，他会先出来，那个是表演，透过那个表演才切入到那个记录里面。因为本来就是透过那个人唱的，如果你先不出来那个唱的，先是仪式，会产生这个混淆，也就变讲不好听，人家会说你欺骗了那个观众。那个声音明明是那个表演的那个声音，那你把那个现场的那个部分假装是他的那个声音，所以在说法上，当你要面对群众去做说明的时候，他就会露出很多破绽出来。所以你必须在思维的这个过程里面，通通都要想得很清楚，尤其有这种祭典仪式的这部分，在特有的时间空间里面出现的时候，它必须要合理的一个建构。所以当这些东西都完成了之后，再用这个那些表现的那个方式是什么？它比影像的结构刚刚谈了。那么声音怎么办呢？声音这边有歌。歌是我们当初决定，就当初用歌，透过这个歌曲来谈原住民的社会结构跟它的祭典仪式，所以歌它是主轴嘛。可是当它有歌跟人访问的人在一起的时候，它的声音的比例要怎么样去放呢？访问的声音要拉出来。本来歌是主轴，对不对？当有人的声音出来了，它的 level。的时候，这歌变成他的背景的声音。那这个背景的声音后面还有一个是什么？就是说，这个歌又在诠释，除了他在唱歌对嘴唱歌的第一个时间空间之外，他可能透过这个歌又讲一个现实的，就是祭典仪式在进行的这个环境。所以这时候声音的表现的时候，层次来讲，第三层。就是真正的现场的声音，它必须你要决定它要不要出来。如果出来，它就是在第三层。所以当你们在处理、在剪接的时候，我这是用 Premiere 的这个软体来做的。我们画面有几轨？大概有6轨吧，对不对？声音大概有9轨吧。有9轨的声音，而且每一轨的声音呢，你可以点选它它是那个stereo 的，可以是偏左边或者是偏右边的，对不对？好，那么我们先讲说执行了，现在开始执行了，这东西都拍完了，这些影像你要去处理它的时候，影像的这个结构是按照我刚刚讲的，也许是访问访问。然后看到唱歌，然后拉回到记录，我们讲过这3个阶段来讲。可是，在访问的时候，这个声音你放在我们讲放在第一轨上面，然后第2轨是歌的声音。可是这个歌的声音呢，你不能够说它画面出来，你歌才出来，对不对？它的歌它必须在前面就 fade in，
进来。如果你要它 fade in 进来的话，那么它就不可能用声音啊，我们声音的处理，你就不能用 cut 的这样子的做一个方式。所以最保险的方式，我们要如果让这个声音的剪接很美，空间很好的话，所以它必须把不同的空间放在不同的声轨上面。访问的放在一轨，放在第一轨，我们把它放在第一轨上面哈。那个唱歌的，我这是唱歌的，唱歌的我放在第二轨。那个环境音放在第三轨。那么环境音有时候环境音跟环境音这两个镜头衔接在一起的时候，可能剪接的时候，你画面觉得这样的接很好，可是那个声音有瑕疵，剪接起来会有跳动的感觉的时候呢，那么你就要把这个声音再把它拉开来，环境音把它放在第三轨跟第四轨，这样子的时候，当它这个平切点的时候，这两个好比这两个声音啊，本来是 cut 的，是这样的，会有瑕疵。我现在把它放在第三轨跟第四轨，我这边把它延伸 fade in， 上面这一轨给它 fade out， 这两个声音再把它 dissolve 在一起，这样子就变成 dissolve， 对不对？它的声音的瑕疵就没有了。可是这些声音只是代表，就是说这个环境，这个我们在影像里面看到的这个环境的声音有这样子的现象。可是，在我的听觉，等你这些处理完了之后，你自己在听觉上，你在听的时候，你觉得好像不够完美，你觉得它缺乏了空间感。后来你想，那是在树林里面，那个虫叫的声音不够，或者在什么时候应该加一点鸟叫的声音，所以你在第五轨或者第六轨的里面，就把这些虫叫的声音然后第六轨呢，就把鸟叫的声音放在不同的轨道上面，然后这些声音通通放出来的时候，你再用你的耳朵去听，觉得在视觉上，这个鸟叫的声音应该是很远的呢，还是很近？如果很远的话，你透过特效的那个音效的那个处理点选，把它加那个 echo 或者加 reverb 或者加 delay， 看你的怎么去处理，声音把它拉小了，对不对？虫叫的声音你要用什么样的声音去处理？所以当你影像剪完了之后，你每一层的声音，你都要去想象那个声音的处理的空间感是什么。访问的人如果他是面对着镜头讲，显然他对这个麦克风很近，所以他的声音必须最真实的。歌的这个部分有对嘴的时候可以很真实，没有对嘴的时候，它变成一种描述的功能。它也许你可以把它变成好像是在好像神在唱这个歌一样，尤其祭歌。你看那排湾族的那个歌，有时候它是真实的，有时候会很空灵的感觉。那个就是加了那个 reverb， 把它声音拉小了。那个然后现场又有虫叫的那些声音，这些声音透过处理之后，让它产生一种更具有想象的空间。那这个就回复到最开始的时候，我们讲的就是说，精确的声音剪接，精确的影像剪接，精确的人物的，就是里面人物的表现，透过这样子的思考。喂，我还在上课。喂，已经切掉了。所以不管是影像，不管是人物，不管是声音，都要透过非常细腻的一层一层一层的检视、处理，提升它的那个精确性。这些东西再把它融合，三个叠在一起，这个东西它就非常的精致了，因为你都经过非常详细、审慎的思考的过程，把这三个东西把它结合在一起，这样子这个东西的饱和度就够了。那当然牵涉到摄影这个部分呢，因为我看了有几些同学在拍，对那个光、对那个色彩，
没什么概念。这个说实在的，我现在没有办法去要求你们，因为那这个牵涉到你们的美感跟器材的熟悉跟了解。你看我拍的那个人物，很少有正面的光嘛，对不对？会像那扁扁的那个脸平平的，对不对？那不好看，对不对？人是靠光影的阴暗面，白到黑，中间有灰阶，不同的灰阶，而呈现出它的立体感。所以你在影像，你拍一个东西的时候，你看那个 monitor， 看那个 finder， 就是看这个现在叫液晶萤幕哈，对吧？看在荧幕上的时候，你就要看出来，看起来是一片毫无层次、没有深度的东西呢，还是因为你是顺着光在拍的？这个光源是在我的摄影机的背后，你跟光是平行的角度去拍这个东西，它当然是平的。如果光是在我的正背后，我摄影机在这边拍的时候，它就变成轮廓变成一半的了，对不对？它的阴暗面就出来，它的层次就出来。如果我要拍一个，我到它的背后来拍的，因为光源从那边过来，你拍到的就是剪影，对不对？那你就必须补光。可是写实面来讲，你补这个光，你要补到多强？你难道你要补到跟背景一样强吗？这个失去了尝试，对不对？我们只是要它有这样子的剪影的感觉，可是我们要稍微看到它的轮廓。它采取的方式是什么？一个是把你的光圈它的目的是要转移到另外一个很强烈的世界上面，所以它运用声音也可以，运用影像也可以，造成非常大的一个反差，让这个事件被凸显出来。啊，这个当然就有它的合理性的存在了。所以我是希望，就是说，因为你们慢慢的，你们大概这个礼拜到下个礼拜，通通都会进入那个执行了。在执行的过程当中，基础拍纪录片的人，基础把它想好；拍戏剧的，把你的创意、你的分镜脚本想好，然后在执行的时候呢，在执行的过程当中，冷静细心。去多思考一下前后镜头的关系，然后还要想，就是说这个东西回来剪接了之后，它的声音应该是用什么样的方式把它表达出来，也就是影像中的人物啊，剪接的精致跟声音的精致，把它整个把它连接在一起。那在这个状况下，不管你是拍纪录片也好啊，拍戏剧片也好，或者是拍这个 MV 也好。最起码它会达到一定的成绩，一定的标准，因为它已经透过完整的一个思考跟执行的这个过程。我们不能够要求你们到了什么名家，可是最起码的东西出去基础面的部分，人家一看，通通都达到了，这是最基本的。因为我知道各位通通都是在这个业界中，各自在不同的那个专业里面，可是这样的专业它缺乏了连接，尤其是在电视台里面规划的那个课程，好比业务的部分，如果业务的部分是管电视台的业务的话，这样子的思维它就已经落伍了嘛，已经跟这个社会接不上了，而是一个行销的观念。而这个行销的观念必须知道，声音跟影像透过你的创意变成一个东西的时候，这个东西要在不同的平台、数位平台如何去运用，去增加它的产值。如果你们只能依赖一个电视，你们就会死得很惨。当这个主管他的艺术水平不高，戏剧水平不高，那么他又掌握钱，那你只好附和他，你才能够拿到钱。不然你不要拍节目啊，因为你唯一的窗口就是它。可是当你把这个数位影音这个东西能够运用在不同的平台上面的话，那么电视它只是你的一个对象而已，对不对？你可以跟 MOD 谈，他出多少钱，好，
我们做这个节目给他，然后你的副线拉出来了之后，或者你跟商业跟好比你们讲美食，这个节目跟饮食有关的，跟美食店又可以收他们的权利金，等等之类的，可以创造出很多的产值出现。那么你跟中华电信在手机上，你把你的影像把它变成一个30秒的一支很好看的那个 MV， 或者帮中华电信做一个那个形象广告，对不对？你也可以卖给他，你也跟他谈，就是说有人看了之后，好比1分钟0.6毛，是不是现在最便宜？那我的那个版税是1毛，人家点选1次你就有1毛。如果你拍的很好看，很多人看，被点了100万次，才10万块。现在1分钟是不是1毛？0.6毛。我不晓得，反正就我的意思就是说，它有产值出现了。所以在这种状况之下的话，你制作节目的经济的来源，它不是单一要靠这个电视了。那相对之下，你的创作的空间就无形就增加了，对不对？你不必依赖它，你觉得自己很有水准，这个电视台的编出还没水准，可是我只好交给他，因为他给我钱，因为你只能依赖他嘛。所以你可以反行其道，在 MOD 或者在不同的数位平台上面变成有价值的东西，被别人注意的时候，你再卖给他，版权变高了，对不对？这就是行销，在行销上面，你们一定数位平台的应用的行销的观念一定要清楚。虽然现在还没有到这个程度，因为我们政府一直在推那个互动电视，我看还有好几年的时间嘛，才会有。可是如果我们现在能够灵活的运用在不同平台上，将来你们就是革命的人，你们就是领导革命的人进入这个系统里面，这个电视的平台。不然如果电视还是按照这个思维慢慢这样下去的话，那么市场相对的就一直会萎缩，对不对？它就会萎缩下去。那我们其实也可以看到，现在有些电视台已经在做这方面的改变，他们也不是笨到那种程度嘛，对不对？也想要做这方面的改变。所以当各位拥有这样的知识的话，那么你们就是在这一波改变的风潮的浪头的顶端，而不是在浪头的屁股后面跟着别人走。所以我是希望各位能够透过这一次，能够做一个通盘性的一个运用，慢慢把自己的这方面的一个知识充分的运用熟悉了之后，他以后他就会，我觉得以后分众的市场会越来越明显。以后就是什么儿童频道啊，或者艺术频道啊，那你就挑你想要表现的，对不对？也许钱，我认为台湾市场还不够大，这个是最大的问题，就是因为市场不够大。也许钱不是很多，不像美国，钱可以很多。钱虽然不是很多，可是就创作者来讲，它提供了比较多的创作空间，因为它分众市场会出现。分众市场出现了之后，你就针对那一块，你有兴趣的那一块，你去充分的去发挥你的创意。人在一生的过程当中，其实自我的成就跟满足其实是很重要的嘛，不是一直去适应别人对你的需求跟要求嘛，对不对？因为除了这些之外，还包括行动数位也是可以被结合的，你还可以拍成很好的心情故事，在网络上出现，也可以跟捷运公司合作啊，太多了。其实你卖给台北市政府嘛，你跟他谈合作嘛。如果他自己拍一个3分钟的一个心情故事，像我的想法就是说，他们台北市政府以前有办过什么外劳在台湾写的心情故事，短短的50个字，什么几百个字，我把这个几百个字透过我的创意变成一个 MV， 变成一个小故事，你就跟台北市政府合作，请他出钱啊，他也可以在网络上播，也可以在 MOD 上面播啊，到处都有你的表现的这个空间是看怎么去创造，再创造出来。我讲得很累了，因为讲很粗粝的讲话，因为有个问题你们，时间还有吧哈？还有将近20分钟，你们有没有什么要问的？执行你们
都要面临执行了嘛，对不对？想问2个问题哦，那一个是还是你拍这个原著里面这个纪录片哦，有没有做那个因为那个纪录片跟那个戏剧不一样，你拍这个原著里有没有做那个脚本，就是拍摄脚本？有结构没有脚本？如果没有的话，就是怎么会知道什么时候该 close up， 什么时候应该要弄场景，或者什么时候该开空机？然后第二个问题是，因为我们是拍纪录片，然后可能在短短时间内没办法做什么田野调查或者什么，是有没有什么给我们进去？就你看那个你要拍的那个主题，你当然必须要很清楚嘛，哈，你要很清楚。那么它纪录片里面有一种形态，就是说里面发生的这个现象是真实的，或者未发生的是真实的。可是呢，如果它不是仪式性的这个东西的话，你可以请求他们，要求他们再来一遍，否则那个不叫纪录片，对不对？戏剧的方式有戏剧的这个方式，是因为它的本质是真实的，是有很多的基础文字的这个资料或者历史的发生过的事件来支撑它的合理性。可是，在现在的时间空间不存在了，所以我用戏剧用演出的方式。那演出的方式的部分呢，去呈现它的真实内容的这个真实，它也是属于纪录片的一种形态，就像那个。国家地理杂志啊，什么什么之类的，对吧？拍那个英国的宫廷啊，什么那个已经不存在了，可是它重现，可是它里面那个内容是在史籍的记载里面是真实的那个部分。那么你讲的就是说，拍的那个画面的近景、中景啊，这些部分呢，其实导演如果他没有把握的话，他最起码要带2部摄影机。或者是3部摄影机，然后跟这个摄影师讲，你拍的部分，他安排的位置呢，就它成为3个点哈，就是因为如果这些活动在进行的过程是一个面的话，那么你就把它变成3角点啊，最中间的这个呢，你拍的全部都是 full shot 到 long shot， 左边的这个你拍的，因为它比较接近人，你拍的就是特写到中景，那这边呢就拍的中景到全身，就全景到中景，这个是全景到 long 景嘛哈，这个是近景特写到中景这样的画面的 size。当然，所有的活动在进行的过程当中，你们应该知道它的长度。如果是记录一个事情，它的长度是多长？那这个比较会底片的方式就是3部同时在拍。这个的作业方式像什么呢？就像那个电视台棚内作业、3G 作业，对不对？只是这3G 作业没有 take， 是从头到尾通通都录，最保险的方式，通通都录完了。然后好，我简单来讲就是说，这个有个好处是什么？我们在电脑剪接的时候，因为它的长度通通一样嘛，对不对？我就 camera 1放在第1轨 ，camera 2放在第2轨 ，camera 3放在第3轨，头尾通通一样，声音通通一样。你可以拉说，哎，第一个镜头看哪一个画面比较好，用哪一个，然后第2个好，那我用了这个镜头，这2个把它杀掉，然后看第2个镜头怎么衔接。这个有个好处就是说，你不会漏掉东西。这是一个计时的过程，就是计时的过程，非常完整计时的过程。然后这个声轨的部分也是3轨，按照1、2、3，因应那个镜头的远近来，因为距离不同，那个听觉上会不一样嘛，对不对？来取决。那还有一个部分就是说，它整个的过程非常的长，你也是用这样的方式处理完了之后，你怎么去萃取这中间的精华？如果这个整个过程是30分钟，可是对我来讲，我只要3分钟，那你就必须透过创作的手段，就是你要非常透过，因为你这个不是很熟悉的嘛，你用这样的方式全部记录下来之后，透过你的解读，
你觉得哪些是最重要的？哪些的重要可以把这个事件说明的完整？好，这个透过你把这个脚本你把它写出来，包括你要用旁白呢，或者透过一个人访问，当然用这个事件的有关的人来访问，我觉得是最好的方式。为什么？代表客观嘛。我在简介上虽然是主观的选择，可是在说明这个事件的时候，是找了跟这个有相关的人在讲的。那么对观众来讲，说服力比较够。那一般很多人啊，怕又要再拍一次又花钱，他就变成旁白，用旁白在讲，对不对？用旁白来补足你影像上衔接的不足。可是，在影像的衔接上面，因为它已经提供了各种不同画面的那个 size， 对不对？这个过程里面都已经提供了不同画面的 size， 所以在剪接上其实已经提供你很多的素材，所以就取决于你怎么去说这件事情，你的理念是什么，你要用的形式是什么，这个形式就你的创意了，你要用什么方式去说这个东西，够不够清楚？大致上应该是这个样子。如果只有一部 camera 的话，我觉得你还是要多做功课，你才知道什么事情要发生了，那个镜头先到那边去拍，就是等这个事件还没有发生的时候，你镜头已经移到这边来了，它才发生。你不要在这边拍这个，结果你拍这个没有什么意义。这个很重要的事情已经发生，当你发生的时候，镜头移过来的时候，来不及了，这个事件已经发生过了，对不对？所以要能够明确的掌握事件发生的过程。如果只有一部 camera 的时候，变成你就要事前问清楚这个流程是什么，是谁负责，谁会讲什么，谁负责讲什么，谁在主导，他会有什么样的动作。那你必须看完了之后，这些事件知道了之后，然后你取决于一个角度，这个 camera set 的位置是可以同时捕捉到这些事件发生的，你都可以从你那个 camera 你设定的那个角度、那个位置都可以捕捉得到。因为这只有一部摄影机的时候，变成他要很细腻的去了解拍摄的内容，了解主导的人是谁，了解他可能会做什么事情。那个对摄影师来讲就是一个很大的挑战，就是要很丰富的经验，不然他都一直拍到人家的屁股。尤其我上次举例，就是有些仪式只不过一个动作，可是这个动作充满了含义。好比他在敬天觉得很重要，他敬天，他在敬天过去，他已经转身走了，就拍到他的屁股而已，对不对？来不及了。可是你觉得很可惜，他可能会为你再来一次，不可能嘛，对不对？除非那个是表演性质，你又跟他很熟，你才跟他讲对不起，他没有拍到，能不能再来一遍？可是再来一遍你只拍到那个形，因为人的表情，如果是人的表情跟环境的那个空间的情绪听觉上面其实都不连接的，都不连接的。那么变成你要多花时间，要把前面的那个空间拉过来，在这个补拍的这个背后，把那个声音要把它连在一起，不然人家从听觉上、表情跟人物上马上就看出来了。所以，如果他刚开始拍的时候旁边有人，你叫他重来一次，他旁边的人都不对啦，都不是啦，走掉，那你就必须你的摄影机的那个角度就要避开这个容易穿帮的这种角度。也许你用低角，也许你用特写一点，或者用长镜头压缩的去拍它，可以让后面out掉。这样子的话，就你讲不太容易感觉出来。可是那些都是立即的判断跟反应，所以那个摄影师变得非常的重要。好的摄影师在那种很快速的、很缓慢的场面，能够很冷静的拍出来，他剪出来很有风格，这个摄影师就了不起。是，那个镜头拍出来就一直在摇，然后那个剪接就一直骂，干嘛？不晓得怎么剪的时候，就是糟糕了，这个就是。好，有没有问题？还有没有？想请教你一下，您在拍这个原住民这部片子的时候，您的那个您说你是拍
透过歌舞来看它的社会结构跟仪式。那你们的前置作业大概花了多少时间？我敢拍这个，就是因为我20几年的时间跟原住民的互动，所以你看那些连演的那些人都不觉得他在演，是因为我跟他们从小就认识他们。那台湾族那个夫妻啊，我认识他们的时候才15、16岁，他们是真的夫妻。然后旁边那些人都认识，所以我就还有当导演的人一定要能够带动这个氛围，让他没有压力，然后摄影机远一点，去让他这个事件就发生了，就很真实。如果你，因为他们都不是职业演员嘛，你给他 NG 1次 NG 2次，脸都不想让都太好了，对不对？脸都扭曲了。对，我是因为长时间的关系，跟他们很久的那个时间。我从72年就开始在台湾各地原住民的部落里面跑，所以很多都是小孩我就认识了，包括那些大人唱歌的那些老人啊。因为我第一个到部落里面，第一个就是找那些老人家，因为他们在他们的脑袋里面，他们就是一个文化的传承者嘛。他们没有文字，可是他都是透过经验生活的那个经验都记在他脑袋里面嘛，所以都是主要都先找那些老人。反正你们一次几个人去，你是当导演，然后摄影的有摄影的人，这个不是你们可以拍的。我那摄影哦，也最多到7个，一次7个同时在拍。没有，就是摄影机，纯摄影。对，纯摄影。因为像那个周族。他在发生的时候，一个场地是主祭场嘛，对不对？主祭场4部摄影机，还有人跑到那个家里面去拿那个东西，拿那个米跟那个酒，那边也要有人在等啊。呀，就是因为我已经很了解很久，我那个其实有2、3年的东西把它合在一起的。如果我不能一次拍完，我今年我主力只拍主祭场，好，明年我就拍那个。背后的运作，他那个组织的那个运作，我就在拍那个组织运作，2个接起来看看有没有还缺了什么东西，然后第3年再去补，因为他不可能为你重来嘛，对不对？如果这样一次拍完的话，你那个摄影机要很多，因为原住民这个东西它是整个部落在一次祭典是整个部落在动，然后在不同的那个点，然后延伸到不同点，然后才到这个主祭的那个。然后主祭场，你看我们又进不去，不能进去的，我们不能够到那里面去干扰人家的祭典的仪式的进行嘛，所以你必须事先就要架好那个摄影机，然后那个报战功在那里面的是什么？是我的学生是原住民，正好是那个部落的原住民，我就给了他一部那个 DV 150的，就是150的，给他进去，是他拍的，不是我拍的，因为我们。不是这个族群的人，他不能进到那个里面去嘛，所以你必须事前通通都要规划的很好，因为那个太庞大了，你们在执行的那个经验上哦，还没办法指挥那么多的线同时在进行，你必须站在一个制高点，还有 walkie talkie， 我都是靠手那个无线电在控制的，我站在因为。没有去之前，我就跟每一个摄影师，你负责拍什么？这个什么时间他会走哪一条路，会怎么拍？因为我都是知道，我跟他讲。我看他有的摄影师慌了，拍到别的东西，那边要发生，他没有回头啊，没有回去看那边，我马上跟他讲，你干什么干什么？电影在拍外景，后面要发生了，没有电影不行，还可以重来啊，对不对？这个他没有办法重来啊，对不对？像那个拿那个酒跟那个肉的，我们一个是其实那2个不是同一个人的，拍到的去拿的是一家的，跑来的是另外一家的，对不对？其实那个不是同一家的人啊，跑来那个是瘦瘦的，去拿肉的是老的，年纪很老。可是他们因为他这个族群是5个大的氏族，他们都有主祭的屋，所以5个地方我们只安排了。2个地方，那个如果5个都安排，那更多人了，对不对？我说我只要拍2个代表性的就可以了，就是一个是拍去拿，结果另外一个有跟回来，
跟到那个主机那边，拿了一大桶那个竹子的那个糯米酒还有肉回来，那个又是另外一个派别。它变成只是在说明那个事件的过程，可是它不可能是同一个人。同一个人的话，我更惨了，对不对？只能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所以你们拍记录的部分啊，因为你们要拍的那个是可被安排的，对不对？没有那么困难。一部机器求这个画面的好看，不好可以 NG 的，不过你一直 NG啊，对，那个人就会很火大，就那个表情就开始不一样了，就开始扭曲了，我跟你讲，因为你打击到他的信心度嘛，对不对？他第一次讲的很活泼，很那个，第二次他一定不对的。你说重来一遍，心情也低落了，表情也会比较差一点，对。所以最好是你要负责导演的人呢，要不断的去卸除被访问者的那种心防，然后建立起彼此的信任，用很愉快的那个方式啊，让他表现得很好。如果你要访问的东西很悲惨，那么还没有访问之前去谈那个悲惨的事情，先产生心理的暗示，让他的心情很低落，对，这都是一种手法，对不对？对。是，最后2分钟，你要不要统一跟大家讲一下刚刚有做一个问题？哦，不是前任说要跟你们讲吗？不是，那个是评审最后啊。刚刚不是有人问你说上个礼拜是那个对，那原本大家。我相信，比如说我讲了10样，事实上也许是20样，甚至30样，可是它的概念是说，应该要从各种各样的角度去思考。像比如说像我们我自己那个我的前提就是说，触类旁通这个观念很重要。所以你要有类可以触啊。那比如说像我自己，如果是说我在做一个，比如说要叫自杀这个概念的时候，我常常用很多不同的角度去切，去找寻资料或者去思考。可是很重要的其中之一呢，我觉得网络是非常好的，我就会上一个那个叫做Image Bank。通常一般人会上 Image Bank， 因为你有需要说你要做一个 stock photo， 一个已经有的，比如说我们就不要去拍玉山好了，我们就找和山有关的，你就不要花很多钱去拍，然后你只要给他一点钱。常常我们只是在这个前提会去想到 Image Bank， 因为你发觉你自己没有办法去拍一个什么样的。可事实上不一定的，你还是可以用这个东西来做。比如说我自杀，我就想到是什么？我想到就是说，随便我讲天使好了，我想到自杀的东西，我想切天使这一点。于是乎，我就是打上那个 Image Bank 里面，我打天使。Image Bank 的好处就是说，你可以加，有天使要全身，或者要半身，或者要横的、直的，什么都可以给他那个。就发觉，可是前提你不是要抄这些东西哦，你是去看它从天使的角度，它会怎么切，它会给你很多不同的图画比如说你要 man only 只有一个人，或者man in groups 或 whatever， 就是说基本上这些都是你去，常常我们会觉得观察是什么就是要站在那个地方看什么东西。不一定的，你观察的角度非常非常多。比如说我自己习惯，我搭配给一个题目，因为我有非常多的书，如果是和我工作相关的，我会去收集非常大量的。比如说光是一个婚姻暴力好了，因为我必须我们的妇女团体有必须要针对这个议题。我们真的是加上我们有个团体，所以我们有非常多的资料，就是从各种层面去切这个所谓婚姻暴力，在国外叫 domestic violence 就是那个家庭暴力，所以很多，因为现在网络真的很棒，你只要打上什么字它就会跑出一堆东西给你看就是说那像我这个 observation， 我就打一个 observation， 那中间就有一个好像一个某个学校的一个讲义就跑出来了那所以
基本上就是说我们可以充分的运用所有你可以接触的，包括近身的观察。我现在因为他们我刚刚就讲说他们没有那个印列表机所以我本来是要给你们每一个人一份，就是这是一个所谓 social observation form， 是一个就是一个社会学的一种所谓 behavior observation， 所谓社会观察的一个 form。那它是什么？它基本上它的前提，这是一个社会学的议题，所以它需要知道说整个这一个区域里面的比如说社会的现象比如说有没有小孩，或者有没有所谓黑帮或者等等等等，这些都是非常多所谓社会在社会学里面的要观察的议题嘛所以它就会给你一个 form。那这个 form 呢，就会假设你是一个观察者这是非常明确议题的观察者，你就会他要求你站在一个 crossroad， 一个就像我刚刚讲的像可口可乐一样，希望你给他一个即使在亚特兰大总部的可口可乐的人，他也不必到那现场，可是因为借这个很好的所谓视听的媒体的东西，他就可以像是在现场一样，他要你给他看什么。那这个 observation form 是比较倾向于社会科学用的他会告诉你这个以后我会请他们给你们每人一份，他会有非常多的问题比如说第一题就是说你有没有看到在那个街口你有没有看到警察然后他就会说他是警察一是在那个车子里面，二是骑着脚踏车，三是在走路的，就是没有做任何交通工具的，然后或者最后一个选项就是说我没有看到任何警察这个类别就像说比如说随便再讲一个说你有没有看到有妓女在街头那 yes or no， 然后一直就是这一类的题目。当他在各个角落，比如说他要研究一个城市的，至少在这个上面看起来他，比如说还有都是和社会问题有关的比如说他是说你有没有看到 homeless people， 就是叫做流浪汉，对，流浪汉。然后你有没有看到像流浪狗，不是对不起 drunk， 看错了。街友。是的，谢谢你。我每次说，就是瞎眼的，所有人说那叫盲人，或者是什么的，对。那当然更过分的，我有时候说就那和尚然后所有人说要说师傅，或者是说出家人，对不起，要很生气。那当然现在大家都不会叫山地人都是原住民OK， 这叫政治正确。OK， 可是。谢谢。所以基本上就是说，这个就是社会学家会比较关心所谓社会问题的议题。那所以他的观察，如果是变成一个科学就是社会学是一个很久以来的一个科学。当他比如说他年代够久，他就会变出这样子的一个 form 来了。就像我刚刚讲说，所有人有经历，这是人类所以当做一个人类他的有文明的人类的好处，就是说我们的很多的很珍贵的经验，造就成我们人类会越来越好如果一个人排斥所谓经验的东西，那他等于是没有当做那个时点上那个人类他的优势，并没有得到那个优势。我刚刚顺便补充，就是说，不只是美国人或者欧洲人是这样子累积经验的还有像日本人，因为是电通广告的话，电通广告一个 very talented 那个 graduate， 就是刚从学校毕业的一个学生进到电通广告，他做 art， 他做 designer， 他就会被给厚厚一本那个就是写说如果是
一个全时就是半夜的广告，所有的layout的方式都已经被统计出来了怎么样是最有效的？所以你不必在一个 designer 自己坐在那边画。事实上，在20-30年前，一个非常棒的 art director 就曾经做过这个事。如果我们现在还需要这样来做，等于那些前面的人都摆过了那所以呢，包括 headline， 他们都会告诉你说，这样子一个百货公司的 headline 可能最有效的是什么，他都会给你列出来了。所以你只能比他再想的棒一点，不要以为自己想的什么天大很伟大的事，因为以前很伟大的人都做过很多很伟大的事情。我们的 challenge， 我们被挑战说可以想到比他们都好。那常常我们想到的东西，你会发觉原来人家都做过那现在呢，像很多比赛里面，就是所谓的广告比赛里面。很多人就是说都会骂那些评审说，这个明明就是抄袭的，你要说是他想出来的。对，因为这些评审呢自己没有做好功课，就是说他没有真的涉猎到，看到一个东西可以知道那是根本是抄袭的。或者可是也有当我们的 argument， 就是我们的回答说，这说不定他是英雄所见略同所以很难讲。可是同样的一些原则，就是我刚刚讲的所谓的如果要拍那个好的那个食品的广告，它还是一模一样的。所有人对那种垂涎欲滴的东西，就会想说，即使现在深更半夜，所以你们常常看到深更半夜有非常多的那种snack 的广告，因为他如果真的做得好，你绝对可以就是受不了，就下去 7-11 买一个东西，因为在看电视。所以我想这个基本上就是说有些定律或者是这也是所谓的观察，这不仅是说现场观察，还有说非常多的其他的所谓的资讯的累积 data bank 所以他这边有举例说媒体啦、艺术、消费市场、文化历史、传播、人类学、政治学等等，畅销书、电影、流行、网络等等不同的角度，从历史和文化角度来观察社会中所谓的主流或者是非主流的边缘现象，然后能够看出所谓现象的本身还有我们刚刚讲说观察之后还是要分析的就是分析呢是把它从所谓 face value， 就是表面上的那一些感觉的很多东西，每一个人都看到的是一样的，可是经过分析以后可能是不一样的结果有些人看到那个价值，有些人看到说这个表示什么东西，有些人就看到说就是这样那可是现象本身是一模一样的，就是看你自己怎么样去诠释这个现象的能力所以第二个就到了所谓分析这一点。那我今天是带了一个，其实我自己是很喜欢这些东西，所以我本来今天想讲女性议题女性的商品可是我觉得那个题目太大了我想说介绍一个举例说分析是怎么一回事那分析我觉得随便找一个例子，就是有一个人他就是所谓 trend observator or whatever， 就是他们就有那种公司还有或者是说个人，就非常多的所谓趋势分析家那日本美国、欧洲都有，各位应该能够耳熟能详，就叫做 popcorn 那个玉米花报告，不知道各位晓不晓得 ？OK， 玉米花报告是全世界的之一就是说对于人的行为的一个观察，然后一段时间他就会做一些包括出书等等的那这个玉米谢谢能阳，谢谢，等一下我帮。这有录影等一下专门给能阳一份谢谢，因为不关他的事他被发公差，可是很抱歉，因为他是唯一那个银饰男性在这边
的学员，因为显认不了去哪里了哈。我跟他讲 ，OK，popcorn 大家晓得就是玉米花的意思嘛哈。那你们听过吗？爆米花，你们听过这个 popcorn report 吗？OK， 因为 popcorn 这个是一个人的名字，是那位小姐，我忘了她的 first name 是什么，就是这位小姐的一个公司啊，他们呢就是定期就会去观察一些东西，然后分析出来这些事情背后的意思。那这个罗构族呢也是这样，其实也是一个这种观察的公司或者是工作室中间的一个哈，其实在欧美啊，还有在日本啊等等先进国家，它的广告公司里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功能，就是所谓他们的叫做应该是研究企划部，他们就会固定，像日本的2个大的广告公司，一个叫做电通，一个叫博报堂。他们是有固定要推出这样子，因为这是他们对他们现有的客户的一个 service 就是说那他们那个分类很多，就只是比如食衣住行娱乐什么，他们通通有分，而且他固定要做预测前提就是说，我们刚刚就讲说，分析之后还有一个应用。那对一些特别对广告公司来讲，因为他的客户希望把握到的不是说现在的人在唱卡拉 OK， 他就觉得 OK 我就来卖，他绝对要比人家更前面，从这些现象看到了未来。所以像这2个大广告公司，他们都有所谓生活研究室他们是定期要推出来这些东西。第一个就是说，他要 service 他的客户；第二个很重要，他要抓新客户。如果你对你真的是一个卖鞋的，可是你事实上你的客户、你的广告公司给你的资讯实在有限，你也不晓得未来人家会不会穿鞋这些之类的东西，那他可能会去 approach 常常就是会问他们要说，你们可不可以给我们你们那这就是一个很好的就是一个 connection 的开始那在电通曾经在很早的时候就开始有一个女性研究室那后来现在这个他们原来只是一个 division， 只是一个部门的一个女性研究室，现在已经发展成自己一个公司，专门去就是去观察女性的所有的 behavior change 然后做出预估，就是趋势的就是说什么趋势的预测。OK， 那预测的之后，他们会有产生非常多的商品的，就是所谓原创的想法去进入这个就是做他们的一个提案的可能性那所以在这些东西从观察开始，可是事实上呢是有非常多的后续的东西。像这样子一个，比如说像我们去参观过这个女性的这个所谓的女性，她的名字我忘了，是非常女性化的一个工作室所谓公司，因为越来越大，那她就会常常固定的做一些就等于所有的 research 都变成她的例行公事她常常做的，我想各位都晓得 telephone survey 就是打电话，这是最容易的，而且这是要累积量的东西因为对很多客户来讲，量也是很重要的。为什么说量呢？因为在一个 telephone survey 就是电话询问的时候呢，你不太可能跟人家谈价值判断或者你的信仰，他们可以谈很久的，多半都是是不是我选第3个这一类的。所以它常常是当我们需要在量上面看到一些趋势的时候我们就会用这样子的东西。然后还有他常常做的就所谓 central location research， 就是在一个定点一个 location， 他拿那个 questionnaire 就是问卷去调查，对，但多半呢是面对面，所以有一点点时间稍微谈一下比较深一点，可是也不能，因为多半他们都会找，比如说他们的一个什么那种
商业大楼，就是那种办公，看他的对象，假如他是欧巴桑的话，他就要在市场里面找人哈。那他就会有一个问卷，然后差不多像这样子的东西。那这个问卷也不是乱设计的，这是非常精密的科学那个就估算的出来的。然后他就会跟他谈他的，常常有的时候如果这个是卫生棉的客户 assign 的这个 project 的话，可能他就要带一个卫生棉啊去跟人家谈。那当然很隐秘的东西，卫生棉可能就不太适当了，也许是一个什么新的什么东西啊，不是说高风险的这种商品，然后他就会花一点时间去跟一个就他会问说，哎，小姐你要不要，你可不可以花比如说10分钟跟我谈这个事情？那愿意的话，他多半都会给一个小礼物啊等等的。这是一种。那其实我们常常觉得说，你即使站在哪一个地方，你是经过了估算啊，说这个所谓的误差比不会高，不会差很多啊。我们常常听到说所谓的那个投完票以后出来的一个调查啊之类的啊，就是它还是有算了一些误差的比啊，就是说不一定是真的。所以真正我们也晓得，其实你打完了所有的电话，你一定还是一个比例上的问题，除非你打2000多少万通电话，才会是完全的准确。所以当有误差比的这个现象发生的时候，量也变成了一个参考值哈。那就谈到所谓的收视率这件事，大家都非常有意见的哈。每次人家看到那个叫 Nielsen 公司就会说，你那个盒子是装在哪里？我知道为什么永远没有人来装哈？你们一定是在操弄啊什么？就是这种问题是，那常常他们会说啊，这是百分比啊什么，他们会固定算啊什么。可是再怎样讲说，对呀，这个盒子为什么没有装到我家？所以你怎么可以代表我有没有看这个电视呢？哈，所以基本上在量的上面，事实上是都不能够完全合于每一个的意。所以真正像我们在做，实际上要去做这种表现的人呢，最珍贵就是所谓的 focus group 的那个就是 focus group interview， 就是团体焦点团体啊。那焦点团体事实上现在有很多人也是 challenge 说，你恰巧就找了这10个人，说明他们根本就是刚好是完全都不看他的那个 group 一点都不一样。那基本上我们又会回说，好吧，那我们只能找到2300万个人来谈这个问题了。所以只要它有代表性这个问题，就有一些误差值的存在，所以它基本上是可以被 challenge。可是当它的内容，我觉得是我们这些工作者是真正可以考虑的。因为当你在拿一个电话跟被人家问说 yes or no 的时候，你那时候是非常，也许你正在照顾你的小孩啊，随便答了，给他答得很不错了哈。那人是很善良的，可事实上那个真实度到什么地方，或者那些 yes or no 能够展现多少的他心里在想的事情。事实上，我们是非常珍惜，就是所谓 focus group interview。我们希望当他客户大，然后他够有钱的时候，他可能就做的代表性大一点啊，多做几场或者多深入的话题等等。可是理论上，因为它的时间比较长，我们可以针对包括我们自己创作者想要知道的问题。因为有些时候，我们最恨那种就是所谓的调查部门，就拿我们的广告去跟人家做 focus group interview， 因为万一有一个人说很讨厌这个的时候，我们立刻觉得那一场根本就不具代表性啊，非常烂，这样没有鉴赏力。所以基本上我们喜欢的就是说，那个就会是觉得说是比较，就是即使他讨厌这个作品，我们也可以深度挖掘说到底哪里不喜欢等等，而不是说喜欢不喜欢，就是这样子2个2分法。那所以其实在一个
因为我抱歉，因为我个人的经验啊，是一个广告公司的经验，所以我必须举例是广告公司。我觉得电视节目应该理论上是可以这样做，可是好像很惨烈的，就是说电视节目是绝对不会用到这些步数的，就是那个制作人觉得，就是这样不错。然后因为他一共2个执行制作，那2个执行制作的那个经验就变成所有人都要去看到的结果哈。那可是广告公司，因为它的挑战是说，你可能随时会 lose 掉这个客户，然后客户商品卖不好的时候，他绝对不会说他的什么商品有问题或业务有问题，他觉得这个广告很烂这样子哈。那所以基本上就是说，当我们在广告公司做 focus group 的时候，我们通常也不是说啊，那你觉得这样怎么样？你为什么是会买那个卫生棉？当然常常也会让他们看那个卫生棉，说整个卫生棉的经验之外呢，我们还觉得说，他如果是谈完大家就走人了，是很可惜的。所以我们通常多半是希望已经有一个大概的想法，就是说对这个卫生棉大概，比如说想要有3种 approach 给他，甚至我们常常是用 TV show 给他。比如说还是我刚刚随便讲了，说有一个天使有一个网或者有一个什么，让他在就这些东西，因为以后越来会越接近我以后可能会表现的东西所以让他就这3个大概的方向去发挥他的那个就是所谓的他的意见，然后从里面找到，说不定是这个。那我们最怕那个客户会说，那就1+2+3这样，那就等于是没有东西一样。所以我们多多少少会觉得说 ，OK， 也许很多人比较喜欢第2，然后我们就朝那个方向，这叫 pre-test 就是甚至我们有时候是广告影片的脚本都想好了，就会在上面做 pre-test。然后我们根据这些结论呢，再去做真正的发想的制作脚本或者文案或者整个。那然后甚至我们会做 post test， 就是说拍完了以后了，再请人家来看。而如果有重大的觉得说看不懂彻底看不懂，可能有些客户会觉得说你要修改好，要给我通通，至少人家晓得我要传达什么，才会再进入真正的制作阶段。那所以基本上就是说，这个分析我要讲到 Bobo 这个 Bobo 族的这个东西，就是很典型的，他们经过非常多的观察之后，告诉我们大家，现在有一种人正在流行就是你我这种人正在流行它称为叫 Bobo 族。这个有没有人看过这个？谢谢。布尔乔亚跟哎呦，我正要继续讲，我就是多希望你没有看过，因为我想问他们说为什么是 Bobo 那个 Bobo 族在那个定义上，它就是2个 BO 这个 Bo 和这个 Bo， 一个是布尔乔亚族像各位晓得布尔乔亚，我们这个社会主义风行的时候，这是一个非常那个怎么讲？有2种界定，就是好坏界定的至少在共产主义的前提上，觉得我们这一堆人都是所谓小资产阶级就是那种很不屑的那种人，就是这个掠夺那个所谓无产阶级的所有的成果然后我们还又嫌东嫌西这样子就是所谓布尔乔亚。可是就是这是一个俄国化大概就是说这种小资产阶级就是不是很有钱，可是他还是所谓中产阶级的意思那另外一个 Bo 呢，就是波西米亚 Bohemian 在国外是一个很浪漫的句子就是你要想说是穿着像那波西米亚，就是很像 Gypsy 那种感觉有一个声音，这个你看影片也就声了拍谁 OK Bohemian 就是在很多那个情况下，它是一个很浪漫的代表它就是那种
觉得会坐在山边，穿着长裙哈，然后跟很多人自由的交往，然后看着星光啊，然后会偶尔吟诗啊，这样子的人，在理论上这两组人是彻底不一样的人。是一个是非常标榜我要奋斗，我要赚钱哈，我至少要就是说怎么样衣食无虑。那另外一种人是我就是不食人间烟火，觉得你看这个天空，即使是那个什么炸那个彗星，他也觉得那叫流星很美啊等等啊，他不会想到那种所谓科技或等等的事。那可是这些人呢，就发觉说，其实现在有一股人正在主导着这个社会以前可能这两组人是完全无关的人现在他叫做新社会精英，我不知道是不是这个翻译者这样翻译的Anyway， 就是事实上这是一个主流的价值在形成那他觉得说，那这些人是什么样的人呢？通常当我们说什么族的时候，都会问说 ，OK， 他是多大年纪？他是男的还是女的？他是收入是多少？那是一种分法，他也有这样的分法，可是他比较着重在 lifestyle， 所谓生活的形式吧，就是说，基本上当我们做分析的时候，有这两种一定要去 cover 到的，一种就是所谓 domestic， 就是所谓的人口统计学上的数字包括我看sex就是性别、年龄、income、occupation 什么职业等等，你们都晓得，就是那种也许每一年我们的主计处会发布一本很厚的，就是说现在台湾的人平均男的多少，女的多少等等，然后他们也会给你一些所谓 trend， 就是说不得了，现在小孩的那个生育率越来越低了等等等等，那他们也可以从那里面。可是他有没有想说，有没有我们要的是说 ，OK， 这现象叫做生育率越来越低了，可是它后面还有非常多的意义，就是所谓价值啊，或者就是说一个女生，你可以问我们很多女生，在场女生都会告诉你说，不一定要结婚可是比如说在10年或20年前，这是很荒谬的像我这么年纪，我自己小的时候觉得一个人50几了，简直这么女人，简直就是那种很老了。可是我现在还像个小孩一样，我自己觉得就是很恶心但是基本上你问一个70岁的女生，她也会觉得她很像小孩。当她遇到一个她喜欢的男生呢，她100岁的时候也是一样。所以那个时候已经不是她几岁的问题，就是 demographic 上面它是什么样子，而是他心境他的生活方式他很多东西在决定他的一个 behavior 所以在一个前提呢，我们要了解，我们至少要了解这些所谓人口统计学上的东西，可是更重要的，我们是要去观察的，就是所谓 lifestyle 这种 lifestyle 的东西我们刚刚讲到就是说这些 Bobo 族还有他的思想等等价值的上面的东西，所以我可以念一下他的那个就是 chapter 的每一个开始，你就知道什么我们这样子这种混血族是什么样子的东西第一个他就是OK 所谓布尔乔亚的人呢他是希望有他的能力是，比如说至少他去 fight for 他的高学历、高收入那可是对于那个波西米亚人来讲，他是觉得说他是反这种机制的，反学历、反那个金钱的东西的。所以可是像这样的一些人呢，他可以是常常在做运动就是反所有的事情，可是他呢却是一个高阶的主管所以 no more 是说两个分的，也许以前的商人和现在商人都不一样林百里还是花很多钱买一个什么清朝的什么大的水缸对 something like that， 对不对？
所以他说，第一个高学历阶级的兴起是表示那个波西米亚人不再反对说他不要这种所谓既有的模式的这种，他不同意这个继承的一个结构下的东西。事实上，他们是做了 mix 啊，就是说反统治阶级的高学历分子。然后第现在是这样。没有，我后来是